各位好，欢迎来到由美团闪购冠名播出的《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第2季，欢迎大家。节目现在进行到第2赛段了，第1轮我们淘汰了17组选手，不过还剩下了42组选手要来继续陪伴大家。大家知道第1轮连续录2天节目，每天都是录到凌晨3点。我这个年纪，年过50旬，真的巨大的考验。平时这个时间，真的睡了一觉都醒了，半夜起夜了。你们真的不知道，一天看10几个小时的脱口秀很恐怖，会笑死。其实说实话，59组演员确实多了，对不对？观众看的会很累，但是这演员吧，你如果要是不要，又很怕对面的节目要。也是好事儿，但是自从有了这个2个节目以后，演员们啊都是香饽饽，两边都抢。我曾经想过，就是如果2边节目都来找我，我该去哪边？内心特别矛盾，因为2边都是好朋友，平时关系也非常好。经过我的反复思考，还好对面没有来找我，还是人家懂事儿，就不让我难做，对不对？而且就在这种情况下，还有网友说：“哎呀，一看到主持人是张绍刚，就不想看这个节目。”大可不必，不要因为我错过这么多优秀的演员，对吧？大家做一个设想，假设你请一个主持人很帅，那么我想请问，帅确实可以吸引人，但是太帅是不是太吸引注意力？甚至于演员表演的时候，你们会忍不住偷偷看那个主持人，到了最后，观众就不知道他到底是来看演员还是看主持人。但是当我在这儿的时候，你就知道看演员，对吧？为什么请我？就是要让所有的观众朋友们把他们的专注全部集中在表演的演员身上。我为你们牺牲了多少啊？有些人红了之后不领情，就我说这话的时候还在后面开小会，还在那儿哈哈乐。所以各位朋友，大家不要把我当主持人，你就把我当一个工具人。在这节目里面 QQ， 我说工具人，你用那么使劲的点头吗，朋友？就我在这个节目里面的功能 QQ 流程啊，说赛制啊，念口播啊，再承担一些没有人愿意承担的工作啊。比如经常就有演员问我说：“张老师，我稿子不知道怎么开头，我能骂骂你吗？”我说：“你不是知道怎么开吗？”所以我跟你讲，各位，在这个节目里提我好使。所以我跟你讲，我都不知道怎么开场的时候，说实话，各位，我也提自己，啊，管用的。而且这个节目里面也有观众说不希望我在台上说那么多，你们以为我想说？但凡4位校友团的老师，他们愿意开场表演，我用在这儿叨叨半天还被人嫌弃吗？他们4个人在那儿岁月静好，刚刚站在这里负重前行。对不对？然后我在这儿讲着的时候还要安慰自己，同时我的右边还有冷嘲热讽的哈哈声啊！我知道大家想看4位校友团的老师，是不是？是。比如，罗老师，各位，你们知不知道，我只是一个设问。你们真的就能做到呼喊他们4个人的名字，完全不提我，这样真的很伤人，朋友们。所以我也不说了，好吧？啊，但是我现在告诉你们一件事儿，算是一个小小的噩耗吧。
接下来一整季都是我开场。好，罗老师，还是得您在这儿掌控大局，是吧？就是得有全局观，不用怕哈，开个玩笑，不用当真。我就是个工具人。节目组呢经常 PUA 我说你很重要。我要是再年轻30岁，我可能就会信。但是我知道我其实一点都不重要，我连拍灯的权利都没有。我在这儿说话的时候会被人打断，和有人哈哈哈啊，没关系。我说多少都没有人在乎我非常清楚。有一个人在乎我，他就是美团闪购。他在乎的不光是我，他在乎每一位用户的需求。打开美团点闪购，30分钟好货到手。谁在乎我，我就在乎谁。谢谢大家，我是工具人张绍刚。同时，让我们再次把热烈的掌声送给笑团的大张伟、罗永浩、李宇春、鲁豫，欢迎四位。想问春春一个问题，因为春春原本呢说的是陪我们一阵儿，结果现在呢变成了要陪我们一季。太开心啦！我觉得首先就是我上一次来录那个第1赛段，然后我自己觉得我精神世界得到极大的满足，然后我觉得吃得很丰盛。这是最直接的感受。然后我回去之后呢，很多天我其实都在回味这个段子里面的一些梗。然后今年我感觉到所有的脱口秀的演员风格也非常的多元，也很不一样。谁会最后得冠军是一个不知道的事儿。我就挺想在这个夏天陪伴大家，然后来等待这一个时刻。再次热烈的掌声，欢迎春春。大老师太厉害了！上次说给你们这个笑团起名字，现在春春。那太好了，太开心了。比如我们之前各位不知道啊，因为我们是 LLD， 就是鲁豫、罗永浩和我们是 LLD， 就是啦啦队。然后呢，我们春春来了之后，也是 LLDC 呀，DC 邓超怎么样？叫 LL 来了邓超。然后没，咱们可以叫啦啦长队，是不是？咱们希望咱们那个脱口秀能够越办越长，长春永远都是春天。好嘞，然后。我们还要欢迎一直陪伴着所有演员，以及给整个的创作带来无穷活力的编剧老师们的代表博洋、海源、袅袅3弟，欢迎4位。坐在他们身后的是来自全国各地的脱口秀俱乐部的各位主理人，欢迎大家。然后2楼来自全国的喜爱脱口秀的代表们，欢迎你们。我们第2轮有一个主题。脱口秀是你的矛还是你的盾啊？在这个主题下呢，因为还剩42组，就由42组演员进行了选择。坐在上排的是矛阵营，坐在下排的是盾阵营。大国手，你为什么会选择矛阵营？你是一个很平和的人。我是觉得谁会选盾呀？用脱口秀做自己的盾，太脆了吧？行业没了，盾就没了。对，而且我觉得人不能把外在的东西当做自己的盾。我用脱口秀当矛，我自己就是盾。特别好，特别好。广志，你为什么选择了脱口秀是你的盾？刚刚大国手老师说的，我没怎么听懂。我觉得从创作上来讲，可能我们作为盾的选手是，我们很少看不惯这个世界。都是别人可能看不惯我们，对我们造成一些伤害，我们进行一些反击之类的。但我觉得这个矛和盾也没有那么绝对吧，可能就是选矛的朋友们，他们内心也是有非常柔软的一面的，就能听得出来，我们盾说话就是温暖且窝囊，就是反正就希望大家能平等的支持，就是每一个朋友吧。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好，4位校友团的朋友，你们觉得他是你的矛还是盾？其实我来之前，我觉得应该是盾，因为我觉得我的性格呀，然后我喜欢那些东西啊，包括表达的方式啊，我觉得好像都是比较被动型一点的，所以更像一个盾的一个状态。后来我在观看的过程当中，他们讲的一些比较犀利的段子、比较犀利的观点的时候，我发现，我好像又有一些反弹盾的一种状态，所以我觉得好像也有这样一些比较锋利的时刻。反正我觉得脱口秀应该是矛。
因为脱毛效果特别好，是不是？什么玩意儿？然后就，但是我个人认为盾也肯定是有可能的，因为能够让对快乐更加敏感，对悲哀更迟钝一点，是不是？然后我今天希望各位毛的朋友都能够炸毛，好不好？都能够炸起来。盾的朋友都能够扭起来，牛盾，好不好啊？都是棒棒的。所以现在我给大家介绍一下第2赛段的比赛规则。现在毛阵营是20组，盾阵营是22组，人多的阵营率先表演。演员表演过程当中，现场的朋友们可以随时拍灯。如果票数大于等于290票，那么这位朋友将直接晋级；如果小于290票，就要暂时不公布票数，并且开启抢麦。另一方阵营的还没有出场的演员随时抢麦。如果抢麦的超过1个人，就进入到反选。如果没有人挑战，将从对方阵营当中随机挑选1位和他进行 PK。PK 结束以后，票数高的朋友晋级，票数低的朋友待定。如果2个人平票，并且票数都高于200票，双双晋级。如果双方的票数都低于或者等于200票，那么双方全部都进入待定。本轮 PK 胜出演员所在阵营将继续派出演员来进行表演。如果一方的阵营选手提前赛完了，我们就开启冲榜赛。剩下的所有没有表演的选手将按照顺序轮流表演，争夺最后进入到下一赛段的晋级名额。本赛段42组选手，30个晋级名额，票数最低的12位将在本轮结束之后告别这个舞台。所有表演结束之后，哪一个阵营晋级的演员人数多，那么这个阵营将获胜。获胜阵营的演员将在下一赛段获得优先的选择权。我们首先打头阵的应该是盾阵营啊，这个阵营的出场顺序他们自己已经定好了。第1位上场的演员，他主动承担起了开场的任务，脱口秀的承重墙呼兰。第1个有点尬是吧？镇场了是吧？把场子镇住。大家好，我是木兰。最近啊，真的感觉自己有点老了。你们看见了吗？就那个披荆斩棘的哥哥的拟邀名单已经出现我的名字了。啊，这个就是脱口秀观众好的地方。你看那个名单里面，那个歌里面名单里面还有好多那种大咖，鹿晗啊啥之类的。而一放上去说不可能去嘛，人家粉丝观众都说不要溜我们家哥哥，不去不去。你跟脱口秀观众一讲，脱口秀观众特别开心，我们家哥哥升咖了，升咖了。啊，我今年36，我本命年。啊，你一说本命年，就跟那些幽默感特别差的人一讲，说哎呦，真看不出来你都60了。现在很多人都已经不讲本命年了，都讲本命。你知道本命吗？哎，就是最喜欢的那个娱乐圈最喜欢那个叫本命。经常问我说，我本命是王鹤棣，你本命是啥？我说我本命属蛇的，应该是白素贞。最喜欢的这个叫本命，然后下面第2喜欢的、第3喜欢的叫2本命、3本命。我说中文我都听不懂了，3本命以前只有我妈会跟我说，你要是不好好学习啊。而且我觉得36岁这个本命年是最迷信的一个本命年。啊，你这24岁的时候，你想想看，天不怕地不怕，什么坎不坎的，这24岁正是出事的好年纪。36岁，我早就把那个红秋裤给穿上了。你别管好使不好使，就勿以善小而不为。啊，我周围36岁的这些人，每人一条红秋裤，穿得整整齐齐的。红秋裤就是36岁人的拉布布。你一不小心露出来说这是什么东西啊？糗酷酷的。现在说法太多了，你看本命年这一年叫太岁，前面还有什么犯太岁、冲太岁，连着好几年。年里面你们也知道有什么水逆、地磁暴，所以说这一年里面需要自己努力的时间并不多。我还挺努力的，我不光穿红秋裤，我还去那个寺庙里面去。
你们现在如果去寺庙的话，你经常能看到寺庙里面有4个字叫莫向外求。看到我经常莫向外求，他的意思就是说，哎呀，你求人不如求己，对吧？你自己是最重要的，莫向外求。但特别奇怪的是，他虽然写着莫向外求，你们看那个寺庙都有那个法物流通处，你经常要买一个开过光的绳啊、串啊，排3、4个小时也买不着。后来我想明白了，人家那个意思是莫向外求，就在这儿求，对吧？就在这儿求就好了，买完再走，外面容易买着假的。其实那个地方不能说买，求请。他跟我说这个东西叫结缘，你要在那个地方说这东西怎么买呀？是没人会理你的。你说这东西怎么结缘？他告诉你花钱可以结缘。我看吧，不是那个红绳啊，我就看那红绳挺好的，跟我说1个28，2个56，3个84。我说来3个吧，结果我一算84除3就是28。我说我这要数学不好，差点都被你骗了。本来我进来的时候我还想，我说你这是大乘佛法呀，还是小乘佛法？原来是小学乘法，你知道是？我也不会带，买回去之后在网上查，说这个东西是这样的，说年前啊你要带左手，大年初1开始换右手。我看见这个说法的时候，已经大年初3了。我说赶紧换吧，这知错能改。换到右手，过了2天又刷着一条，说这红绳啊戴上了就轻易不要再摘下来了。我说这我信你，不就是图你这个简单吗？整这么麻烦，我都不如自己好好工作了。而且我今年36，我属蛇，然后我还碰着个师傅，他说你属蛇呢，你今年最好离塔都远一点。他说离塔都远一点。我说还离塔远一点，我是不是得离葫芦娃也远一点？所以说我上这个节目，我心里就特别慌，因为我们这个节目叫脱口秀和塔的朋友们。而且我觉得不是说本命年有坎儿，而是这些年正好都卡在那个坎儿上了。我说给你算一算吧，你想想看，12岁的时候正好是小升初，是吧？24是毕业找工作，36是被裁了继续找工作，48是孩子12了开始小升初了。哎呀，我做了好多事情啊，本命年没办法。过年期间跟我说还得躲春，你们刷着吗？我好多人都第1年刷到说要躲春，我是当天刷着的。我说你不告诉我都让我躲过去了吧你告诉我干啥？你不告诉我就不惦记。就像过年期间，我妈还跟我说，她说咱们回老家呀，别跟你哥说你姑生病了。我说你不说我都不知道我姑生病了。你别告诉我，你告诉我我还得惦记。过了一会儿我又问我妈，我说我到底哪个姑生病了？我一共4个姑呢。我妈说你不是不想知道吗？我说我总得知道不告诉哪个哥嘛，对吧？这然后躲春他当时说的特别细，他说那个是当天晚上立春晚上9点到11点，他说你哪儿都不能去，就在屋里面关好了门，自己在那边待着。他说他不让你上街，是因为上街容易碰到跟你属相相冲的人。什么跟属蛇的相冲？属鸡的跟属蛇的相冲。他说因为属鸡的容易把属蛇的给叼走。我说怎么能做到这么迷信又唯物主义的？哎呀！他说这2小时不能玩手机，也不能碰电脑。我说这个也是老祖宗规定的嘛，而且你说就不能玩，你就只能看书。看了会儿书我又困了，他说也不能睡觉。哎呀，真的，我就当时在那边感慨，我说哎呀，我24岁的时候天天想改变世界，36岁的时候我在屋里面躲春。经常还有很多朋友说你看你忽然讲这些，你本命年还没过呢，说你不怕下半年有坎儿吗？那你想想看，我要不讲这些，写不出稿，我现在就有坎儿。而且你说讲这些东西，说哎呀会不会冒犯到神明？我就觉得哎呀，神明怎么会这么小气呢？我不确定，但是我是这么安慰自己。你想想看吧，神明对吧？国际形势他不管，说哎，但这有个人讽刺我们是小学乘法，你们去看一看。有人说啊，伪科学，其实也不是。你想想看吧，你穿着红秋裤，玄学上其实是保命，科学上是保暖，对吧？心理上呢，我还是希望你们保密，对吧？哎呀。我觉得就是秋裤也要穿，稿也要写。我穿着秋裤努力写稿，我觉得就是我命由我也由天。谢谢大家，我回来。来，出来
锁票通道开启。谢谢。不然你要去参加乘风破浪的哥哥还行。对，唱什么？呼兰之间，天昏地暗。重点是在于，真的那个名单里有你啊！有我啊，那个还放出来了。第一次放出来的时候，我还说呢，我说咱们辟个谣吧啊，辟完谣也没人理我。第二次又放出来了，我说咱这个这么没名吗？辟完谣也没用。第二次还就前2天还有那个你要名单里还有。哦，看上你说唱了，是吧？说唱界的老妹儿，不得不说他的技巧有些巧妙。看我做一下 ，give me what you give me。来，鲁豫，我其实最后犹豫了一下，要不要拍灯，我看到了你的犹豫。对，因为我对呼兰的期望值的起评分是比较高的，就是我希望它达到我那个点，然后从那个点再往上翻，所以跟我的那个期望值有一些落差。理解。我感受跟鲁豫老师其实一模一样。呼兰在这个领域的成就不差这一灯，但他今天以他一贯的水准来讲，确实是稍稍有一点不够，所以我也一直在等，最后没有等到。我想冒昧的问一下呼兰，你今天穿了吗？我今天没穿，今天有点热，然后也有点太刻意了。夏天穿秋裤啊，我这还没对。其实我想问的这个问题是，我想追问这个问题，这个东西要穿多久？穿到脏了要洗。不是，因为它脏了就要洗，你换个新的嘛。其实就是新城就行了，对吧？就是新城就行了。我其实之前一直带着红绳的，然后因为是冬天一直带着，结果巡演到一半的时候，到了夏天，你上场的时候带个红绳，观众很容易被分散注意力，然后就都摘了，然后就红秋裤也没有，红绳也没有。但理论上来说，其实我们是在台上，这是最需要保佑的时候，然后我们都给摘了。其实我们公司89年36的朋友们可多了。Hello， 大家好，我是火锅，我是89年的蛇。大家好，我是孙熙，我也是89年的蛇。大家好，我是呼兰，我也是89年的蛇。大家好，我是谭湘文，我是01年的人，属蛇。看不出来，想知道他哥哥。他听了我第一次讲这个段子的时候，他在那个户外就直接掀开裤子给我展示了一下他的红球裤。这建议就是下次咱们不见外啊，咱们不见外，有外人在的时候没有外人。就之前有个红绳啊，然后后来就因为演出分散观众注意力，然后就把那个给摘了。我带着红绳，上面有个金色的小蛇，你看学校有人送的。哇哟，现在会更焦虑了。就是我意识到说我36的时候就还难过了好一阵儿吧，而且你一辈子能过多少个本命年呢？就会。哎呀，怎么我也不是散播焦虑了。等一下，我才24啊！我怎么感觉跟被你说走了？这36这么吓人的吗？我要哭了！今天这个采访主要就是我们3个来吓唬你，这个是主要目的。怎么不会有人倒这么放激光倒这么？好，在所有的灯都拍完了之后，让我们来看一下呼兰得到的票数是。呼兰没有超过290票，所以现在要开启抢麦。好刺激，这个太刺激了。现在我们可以站了，站吧，我不站。好想站，又没有这种勇气。哇，谁要站呼兰啊？哇，我觉得我们组没人敢站。站不站？小齐喝水，小齐喝水。好，毛组的20组演员，请抢麦。哇，大歌手！大歌手 Seven，来说一下你的理由先。我其实那个上节目之前就在线下演出的时候，我就一直特别喜欢呼兰，我也幻想过能不能跟呼兰老师这个比一下，希望有这个机会把握住。好，大国手，我觉得节目嘛，就是抢的打，抢的还挺好看。然后上一轮我比赛文强。
大国手这么好胜啊，才知道。确实是毛主的。所以呼兰在 Seven 和大国手之间，你的选择是？我选大国手吧，因为我本来想的就是谁先站起来就选谁，反正就都按这个原则来，那我们就选大国手吧。啊，好的吧，好，Seven 休息一下，让我们热烈欢迎来自毛祖的第一位优秀的脱口秀演员，慢慢讲述，细细思考，掌声欢迎大国手。嗨，大家好，我是大国手。去年讲我男朋友骑我摩托车出了车祸，我也没钱，就纠结保人还是保车。当时很担心节目播出后网友骂我不是人，但没想到他们骂我不清醒，骂我恋爱脑。我想保人就是恋爱脑吗？那怎么才算清醒？怎么才不算恋爱脑？我得先修车，再骑着车撞死我男朋友。交警来了，问我是不是喝多了，我说没有，我现在特别的清醒。问我是不是车主，我说不是，我是大女主。说实话，本来谈了2年，感情都淡了，网友这么一骂，我就有点叛逆了。就爱，死了都要爱，不爱了也硬爱，强制爱，我超爱的。听得出来被骂还是有点不服气，到底要怎么办？我就点进一个网友的主页，有点惊讶，他说他想读厌女，我心想你还用读吗？你早就学会了。不过我以前确实是恋爱脑，准确说是暗恋脑。大学的时候，我在微信群认识了一个网友，当时因为一些事情争执起来了，我就说他真不知道你妈怎么生的你。他说不足为外人道也。我当时觉得好聪明，好幽默，跟我简直棋逢对手，旗鼓相当，明天就结婚吧。我就加了他的微信，时不时聊几句，也不敢表白，因为我还暗恋别人。年少的我认为暗恋就像买彩票，有能力的话能买几张买几张，但我也不敢真去兑换，一是怕全部失败，二是怕全部成功。我从小到大就只敢暗恋，因为我接受的教育就是女孩子不能主动，要矜持。小学老师讲过一个故事，说有个女作家问冰心怎么获得爱情，冰心说不要找，要等。女作家等到50岁，我长大一查，冰心29就结婚了。都说从前车马慢，爱情也慢，她结婚倒是挺快。春宵苦短，我不想等，我要掌握主动权。谁成想我刚掌权就被骂了，被骂之后我也反思了一下自己的情感状况。我跟我男朋友是在一个文化空间认识的，文化空间也就是流浪汉收容所。他是一个西安人，是个乐手。刚在一起的时候，有一个喜欢他的女粉丝给他发微信，问他喜欢的人有女朋友了怎么办？我第一反应很生气，但转念一想，这个女生她也有追求爱情的权利。我一个新时代女性，我不能有那种大老婆打小三儿的心态。我就打我男朋友，就根据这个姿势可以推断出他长得不高，很有安全感。我一边打一边说他，他说不过我，就在那儿弹琴发泄情绪，弹杀死那个石家庄人。我就是石家庄人。都给我气笑了。我问他你要怎么杀，他说他要回家派兵马俑打我。真的很幼稚的一个男的，对吧？但没办法，我一个绝望的直女，谈恋爱只能两害相权取其轻，要么找个男的，要么不找。我不能不找，我抗拒不了。我一个成年人，每天又苦又累，又穷又饿，
我需要爱呀。就连没谈恋爱的时候，我都爱了好几个。我认为我很清醒，但现在一些网友就是认为女人不结婚不谈恋爱才算清醒。那按这个逻辑，最清醒的人是灭绝师太，他自己不谈恋爱，也不让别人谈恋爱。他的徒弟纪晓芙爱上了杨逍，灭绝就让纪晓芙去杀了杨逍。纪晓芙不干，灭绝一掌把纪晓芙给打死了。这也太清醒了，清醒死了。所以现在有人问我情感状况，我都要观察一下他的反应，再决定下一句。如果他露出那种鄙夷的神色，我就赶紧说：哎呀哎呀，我就是玩玩而已。做女人真的很难，以前要我矜持，后来又说女人要掌握主动权，我主动了又说不能谈恋爱，我就感觉旧的规训还没打破，新的规训已经建立了。我都不是跟不上时代，我就是跟不上规训，每天活得提心吊胆的，不知道明天和灭绝哪个先来，感觉灭绝明天就来。我理解有人批评恋爱脑是害怕女生在情感中被剥削嘛，但辱骂不是正确的方式呀。恋爱脑之所以会通过无底线的付出来换取爱情，就是因为缺爱。所以你真为他好的话，你别骂他，你爱他，你比她男朋友更爱他，你爱醒他。他一个成年人，每天又苦又累，又穷又饿，他需要爱呀。当然你也可以不爱，不爱，但请别伤害。我真的受不了那些规训了，我现在就想骑着摩托车撞翻他们。交警来了问我是不是喝多了，我说没有，我现在特别的清醒。问我是不是疯了，我说不是，姐们儿才是正常人。就到这儿，谢谢大家。大国手锁票通道开启。大国手为什么这次想到写这篇稿子？因为其实去年我觉得主要是这个被骂的理由很不符合逻辑，就很荒谬。然后本来开始的时候也想写这个会不会就是更激发网友的怒气，但是我想算了，就写自己真实的东西嘛。因为我还是想真实的做自己，做自己不一定会有人爱你，但一定会有人恨你。但这就是生活嘛。就现在我们很多女孩一个新的困境，就是男生会特别坦然说啊，我就是恋爱脑，恋爱太美好了。但是当你问我这个问题，作为女性，我就会本能的说，我不能说，这样显得我不够先进。所以我觉得大国手就恰恰说明了这个问题，就是我们打破了很多旧的规训，但是又有了新的规训。好，谢谢陆毅了。罗老师没有拍灯，我从上一届就开始特别喜欢大国手，但他上一届是1轮就回去了吧？第二轮回去了啊，所以我特别怕去年的情况又上演。你这个表达我是很喜欢的，但是梗的密度啊和这些有一点欠缺。反正我因为被赋予了所谓大局观，所以就没拍。但是我特别怕你第2轮就回去，希望不会。希望不会。我是觉得大国手，反正就是他看起来瘦瘦小小的，但是确实像他选的这个阵营一样，他像一个毛，然后他有一种悠悠的一种锋利感。所以我觉得，其实人生就是自己的一种体验和经验的累积，不管是不是所谓的恋爱脑，但是我觉得都是应该由自己去感受的。谢谢春春老师，我就很好奇，因为我对成熟女性的经验会很好奇，我就很好奇春春是不是恋爱脑。我呀，我不知道，其实我没那么，我应该没有那么的，我感觉，因为我得好好想想这个问题。有爱音乐、爱一切，这世上一切都可以爱，是不是？我说可以的。那大老师，你是恋爱脑吗？我太是了，太是按摩好吗？然后呢，就是重点什么玩意儿？我觉得说别人恋爱脑的人，首先没有脑。就是恋爱这么美的一件事情，为什么会说该来就来了，过于盲目呢？对不对？因为真的很珍贵，为爱一个人，因为这个全世界有那么多人，70、80亿人吧，然后你只是别人看上去的其中之一，但是有一个人觉得你是唯一，哇，那是多美的一件事儿。所以我觉得这个恋爱脑这件事儿，其实我一直是反对的，就这个说法，就这种说法。
我特别想听一下袅袅老师。大国手能有这么直接的观点表达，我觉得是挺惊喜的，因为我觉得，针对一些话题有更多的讨论，其实是一种我们能讲的东西更丰富了的体现。然后我觉得我也和大国手有差不多的感受，好像经常周围的人以一种管理的方式来表达他的爱，但可能我们作为一个人来说，更需要的是一种关怀和关注。再次感谢大国手给我们带来的精彩表演，谢谢。同时我们也要请呼兰回到舞台，来看一下呼兰和大国手他们的票数分别是。相信呼兰哥。恭喜呼兰进入到晋级区，大国手还要回来继续等待。没事，你真的太棒了，你太棒了，小伙太棒了，你太棒了啊！其实现在就是很多人的心理情况，就感觉网上很多人都说你谈恋爱你就不独立了，你怎么样？包括他说一直在说我清醒，我觉得这就是非常棒。我就是清醒，我知道我在干什么。我觉得大国手敢讲这一步，其实他的出发点也是好的。我觉得他是在给女性解绑。我觉得这2年的一些女性主义，或者说这种独立女性的这种枷锁，让大家已经我觉得有点扭曲了。结婚都是背叛女性主义，你生孩子你直接你就是掉入罪恶的深渊。我觉得真正的女性主义是允许任何女性幸福自由的过，选择她自己的人生。你会后悔站呼兰这个事吗？不后悔，不后悔。中间赛段休息，然后呼兰看见我也很开心，我看到他也很开心，然后大家就抱了一下，就很开心。我就觉得跟喜欢的人玩，跟好的人较量，对，开心的，对。因为我比他高很多，所以说我俩勾肩搭背，就特别像那个漫画的那个人物的那种绿巨人。为什么选我？为什么？所以我们现在盾阵营要派出下一位表演的演员。这位朋友在上一轮比赛的过程当中跟我们分享了他外包工作的经历，现在对职场他仍然有话要说，掌声有请侯志远。哎 ，Hello， 朋友们，大家好，你们好啊。我叫侯志远，我平时还在上班，今天是请假过来的。我真的很希望能够保住我现在这份工作，因为我不想再面试了。我就感觉现在企业面试的花样越来越多。我之前找工作参加过很多的面试啊，然后所有面试形式当中，我最讨厌的一种叫群面。这个名儿就很奇怪，我第一次听还以为要在微信群里面。我说群里怎么面呢？是抢红包吗？群面还有一个名叫无领导小组讨论，这个名就更怪。无领导，哪个小组讨论？哎，朋友们，我不知道你们啊，反正我们无领导基本都是讨论领导。群面会给一个题目让大家小组讨论嘛。我参加那场群面是10个人一组，10进1，不如抢红包。这个淘汰率特别容易激发出人性的那种阴暗面。我特意查了那个群面的考察重点，首先是团队合作，你不能轻易的反驳别人。所以听到有一些人为了表现自己在那胡言乱语的时候，我心里想的是你在狗叫什么？但这个话到了嘴边就变成了我认同他的观点，并且有所补充。这个技巧叫 yes and， 翻译过来是当面一套背后一套。其次就是领导力也很关键，所以整个面试过程中大家表现出来的是我要积极融入这个团队，心里想的都是我要尽快接管这个团队。什么无领导小组讨论，我领导小组讨论，场面很乱，就特别像一群狗在抢一个骨头。我群面最怕碰到的就是那种特别急于表现自己的队友，
当时我们还在会议室里等面试官来，我旁边那哥们儿表现欲就已经憋不住了，凑过来问我，说：“哎，小侯，你是哪个学校毕业的？”我说：“哪个学校？”我说：“咱都群面来了，哥们儿，都是来当狗的，怎么你就非得问我的品种？”我就没愿意搭理他，没想到周围的人纷纷开始自报家门了。啊，我是交大的，我是北航，我北理工，谁问你们了？但我一听坏了，朋友们，都是品种狗。就我一个2本土狗啊！提问那哥们儿更狠，清华的。我说这里怎么还有狼啊？这里。就这个狼哥最能显，问完学校又开始问我们的实习经历，我是越听越难受。他们都在大企业里边实习过，朋友们，我是在东北一个县城里上的大学，我们那儿就没有什么实习的概念，最多叫勤工俭学。我也是那天才知道，提前实习是中华民族的传统美德，因为孔子说过啊，要学而时习之。那个意思就是学完你得实习呀、我就没听孔子，学校也不太好，所以一直就没说话，这样就没有人知道我是土狗了，他们都以为我是酷狗。那个面试官来了才是正式的自我介绍，哎呦，场面就更乱了，人人都想被面试官记住，所以普通的介绍就根本没法被记住。但有一个同学的自我介绍啊，令我终生难忘。他说：“我希望用3种颜色来介绍我自己。我有红色一样的热情，黄色一样的创意，而我的底色是象征同理心的绿色。”我听他介绍完，赶紧组里10个人就剩9个了，因为他在装灯。他装的还是那种交通灯。他介绍完，全场都安静了。都被他的热情镇住了，谁也不敢动。红灯亮了，我那场群面的题目很大胆，问：假如你是唐僧，西天取经要从6个徒弟中带走3个，你会带谁？这6个人分别是吕布、李逵、林黛玉、郑和、牛顿和瓦特。问你会带哪3个？为什么？我说我也想问呢，为什么呀？我原来的团队呢？我猴哥呢？关键这帮人都不是一个系统的呀。那怎么取经队伍现在还在借调的了吗？啊，我是唐僧，你们是选调僧是吧？这题咋答？哎，狼哥都沉默了，交通灯也受挫了，他那个代表创意的黄灯都停止闪烁了。哎，怎么选呢？我要是选吕布、李逵、林黛玉，4大名著出了个核定本。关键吕布喜欢背刺主公，李逵只对宋江效忠，就林黛玉一个靠谱的，还老请病假。没人能送我取经，但是都能送我上西天。那我选那个郑和、牛顿和瓦特，感觉唐长老不想上西天了，想下西洋了。给郑和配2个大发明家，我就感觉大航海时代要开始了。我们开着蒸汽机船直奔大雷音寺。然后如来佛祖亲自封我为海贼王。神经病！我这6个徒弟真是非常优秀，真的是很难选，所以我们讨论决定让他们6个先群面。我们会选3个表现好的带走，另外3个呢当外包，在节约公司人力成本的前提下。帮公司争取最大利益。面试官很满意，说我们每个人的表现都超出了他的预期，然后让学历最高的狼哥通过了面试。
那你在面什么？他除了自我介绍都没说话。哎呦，那一刻我才读懂群面的题目。西天取经可以从6个徒弟中带走3个。问，谁是清华毕业的？群面参与多了，我能力没有任何的提升，我道德水平直线上升。我现在坚决反对动物表演。我跟他们共情了，你知道吗？动物保护组织有一个标语我特别喜欢，说小熊不想骑车，小狗不想钻圈儿。我想加一句，我说小猴也不想群面了。我就想到这儿，谢谢大家。来，侯志远的锁票通道。小侯，你的面试经验是很丰富吗？面试经验很丰富，但是通过的经验不是很丰富。面试里面有比这个群面更荒谬的吗？啊，我之前有过一次面试就是对面的面试官很年轻，他就只比我大2岁，然后进去以后他就一直在羞辱我，就说哎，我只比你大2岁，但是我坐在这儿，你坐在那儿，说明年轻人还是要努力。哇，你跟他说，但是你比我2啊。那你会怎么回答呢？这种荒谬的问题，我会是我说我要继续努力嘛，因为我是盾那边的，就不太擅长攻击。但这个真的不好说。比如说，我不知道你那个大2岁跟你恶心的那个人面试你是什么岗位？产品岗啊，那肯定很荒唐。如果是客服岗之类的呢，他有可能就想看看你是不是容易被激怒，压力面试。对，所以有的时候不好说。但整体上，我见过很多大企业出来的 HR 喜欢这样。哎，那我就要问了，您刚才迟迟不拍灯，对，也是一种面试方法？不是，我没那么阴，我没有暗示您什么，我只是一直犹豫是我觉得这个作品呢完整度还是稍稍有一点欠缺，但中间有几个很精巧的梗是很有趣的。对，所以如果我们该3灯了，我就不拍了。我看了一眼是2灯，所以我犹豫了一下就拍了。犹豫就是这个，不是要 PUA 他。春春觉得哪个让你印象深？我第一个是那个学而时习之，然后但是我最喜欢的是那个他说唐僧的6个徒弟，然后这6个人因为实在太混乱了，所以我觉得这一段的这个设计会让这个群面的这种荒唐感更加的充足，被放大。对。他有一种特别温和的那种刀，你知道吧？对，你听他说话特安静，但是他里头力量特别足，而且都倍儿狠。而且职场话题都讲烂了，他每次都能讲出新意来，对，这个特别可贵。谢谢。来，卢玉，我没拍灯，其实我觉得你讲得好，而且我觉得梗是密的，但是我到最后我有一个情绪没有能够消解，为什么？就是因为这个群面特别荒谬，是出题的人荒谬，但是你给到的荒谬的个体的案例是你们参加群面的人。对。但是后来我明白为什么你要这么讲，是因为你要说都是狗，还要分什么品种吗？因为你要最后落到你的收尾，我不要做动物，但你要解决我作为听众，我的情绪怎么被消解。明白。这个其实我之前包括跟编剧老师、跟朋友聊，都有提过这个问题，就是我只提出了这个对我困难的场景，但是我没有反击它，我没有消解到这个情绪。但实际的情况就是我在那当了一圈动物，我没有反击，我就回家了。我就回去等面试通知，然后他还不给我通知，这个难受的情绪就是那样了，我消解不掉那些东西。所以我最后其实就选择把它留在那儿，就是这个是我的亲身感受。对，留在那里不看了。我们来看一下小猴在他的这轮表演之后，他得的这个票数，请看，笑团的灯30票，最后的票数是因为没有达到290票，所以现在毛组要开始抢麦了。倒计时，2位，小猴，你的选择是？那我选王颖吧。选择的是王颖。加油！
这位演员不怎么爱笑，但是很容易笑里藏刀。掌声欢迎王颖。大家好，我叫王颖，我是一个恋爱脑。我和我男朋友在一起4年多了，这4年来我从来没有乱发脾气过，真的很难。我一直是有理有据的发脾气。我生气的主要原因是因为我对象他说话不太好听。我俩刚在一起1个月，有一次他突然盯着我看了一会儿，说：“我发现你有点秃，你发际线有点高。”我有点生气，我拉着他的手说：“我发现你生命线有点短。”他发现我生气就会找理由，一般都是这不就是个玩笑吗？怎么还生气啊？你们听一下，这叫玩笑吗？这叫实话。他发现开玩笑这个借口不能平息我的怒火，他就会问：“那你想怎么样？”真的每次听到这个问题我就更生气了。我想怎么样？我想时间回到10分钟之前，你看我的时候，我跟你说，你看个头看。我还想时间回到4年之前，你告白的时候，我跟你说，你给我滚蛋。但你要说能实现的，我希望你现在能够跪下来给我磕3个响头。他还特别怕麻烦，我俩现在已经一起住了。有一次他回家的时候，我让他拐到一个地方给我带个东西回来，结果他空着手回来了。见到我第一句话就是：“哎呀，我忘了。”我说：“你是不是嫌麻烦故意忘的？”他说：“对。”他不是那种羞愧的对，他是那种惊喜的对。你怎么知道？就是他不觉得我戳穿了他，他觉得我懂他。在怕麻烦这一点上，我最受不了的就是有时候吵完架，我想复盘一下，不要因为同样的原因老吵架。他觉得复盘太麻烦了，世上没有什么事儿是一句俏皮话解决不了的，如果有，那就是这句话不够俏皮。我因为这个真的有点苦恼啊。后来和一个男生聊天，那个男生说他也特别害怕这个过程，他每次和女朋友复盘的时候，心里想的都是，如果你现在给我一个嘴巴子能解决这个事儿，那你就打。我听完之后真的豁然开朗，他女朋友解决不了，我能啊。后来有一次我和男朋友吵完架，我就跟他说，你要是真不想聊一下这个事情，我现在可以给你一个嘴巴子。我对象在那儿想了半天，说我觉得有些事情咱还是得聊清楚。我真的因为各种原因骂他，有次他就受不了，说咱有话能不能好好说，你别老骂我。我说你搞清楚，我不是能好好说话非要骂你，我其实是想弄死你，但是只骂你。我现在再也不相信网上那种鸡汤了，什么生气不能解决问题，只会制造问题。你要想好你的目的是什么。我的目的就是制造问题。我也不太能理解以前那种教女生谈恋爱或者经营婚姻的建议啊，我真的做不到。比如说男朋友在外面让你不开心了，你不要生气，你拉一拉他的袖子，轻声提醒他一下。我能做到的轻声提醒只有一句话，是不是给你脸了？还有流传最广的一个建议叫，想要抓住男人的心，得先抓住他的胃。这句话到底有什么道理？他都不押韵。你要是真不想让一个男人离开你，你抓住他的胃有什么用啊？你得抓住他的把柄。还有最鸡贼的一个建议叫，聪明的女人在婚姻里要学会示弱，聪明的女人怎么会在婚姻里？而且以我对上一辈婚姻的观察，女生千万不能示弱，因为女生示弱了，男的会当真，他不会觉得你人真好，他只会觉得我真厉害。这句话就叫，这个定律就叫男人像弹簧，你弱他就狂。这种押韵的话才有道理。
而且我发现很少有教男生谈恋爱的，因为男生不想知道怎么经营一段关系，他们只想知道怎么追女生。以前人们总说成家立业，你成家就完了，但是对女生来说，你成家可能就完了，你就陷进去了。即使成家对男生来说很重要啊，但是我看网上一些相亲贴还是很离谱，很多男生甚至会写上爱干净。爱干净到底有什么好写的？这里又不是印度。你写爱干净，我也不知道真的假的，你都不如直接写一个会喘气儿。虽然吐槽了这么多，其实我在恋爱里也有付出多的时候。我家是我家务做的多一些，我能理解我男朋友啊，因为他单身的时候没有那么多家务。我俩刚同居的时候，我让他把阳台晾的衣服收一下，他问我为什么要收，他说你穿的时候直接去拿呀。还有让他把脏衣服扔到脏衣篓里，他也问我脏衣服最后都要进洗衣机，为什么还要再进脏衣篓？他真的把我问住了。我有一种感觉，好像不是我发现了家务，是我发明了家务。我后来想到怎么回答他，我说那人最后都要进骨灰盒，为什么还要买房？他想了一下说有道理啊，听你的，咱以后不买房。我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网瘾锁票通道开启。大老师拍灯的点非常奇怪。你说抓住男人的心就要抓住他的胃，这句话特别没有道理，因为他不押韵。大老师就拍了，哎，他永远都是这种点上，奇奇怪怪的。来，理由是，没有理由，有理由拍这干嘛？就是觉得我要拍了，因为他那个瞬间是在于这句话不讲理，他这梗也不讲理，双重不讲理就是我的理，明白吧？就是我喜欢这种不讲理的不讲理，但是你又琢磨这话吧，好像也对，就是那劲儿特别好玩。然后我觉得给我一种冲动，我就要拍这事儿啊。哎，那有什么回忆就是特别好玩吗？就跟你说的那种那个气乐了。给我气乐了，啊、有一个他在听电台，我让他小点声啊，他说他说话声音大，关我什么事儿？那你乐完了就消气儿了，还是乐完了又揍了他一顿？我边乐边揍。所以我感觉他不是呛儿，他是真的，他是真的在说这个话。是的，所以这个事情才是一个很好笑的事情。对，那我觉得我好幸运，我也嘴欠极了，平时。我特别喜欢王颖的风格，他是平静的那种阴阳怪气。是的，但是你听着听着就发现他那阴阳怪气其实都是讲道理的，非常有道理。谢谢。我非常喜欢王颖这一篇，他用我们时下的人能够欣赏这种审美，就是这种刚才像罗老师讲那种，就他好话其实是好像很阴阳怪气在说，但是他刚刚所有那一切全部都表达，但是一种我们能够接受的方式，而且我觉得展现了一种特别新的女性可以有的样态，我反正很喜欢，我自己做不到，但我很喜欢这种样子，所以我拍灯了。谢谢。其实我们要非常感谢我们所有的脱口秀演员的表演，包括刚才在王颖表演之后大家的这个讨论。当一段脱口秀让你开始拿自己做参照物的时候，那个时候说明这就是一段优秀的脱口秀表演。再次把掌声送给王颖，谢谢，谢谢。同时我们也要请小猴回到场上。我们笑笑团给出来的票数，两位应该是一样的。那么在现场的所有观众朋友的投票结束之后，侯志远和王颖他们两个人最终的票数是，哇，这么高，很高啊！恭喜侯志远顺利的晋级了下一轮。王颖要在待定区继续等待。小猴有一个在台上特别青春男大的一种感觉，我觉得小猴生活中应该就是一个很情绪稳定的人，他这个性格应该挺招人喜欢的。但他明明已经进入社会，被工作摧残过吧？你现在在干嘛？在写周报，因为我比较拖延，然后2点要开周会。
好难受啊！好难受啊！你现在看他说几句？不行，我上你了。你的会开完了吗？哎呀，还在等他。我看一下等他是。我觉得我是流动的牛马。流动的牛马。马上要派出来表演的还是盾阵营。盾阵营的这一组，现在有新身份了，人家，让我们欢迎春晚喜剧演员徐浩伦、谭湘文。谢谢大家。Hello， 大家好，我是徐浩伦。大家好，我是谭湘文啊。身为一个年轻人，总觉得自己身体很好，不是蛮好。但一体检全是小毛病嘛，有问题了。最近这个有那个健康小课堂我有一个体验课，过去模拟一下吧。想去体验一次。哎呀，上课来了，该鸡的。过来上体验课的。哎，对对对，留个名字给我。谭湘文，谭湘文，好，自己找个地方坐一下。哎，好。哎，不好意思，过一下。既然是上课啊，上课之前照常点个名。谭湘文到，人齐了。一个人点什么名了在这里啊？我以为人蛮多的在这里。既然是上课啊，我是你们的老师，做个简单的自我介绍，方便大伙的沟通交流。可以叫我徐浩伦，徐老师。好，我差不多长这个样子。你把自己画出来干什么了，大哥呀？你人都站在这里了，写名字会死啊！既然是第一次过来上我的课，跟你说清楚。我这个人这辈子只为了健康2个字而活。可以看到墙上有一些关于我的健康的荣誉勋章。有什么嘞？10大营养师之一，我的健康师资格证、营养师资格证，还有我的结婚证。结婚证能证明什么东西了，大哥？能证明我有一段健康的婚姻关系呢。这句话你跟陈露说，不要跟我讲，晓得吧？上体验课，有没有购买我的真实课程呢？我先体验一下，怎么上来你就要买嘞？因为我一眼就能看出你的毛病了。我有什么毛病了？昨天晚上是不是熬夜了？没有，没熬，没有。那眼睛里怎么会有血丝呢？熬了。到底熬没熬？熬了。熬没熬？熬了。熬没熬？熬嘛？哎呀哎呀！有毛病啊你是？通灵妈呀你是？熬夜这么开心，干什么熬夜游在这里？几点睡的？4、5点。4、5点睡的。几点起的？8、9点。只睡那么一点点时间。那白天困了怎么办呢？中午找个地方补睡一下。你看，这怎么能行呢？晚上不睡，中午有时间补睡一下，没时间就不睡了啊！我跟你说，要想健康，就坚决杜绝这种偷睡漏睡的行为。这叫偷睡漏睡呀，这叫啊！这上升的太快了吧！我本来只是睡觉时间有问题，现在上升到我人品有问题了。你是不是还有一个问题啊？有点脊柱侧弯吧？我这都看得出来，你怎么看出来的呢？我跟你说，人的很多小病小痛可以通过这个面部反映出来。我看面相看出来的。相由心生。我们这个相声什么相声了，大哥耶？我们这是漫才，晓得吧？你别管是什么艺术形式，没跟你聊艺术形式。我不是说我能看出你的脊柱是歪的啊，我是能看出你的体态有问题。你看你有脖子前倾的症状。哎，对，一般有这种症状的人都会有一些这个脊柱侧弯。晓得不？过来给你稍微放松一下，我调一下。你看这个位置叫会武穴。会武穴。对。太阳穴。太阳穴。死穴。死穴就不要这么用力了，好不好？按死了怎么办了？在这里啊，我给你稍微正个骨，放松一下。来了。哎，这不痛吧？痛倒是不会痛，就是有些声音，好吧？准备好没有？来吧。这是什么声音了，大哥呀？我身上还蛮有节奏感的，在这里啊。那就说明你身上还是有些音乐细胞不？什么音乐细胞了，大哥？你这里有稍微正规一点的疗法吗？我摸了一下，你问题还是蛮多的啊。你看你这个斜方肌这一块了，比较紧僵硬，放松一下。我这里有个电疗仪，主要是给你缓解你的疲劳，放松你的肌肉。来，这手拿这根，这手拿这根，这是什么东西？这是零线火线开闸。等一下，你先别开闸啊！你这个是电疗还是电刑了？这是？你电完就知道行不行了？那肯定不行噻，大哥呀！谁电疗拿零线火线做了，大哥？这是调理的一部分啊，这是外调，还有内调。内服了，就是吃。你看为什么我能这么健康？为什么？为什么精神焕发？因为我这个人吃得好。你看。水果只吃新疆的，蔬菜只吃云南的，牛排只吃进口的，香烟只抽40块钱以上的。你过得蛮好的，你还在这里啊？你生活品质蛮高，哪里营养了？抽烟还在这里？为什么我能当你的老师？为什么呢？我跟你说清楚啊，别的老师是告诉你吃什么，我告诉你不能吃什么。好，
狗为什么不能吃巧克力？关我屁事啊！我不想知道狗不能吃什么，我想知道我不能吃什么。你不能吃狗，本来也不吃狗，晓得吧？我告诉你，要想健康啊，跟你说，要想气色好，没什么黑眼圈，回去以后记住3个东西。什么？苹果、香蕉、光子嫩肤。光子嫩肤是什么东西了啊？光子嫩肤是什么东西？问你了，大哥呀，吃的蛮好的，来了个项目，怎么回事了这？你问我就不如问古人啊！你看，古书上面有记载，说什么？民以食为天。《论语》里面有这么一句话，吾十有5而志于学。对，你身为一个男性，30而立，40不惑，50知天命，60岁差不多你就走了。谁60岁走了啊？我凭什么60岁走了？你手上拿的生死簿啊，那是。60岁也叫做罗丝之年，花甲之年。你神经吧你是啊？你花甲粉跟螺蛳粉吃串了是吧？你是在这里啊？花甲粉是海鲜，螺蛳是广西的，我晓得是广西的嘞。反正60是花甲之年，60是花甲之年，对，70古稀之年，80什么什么，90什么什么。你看着你也不会啊，上面写了嘞。80也叫做耄耋之年，耄耋之年，对，是什么意思呢？耄耋应该是句湖南的方言。就说你这个身体要是不好好调理，到80岁这年，你这个人就耄耋了。你耄耋了，晓得吧？啊，你全家耄耋了嘞，是神经啊你是。耄耋。哪有你这么讲话的？哪本书上面写了啊？《论语》了。哪个《论语》了？徐浩《论语录》了。你自己记得算什么了啊？好，我知道，你不要太激动。你现在肯定觉得我是一个骗子。我觉得你是一个疯子，晓得吧？你是没有经过我的从业经历了。你有什么从业经历？你看墙上不光有我的荣誉，还有一个照片。你看见苏炳添没有？苏炳添为什么挂苏炳添啊？因为我之前是他的私人健康营养师。哦，1对1带他的。而且我跟你说清楚，苏炳添不叫苏炳添哦，他叫什么呢？他叫苏炳。怎么就叫苏炳添了呢？因为他的营养是我给他贴上去的。有毛病吧你是啊？姚明知道不？姚明，你能帮上姚明什么了？他之前只有1米。你放你的屁嘞，在这里啊！那怎么可能呢？我这里有，你怎么可能只有1米嘛？我这里有照片呢。你光拍腿就肯定只有1米了，大哥。不是光拍腿，他之前只有腿没有上半身。鬼来了，晓得吧？他的上半身是你挑出来的呀。他亲口跟我说的。他怎么有嘴巴？怎么跟你亲口讲了的？好了，你不要着急，没有你这么搞。现在口说无凭，说什么你都不会信我。你现在已经破产了，你是这样，我完全不相信我。我可以请个之前调理过的患者，你们2个交流一下，你就知道我有多厉害了。破产了，你不要这样，请那些。你确定这调好了啊？厉害。好，小伙子你好。好。大家好。4位评委老师好。他蛮有礼貌，你看。我呢是来自湖南湘西的一个老奶奶。哦，奶奶好，奶奶好。你们可以叫我于告弼。哦，于告弼。对，你是把徐浩伦所有的偏旁全去掉了是吧？谢谢大家。可能看着有点显老啊。很多人问我今年多大年纪了？多大了？奶奶，我今年已经88了，64了。完全不对，晓得吧？这88、64了。哦，奶奶的还是个乘法嘞啊！我特别感谢徐老师啊，感谢来这里只有一个目的。什么目的呢？因为在认识徐老师之前，我有很多的坏习惯。哦，有一些不良的嗜好。对。奶奶平时喜欢抽烟？不抽烟。不抽烟。平时喜欢喝酒？不喝酒。那奶奶平时喜欢干什么呢？喜欢在别墅里面唱 K。别墅里面唱 K， 还水池里面云龙鱼嘞，晓得吧？你蛮新潮在这里啊！我是来这里就一个目的，什么？就是把我的真实经历分享给大家，倾诉给大家。因为是在去年的6月份，我去医院体检，我体检了，那个医生说可能要抓点紧。要不再不抓点紧，可能熬不过明年。这蛮严重的噻。跟经过这个徐老师1年的调理，所以今天是我去世的1周年。你神经了嘞！这个人已经被调得胡言乱语了，这是胡讲。天下那叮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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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下那叮叮叮叮。奶奶，等一下我好不好？奶奶，你不要这么搞好吧？奶奶，你不要电话铃声唱什么唱了，在这里啊？在这里上课，我晚点跟你讲啊。
干嘛呢？我来这里就一句话，总而言之，言而总之，就是想跟你们年轻人说，不能既要又要。你看你们又想要一个健康的身体，对，又不愿意摒弃那些不健康的生活习惯。我晓得我跟你说这么多，很多年轻人都听不进去。你们年轻人不都喜欢那个什么？有一个京剧吗？京剧，哎，来了也带了一个京剧。好，驸马爷金钱看短线。哪个京剧了？这个呀？谢谢大家。应该290以上了。徐浩伦、韩湘文二位的索票通道开启。再次掌声送给二位。你们这一段的创作灵感是来源于姚明。以前只有1米，这是什么破包袱？以前是不是说就是体检呀，然后就想出来这个，他们往上翻包袱嘛？啊，就是去年的时候，我们不是第一次来，然后每个赛段讲了一个不同的故事嘛。对，其实我们就想看能不能把它变成一个连续剧。去年是写的体检嘛？对，这次就是你查出毛病你会怎么办嘛？就是往后面写。去年第一次是租房，第二次是体检。对，第一轮就是家政嘛，第二轮就是这个哇哦，就是说自个儿给自个儿上难度，要逼自个儿一把，毕竟是春晚的演员嘛，是不是？还是别，厉害！恭喜了！2026年又等着您拜年了啊！谢谢啊！别，你是在姚明1米的时候拍的？反正我在前面就已经拍了，就是他们中间有很多莫名其妙的包袱，就真的很喜欢。姚明1米的时候，你开始砸灯。我已经砸灯了，我觉得特别好，因为他们2个人中间有好多笑话，我真的好想跟他们一块儿演，特别想补充中间那些梗。还有一段说什么人只有上半身没有下半身，然后就姚明只有下半身没有上半身，只有2条腿，那不就是个派吗？哎呀，哎呀，真的是太喜欢你们了。然后就是俩人这儿，有时候很多演出吧，就是都是那种什么俩人合作，都是1+1大于2什么。我觉得他们2个人无论怎么演都是加在一起就等于1，就是等于一个特别完整的。是的。看他们的表演，经常心里面就在想，你们2个在干嘛？每次都是这样的。重点不是他们俩在干嘛，你看着你会问自己，我在干嘛？为什么会笑这个呀？张绍刚老师是一个正常人的看法。正常人看精神病演出就这样想，对啊，精神病看精神病演出就你说一起犯病啊，一起犯病真的是。我没什么好说的，每次他们来我都期待满满，但每次都没有让你失望吧？对，从来不会，从来不会，所以我就都在这个灯里了。我的好奇在于，你们俩现在有各自的就新的一个名称在舞台上，那之后比如说在脱口秀以外，你们还会想别的，比如说演戏。或者其他的表演的方式，你们会去尝试吗？这是我特别好奇的一点。有活就接吧。对，我们得看，就是得看别人就是愿不愿意接受我们这种表演方式嘛。我们当然现在干什么都愿意啊。对，哇，我就希望影视界有没有导演能够看到这样2块璞玉，对。他们就是有这种开放态度，我觉得就特别好。哎，我特别想听一下我们编剧老师。海源老师，你们是怎么评价他们俩的表演？他们俩就是在创作很好的同时，他那个表演太活灵活现了。他们不需要用信念感来表演，让你相信，就是他就很自然了。我就在这里演，然后你就相信了。就是我刚才在想，很多包袱他们俩说我会觉得好笑，但换别人讲我未必会笑。比如说什么1米，然后苏炳添，这是因为什么？他们俩的表演把我带进去了吗？像你说的。对，所以我说，哪怕你在理性上你觉得说我不要被他带进去，但他们那个吸引力太强了，有点像那个黑洞一样，就是你就被他带走了。我觉得他这个本子换个人演不一定有效果，对，还是表演太强了，非常难得。再次感谢2位，只有大于290才能够直接进入到晋级区。我们来看一下。在徐浩伦和谭湘文的表演结束之后，获得的票数是这290以上了吧？肯定直接进。这么严格吗？这么严格吗？他们仍然需要开启抢麦，所以我想看一下毛阵营抢麦倒计时。
太吓人了。干大哥。又来了，真来了！三文就是可以，常年上班的就是这种太棒了，压力之下可以。3位说一下理由。我今天是这样，我今天来的目标就是我想打一个强，最强的。但是我也不是说我要比一个赢什么，但是我觉得跟一个强的比，可以让自己变得更好。明白了，要挑就挑最强的。休息一下，把舞台留给 Seven， 掌声欢迎 Seven。哎，大家好，我是 Seven。自我介绍一下，其实很多人也以为我会演漫才，因为他们总觉得我有个搭档叫 Eleven。我们就上来说，大家好，我们是一个便利店漫才组合，我是 Seven， 我是 Eleven， 我们是全家。不要为我感到紧张，徐浩伦和谭湘文很厉害。而我拥有一份国企的工作。但是不要太羡慕，朋友们，像我这样的年轻人，在这样的公司工作，其实很卑微，没什么自主权，经常会被领导派去参加这种乱七八糟的活动。我前段时间甚至被我们领导派去参加了我们公司的相亲会，但是不是什么好事，是我们公司内部的相亲会。什么意思？就是你有机会把你的同事变成你的恋人，很没有边界感的组合。每天刚说完拜拜同事，回家又再见爱人了。我真的不想去，我觉得很尴尬的设定。我领导让我去当托，让我去配评人数，我确实感受真挺尴尬的。需要玩一些非常尴尬的破冰游戏。我们一帮人还没有自我介绍，先开始抢凳子。我说我就不玩了吧，我早上挤地铁的时候玩过了。我真的不想玩，但是我们这种年轻员工又得负责活跃气氛，取悦在场的一些领导。但是抢凳子想活跃气氛很难，因为正常人跟同事都是比较谦让，不会真抢。幸好我们有一个激素分泌过剩的同事，特别想赢。我叫他超雄哥。他这样超雄，就是正常人都是跟着音乐这么走，让音乐厅坐下嘛，抢凳子这么玩。超雄哥没有。超雄这样走，像一个在巡逻的马桶。真的抢不过他，在那抢着，凳子没坐上，我坐马桶上了。我不是对这个事儿觉得不能竞争啊，我只是单纯的、客观的觉得这个事儿这么竞争，对今天的活动不会起到任何帮助。朋友们，或许你们还记得吗？这是一个相亲活动。你抢凳子赢了有什么用呢？对吧？不会有任何女同事看了他英勇表现之后说：“天哪，他是大屁股王，我要跟他恋爱了，对吧？不会这样的。你真不理解这个哥们儿什么脑回路，就感觉屁股决定脑袋，他只学会了中间那个词儿，就是决定。”我对抢凳子没什么兴趣，朋友们，真的，坦诚的说，我现在最重要的事情是在公司抢回自己的尊严，这是一个很切实的问题。就是年轻人上班会有个切实的困扰，就是年轻，很多人会不尊重你。我之前对接一个项目，我和客户在线上聊得非常好，他说我特别专业，什么都听我的。线下发现我年轻之后，就开始装听不见我说话。我们在同一个会议室里，他问这个项目需要做多久，我说30天，王总。然后奇妙的事情就发生了。在我说完这句话的一瞬间，王总聋了，他没有任何反应，又问了一遍，说这个都多少天？我以为他是岁数大听不清，我正要抬高音量，我旁边那个秃顶的同事重复了一遍30天。王总说那行。我当时就明白了，他不是岁数大听不清，他是只能听清岁数大的。我那个同事跟我一样大。他就是有点地中海，客户非常的相信他，他们好像就是喜欢听老一点的人说话，他们甚至都不需要你是真的老，长得老也行。我这个同事根本不用思考怎么能把话说好，客户看着就觉得老话说得好。
但是没什么办法，我现在迫于生计，上海找工作很困难，我只能学习和这些中年客户对接技巧。我发现我只要扮演成他们同类，他们就会愿意和我交流。最简单的说，你在上班的时候不能太有那种少年感，你得有那种登感。就你上来千万不要说啊，你好，王总，我是小七，不要这样，青涩、稚嫩，一听就是小孩，没人会听你说话。你进那个会议室应该发出第一声就应该是，就这一声之后，客户心里你至少长5岁，然后看见你有个茶杯了吗？不要喝，吹它。又能大几岁？我现在甚至开始改变自己的穿搭了。可能今天穿的比较休闲，录节目嘛。但是我平时在公司的 dress code 就是冰丝短袖。冰丝短袖。但是没有冰丝短袖，年轻朋友们也不要垂头丧气。你们有美团闪购有啊。30分钟让你成为公司里最老的灯。美团闪购 ，Go Go Go 出发喽！但是光会这些还不够，我除了这些，甚至还学会了一些经典的对白桥段，比如回忆我的当年。虽然我都没有当年，我正当年了。但是我现在就是零针起手。我们中午开完会，客户问我想吃点啥，话说一半都没有说完，说戚老师您今天，我说我能有今天呢？特别的好用。我真也没有想过我会为了显老花这么多时间精力来研究但是我最近已经不想再假装自己老成了，因为我发现这些事情只能骗那种就是你第一次、第二次见的客户。就公司里那些知道你年轻的人，该不尊重你还是不尊重你。我们公司有一个岁数比我大很多的同事，我们平时叫他超雄哥。他就是我每次跟他一起开会，他就会让我给整个屋子人沏茶。我不爱沏茶，我上10几年学了，我计算机硕士，我上班不是为了给他沏茶的。我现在就是他只要让我给他沏茶，我就给他沏这个世界上最浓的茶，我让他睡不着觉。希望他晚上睁眼睛看天的时候可以明白，他今天中午喝的不是红茶，是我这个硬茶。我都想好了，他下次再让我给他沏茶，我就那个茶砖塞他嘴里。这样虽然可能被开除拿不到 N+1，但是同事们都夸我 N+B。但是这些其实都是我幻想的，我还是一个比较软弱的人，我现在只敢那种委婉的拒绝他。但是对于我自己来说也是进步了。前几天他又让我给他沏茶了，跟我说：“七来，你站起来给我们沏一下茶。”我说：“哥，我就不站起来了，我怕你抢我凳子。”我讲完了，谢谢你，拜拜。7的索票通道开启。我觉得7表现其实还挺稳的，但可能像刚才几位讲的，讲职场的，可能大家已经胃口都被吊高了，好像职场的方方面面每个角度能想到，你们都被阐释得很好了。可能7他切入的角度，我会在想，他们那些表现是因为你年轻，还是因为他们认为年轻背后代表着某种权利的缺失？后者吧，我认为是。我其实也很焦虑，我有在想说，我要不要写一个，就是因为我也会有很多生活的内容，我平时其实是有内容储备的，我只是，真切的觉得，因为我的年龄嘛，我会觉得这个是我当下所处的一个最显著的困境。既然我困境是这样的，我觉得我就讲这个就好了。我觉得特别棒啊，因为首先能够打漫才兄弟这个盾，哇，这个毛真的不容易，毛不易啊。所以那个冰丝短袖是为了体现一种沉稳吗？对对，体现凉快，主要是也是啊。7，你今年多大？7，你今年多大？我第一次见7，我以为他跟呼兰一样大，但是很多朋友说他是小呼兰，我还不理解，他应该不比呼兰小吧？我觉得他跟呼兰同岁，像8、9的吧。第一次见7，我第一感觉是我的同龄人，就是差不多，因为他穿了个那种格子衬衫，那玩意儿太显岁数了，我就觉得就是
中年人不容易。觉得他应该30左右吧，30出头吧，应该就是。后来是有一天我们一起吃饭，他说他是99的，我说你比我大还是比我小？我当时特别紧张，因为我也是99的，他要是比我小，我就破防了。Seven， 你今年多大？我99，我26岁，我26。他99年的26。然后 Seven 很有勇气挑战了徐浩伦和谭湘文。来，二位回到台上。在徐浩伦、谭湘文和 Seven 的表演全部结束之后，我们看一下他们获得的票数是。不低，Seven 很高的，可以。Seven 非常高，很棒，Seven。徐浩伦和谭湘文成功晋级。Seven 要回到等待区，但是242也是非常好的票数。太稳了，特别好。我应该走不了吧？我应该走不了，应该走不了。太好了。因为胜出的是徐浩伦和谭湘文，所以盾阵营继续出人。马上盾阵营要出的这位，在去年大家看到他进入到了美妆赛道，今年呢他又换了耳麦式的表演，希望在接下来他能够给我们带来更多新的舞台风格。掌声欢迎贾浩。Hello， 1楼2楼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贾浩。大家都知道比赛是一个很紧张的过程。前段时间为了缓解紧张，我还专门和我的好朋友梁海源，我们一起去了趟广州找好朋友玩。当时入住酒店的时候，前台大哥很热情，用一口广东普通话给我们办入住，在那儿，哪位是郎总？哎，他叫梁海源，郎总，给我笑的。然后他说哪位是杂总？你就看着那个笑容从我脸上转移到了海源脸上，那一刻海笑了。哎，我当时急中生智，我是郎总，我马上站住了郎总的位置，我才是最会抢凳子的大屁股王。哎，我当时甚至在想，我要跟我爸一起来玩，那也太好笑了，大杂种和小杂种。当然，我爸最近肯定没空干这个事情。我告诉你，我爸最近在忙什么？他每天生活重心就是在微博上面搜我的名字，给所有关于我的帖子控评。但很多关于我的帖子本来就没有评论，你们有给空评控过评吗？很多帖子下面就我爸一个人在那儿，浩哥真棒。哎，好不容易一条帖子3条评论，你点进去看，一条是我爸，一条是我妈，一条是评论罗伯特。我爸还把我的视频整理发在自己的账号上面，就说出去说，哎呀，明星儿子。我爸说，哎呀，夸奖了，夸奖了，女朋友都还没有。然后又说优秀的爸爸才能教出优秀的儿子。我说，哎呀，惭愧惭愧，女朋友都还没有。哎，我爸是把女朋友都还没有当句号用啊。吃饭没有？没有，女朋友都还没有。他真的现在我没有结婚是他最大的心结。哎，过年回家吃饭，饭桌上面催的可直接，一杯酒推过来，我想当爷爷了，给我吓得话都不敢说，在那儿装孙子。哎，酒喝的越多，说话越不靠谱。说你必须得在上海买房，家里可以支持你，因为你必须要结婚。我就给我爸说了一下上海的平均房价，他说那你必须要结婚。我甚至给我爸科普了一下江浙沪的平均彩礼标准。我爸那天喝多了，丧心病狂说我们可以不要彩礼。我们可以不要彩礼，安能辨我是雌雄啊。反正我爸现在线上催线下催，反倒小某书成了我唯独的净土。但1个月前我爸入侵了小某书，我是怎么发现的？因为他小某书的 ID 就是他本名，我爸实名上小某书。哎，你看你们父母的 ID 无外乎什么云淡风轻、海阔天空，我爸的 ID 就是
我怕你们一会儿去搜他，毕竟没有几个人叫贾才。哎，但其实只需要你在 report 里边写上贾浩2个字，不用你搜他，他会搜你。就像钓鱼一样，你丢下2个字贾浩，过一会儿就是收到一句浩哥真棒。还运营小母书，各种发帖子。前段时间我妈妈过生日嘛，她就发条小母书，标题是祝老婆60岁生日快乐，封面放的是我穿泳装的照片。我发誓没有吹牛，封面放的是我穿泳装尾波冲浪的照片。你们有在自己父母主页擦过边吗？你说他懂互联网吧，他实名上网；你说他不懂吧，他知道什么照片有流量。哎，老婆60岁生日快乐，为什么放我的照片啊？后来果然就有人说啊，贾浩60了。然后就有人说，重点不是有人叫他老婆吗？后面就开始有人诋毁了，说妈，一开始看到化妆我就觉得不对劲了。太会写这个，太会。我能够理解是观众在开玩笑玩梗嘛，但为什么还有观众说浩哥你穿泳装好好看啊？我听完我真的惭愧，我女朋友都还没有。甚至还有观众问，这么好看的泳装在哪里买的？这还用问吗？上美团闪购啊，30分钟好货到手。美团闪购这个速度快一点，我这个泳装短的。你们看过《速度与激情》吗？哎，现在小某书泳装那条帖子已经有500多条评论了，我去看了一下，还有评论说夸我爸还是叔叔会玩互联网，我爸就回见笑了，只是简单的操作。我听完都气笑了，这还简单操作？你要复杂起来，我照片得打码了吧？哎，你的岁月静好是不是在擦边前行啊？我亲爱的大杂种。我爸真的各种骚操作，还教我说粉丝对你这么好，有空把粉丝们邀请到家里来吃饭。他真的这么做的，过年回家吃席，遇到一个人说粉丝，直接邀请回家了。你看我爸私联粉丝，还把粉丝带回家。如果这个事情爆出来，我希望父母行为不要上升到本人啊。我当然知道这都是父母的爱。最后我想给大家分享一个前几天发生的消息，我妈也入驻小某书了，还找我要了一些照片。我去看了一下她主页，她现在什么都没发，但我知道她蓄势待发。她刚起号，她还在养号，但她没有用自己的名字，她养的还是个假号。不要去搜她，因为我妈妈的 ID 叫假号的妈妈。谢谢大家，我们好，谢谢。这290，减290，这太强了！求求了，让他290票以上，求求了。贾浩锁票通道开启。来，再次把掌声送给贾浩。张老师，我想先说一句话，就是我让我爸妈改名字了啊，大家不用去搜他，让他们改名字了。所以浩哥，你现在如果他们发社交媒体的一些内容，你会要求审他们的内容吗？肯定不会的。我甚至有段时间想过要不要说让我爸少玩点那个社交媒体什么的，但后来我觉得，哎呀，这也是他的权利，我没有任何资格说让他不玩。我如果让他不玩，就有点小时候他让我直接不玩什么，但可能要商量一个度。我告诉过我爸，我说夸我的你听得 OK 了，但如果以后有人骂我的，可能会骂到你这里。我爸就说：“嗨，我什么没见过。”那就是你的那个主打秀，你爸妈有组团去看吗？成都站他们去了8个人，大姨还有3姨，还有我表姐表妹、大姨父，还有我爸我妈一块拿着丝巾，我家。那我想问，就是你遇到他们有一些行为的时候，你是会感觉被爱，
更幸福的更多，还是尴尬？我觉得幸福占70%左右，有30%是尴尬。比方说那个泳装的照片，我第一眼看到的时候，我心想，我赶紧删了吧，赶紧删了吧。那怎么办呢？但后来我爸告诉我说，哎呀，我就不会把那个首页调好嘛。他说，你看我无意之间给你提供了一个段子，你都不感谢我。就他是这样的，对。那我觉得我的感受跟你是类似的，因为我爸爸妈妈，尤其是我妈，她干过一些让我觉得很匪夷所思，但是比如说她有一天我回家的时候，我发现家里面有一个我的易拉宝啊，就是同等身高的易拉宝在家里面。他是在哪儿收回来的？对，他就是觉得他不能够把它放在外面，他得要拿回来。所以我回去的时候，我看见我自己的易拉宝在家里面，我觉得很诡异。现在在哪儿呢？现在也在家里面。春春老师，这个我非常感同身受。我们去年决赛的时候，每个人进决赛是有个大的海报的，好像有2米高。那个海报我寄回家之后，我妈就钉在了他们床头。对，一醒就能看到。他们说儿子与我们同在，就是。真的很吓人，很吓人。我也碰见我有一回回家之后，看见粉丝送我一个那种大的浴巾，我妈盖在上面写的"我爱大张伟"。而这父母在一块儿都是，让他们觉得替你开心哈。贾浩有一个魔力是，他永远元气充沛，就上来就瞬间把你带到那个感染到那个气氛里边去，所以你就听得全程都很高兴。但是如果完全冷静的想的话，感觉好像跟上一场比的话，这个作品比较平。但他就有本事把这个，有点像徐浩伦他们，就有本事把这个整个感染起来，所以我还是觉得特别好。然后其实上次看完演出，然后我结束以后想了想去后台看他，就为了让他告诉我他爸爸的那个真实 ID， 然后我就加上了，我用小号加上了。所以有时候我现在心情不好，就在那儿钓鱼，他一互动我就特别开心。浩哥真棒。就是他的那个状态会感染到所有的人，特别好。我觉得你真的非常幸福啊！掌声送给贾浩，而且确实是一个越打越强的脱口秀演员，已经形成了一套他强悍的表演风格，是，并且在舞台的掌控能力越来越好。那么他是否能够直接进入到下一步？请看。今天感觉就是自己演的挺开心，观众给的反馈也很好，有可能直接进吧。效果上来说能进，超290，超290。过了。贾浩厉害啊！厉害！直接晋级。对，哎呀，掌声送给贾浩，第2轮第1位直接晋级的脱口秀演员。浩哥厉害，真棒！浩哥真棒！我天哪！这也太狠了！最成熟、完成度最高的是贾浩，状态非常好，希望能钓到才叔叔的浩哥真棒。然后我爸就去回复：谢谢你的分享和对贾浩等演员的鼓励。因为他老师，所以他回复都是非常的比较官方吧。然后还有说，看到聚光灯齐刷刷打在贾浩身上，我恍惚间看到那个常常一轮游的男生如何排除万难，终于又站在亮闪闪的舞台中央。谢谢这位朋友，我爸的回复是：谢谢你的分享，灯光效果不错。你看，你都不知道他的关注点在哪儿，别人说的是灯光嘛，爸啊，他说的是灯光嘛，他有一种人和 AI 结合的感觉，感觉这个 AI 完成了一些，完成不多，人想学 AI 又学的不多，就是。喂，爸呀，你今天有没有涨粉丝？你过2000没有哦？你那个粉丝？超过2000了，谢谢这么多粉丝这么用心的关心贾浩，我这个当父亲的必须回敬一下。我相信浩哥会越来越好，我们也会越来越好。谢谢大家。哦，说得好，说得好，说得好，很棒，很棒，很棒。希望他享受互联网吧。
鱼一样。你丢下2个字贾浩，过一会儿就会说句浩哥真棒。然后开始演千人场之后，叔叔你的工作量有增加吗？真的很多工作量，有些也评论写了将近2000次，真的感慨。又在点赞了，回关了。每一个关注你的，你都要回关吗？都要，我基本上。没事这个。盾组下面派出来这位赵样强，加油，小丽姐！因为在上一轮表演当中，他跟我们分享了他不婚的选择和自由。这次他想给我们讲一讲他家人的故事。掌声欢迎王小丽。Hello， 大家好，小丽。Hello。我去年做了我的第1个脱口秀专场，有朋友看到信息之后很惊讶，他说：“啊，你在说脱口秀啊？”我说：“对呀，不然这么多年我靠什么吃饭呢？”他说：“你不是一直靠啃老吗？”我说：“也不全是，我自己也挣点儿。而且我发现啃老这个事情贵在坚持。”你20多岁的时候跟父母住在一起，别人说你啃老，你不要放弃，坚持啃。啃到我这个年纪40多，啃老就变成了陪伴。我现在已经是远近闻名的孝顺女儿了。我来自于一个4口之家，我妈、我弟还有我爸。虽然说是有一个弟弟，但是我们家特别的重女轻男。很多朋友去我家玩了之后，都会说，觉得我爸妈对我弟特别的不公平。我说为什么？他说因为家务活儿都是你弟在干呐。我说为什么要公平？我觉得重女轻男的家庭挺好的呀，我跟我弟都很好。我弟勤劳体贴，我自以为是。这2种品质在我们各自的性别里面都很稀缺。虽然是在家里很受宠，但是我也不是我们家权力地位最高的人。我们家权力地位最高的人是我爸。我爸真的特别离谱，他从小他就不许我问问题。他跟我说，他说如果你什么都要问，别人就会觉得你很无知。那个时候我刚上幼儿园，我最害怕的就是别人觉得我无知。他还不许我笑，他跟我说，他说男笑痴，女笑怪。男笑痴，女笑怪，你们听过这句话吗？没有是吧？因为这是他自己编的。但从那以后我就不敢在家里笑，我实在忍不住了，我就出去笑。邻居们都在传，楼道里总是有奇怪的笑声。我爸就是那种他自己不开心，他就希望别人也不开心的人。我小的时候他老是出差，每次出去他都会把家里的闭路线带走。闭路线就是接收电视信号的线，他就怕他不在家，我们看电视看得太开心了。但是他不知道，他不在家，我们已经很开心了。有一年过年，他回老家了，他一走，我们一家3口有说有笑。我才发现，我也爱我弟，也爱我妈，我弟也爱我妈，也爱我，我妈也爱着我们姐弟俩。我们3个就是吉祥如意的一家呀。我爸脾气还特别差，老是无缘无故发脾气，还要让我给他道歉。我不道歉，他就绝食不吃饭。作为一个孝顺女儿，我只好跟他道歉。我说爸，我错了。一般家长遇到这种情况都会问你错在哪了，但是我爸不会，他会立刻原谅我，因为他也饿了。然后我爸现在还变得特别爱唠叨，他现在唠叨我唠叨的最多的是说我一天到晚啥事都不干。我被他唠叨烦了，我就只好在家里面装作我很忙。我怎么装？我有时候吃着饭，我突然叹气，我说哎呀，最近好忙啊。
我有时候假装打电话，我为了让他听见，我说今天不行，今天太忙了，我都没有真的拿电话，我就比了个6。没想到过了一段时间之后，我爸突然问我，他说你每天那么忙，那你到底赚到钱没有嘛？我说赚到了呀，然后我就开始装有钱。装有钱跟装忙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不可能吃着饭，我突然叹气，我说哎呀，最近好有钱啊。我为了装有钱，我开始给家里买一些东西，还好我以前从来没给家里买过东西，导致我现在无论买点什么，我爸都会觉得哇，王小丽这次发财了呀。我东西买的越多，我在家里的地位越高。现在家里无论什么事儿，我都想指点一下。简单点说，我就是在家里当爹。不得不说，当爹是真的挺爽的。当爹给了我勇气，我现在我都敢当面怼我爸了。有一次，我爸在家里炫耀，说他对这个家的贡献有多大。我说你贡献没有我妈大吧？我妈还洗衣服做饭呢，一天到晚啥事都不干。他说那我要挣钱养家呀。我说我妈也有工资啊。他说那我职称进得高啊。我说没有妈做家务，你哪来时间进职称？你都不思感恩的吗？我爸被我怼懵了，然后他突然站起来，他说我这辈子从来没做过伤天害理的事儿。破防了。我没想到我从小到大最害怕的一个权威原来这么脆弱。这就好像哈利波特跟伏地魔说，伏地魔你个大坏蛋，伏地魔就哭了。我爸还问我，他说那你对这个家有什么贡献？我说我是这个家的长女，我存在就是对这个家的贡献。我没有胡说哈，你们想一想，80年代在一个小镇上，一对夫妻如果没有孩子，别人背后怎么嚼舌根？你还怎么在单位立足？严格来说，是我给了你一个家。我现在甚至取代我爸，成为了我们家权力地位最高的人。那天是除夕，我们一家人都在看电视。我爸觉得电视太难看了，然后掏出手机在那玩手机。我就这样看了他一眼，他吓得赶紧收起手机，开始认真看电视。就那一刻，我们都没有说话，但我们知道权力的交接已经完成了。就那一天的电视虽然是难看，但我是越看越兴奋，因为我知道电视越难看，我的权力就越大。谢谢大家，我是小丽。来，小丽的锁票通道开启。其实我拍的时候稍微有点犹豫，我觉得主要是可能对比上一场，我觉得这一篇的其实笑点没有上一场的那么密集。但是我还是非常喜欢小丽。我其实也有很好奇，就是如何在家里面就是又啃老又做到有这个权利。主要是靠信念感。靠信念感。对，因为可能在家里比较受宠吧，因为我出生的时候，我外婆就跟我妈说，她说你要对女儿好，因为女儿是女王，所以我从小家里人就对我很好。然后我妈怀我弟的时候，听到院子里的叔叔阿姨有逗我嘛，就说爸爸妈妈有了弟弟之后就不爱你了。然后我妈听到这个话之后，就跟我爸商量说，以后要更爱姐姐，不能让她觉得被忽视了。所以一直在家里比较受宠，然后信念感强一点，就能够，所以还是个很幸福的家庭。算是吧。他爸爸太可爱了，就是说你跟他说句什么话，爸爸就赌气不吃饭了，是吧？他就会刚开始坐在沙发上，然后叫他2声，他还是不吃饭的话，他就会回到卧室，然后躺下说饿呀，然后等着你给他道歉。然后一般你会怎么做？从那门缝里扔个饼过去。我一般会先吃2口，好吃好吃好吃，然后再看他的情况。如果他还不出来的话，我就想，
也不能没有爸爸呀，还是给他道个歉吧，反正也不是很难。然后我就说，爸，我错了。然后他就会说，爸爸也有爸爸不对的地方。然后父女俩就抱头痛哭，然后再一起出来吃饭。哇，太棒了！因为他是一种感觉，在那种无条件的爱里长大的人哈，然后这世界的风雨都绕过你，然后他还能从这里头想出来很多这种甜蜜的负担里的这个笑话，我觉得他这个生活经历特别奇妙。是的，我拍这个灯就是因为我相信你一定能是有很多很多奇思妙想的一个人，希望能够助你一臂之力啊！谢谢。可能这一场的效果也许比上一场会差一点点，但我反而觉得这一场它内容非常好。就是我还在梳理，首先它的结构特别巧妙，里面几乎所有的角色，然后人物关系、情感的表达、逻辑、权力的关系，它都某种程度是反过来的。你看它里面讲到一句话，他说：“因为我们家是重女轻男。”他压根儿没有重女轻男呢，只不过让女孩回到了一个可能跟男孩差不多的一个角色跟位置，但是我们的得出结论就是，哇，这是重女轻男，所以他一切是反过来的，是在反讽。而且小丽，你参加完这个节目，爸爸妈妈一定开始跟贾浩一样注册号，开始跟你了。小丽真棒，肯定是。我应该不会跟他们说吧？我觉得还是应该保持一点边界感，就是啊，没明白，家里没网吗？那你那第一篇一播肯定就爆了呀。因为我说脱口秀很久了，我都没有跟他们说。然后有一次，我爸实在是忍不住了，他就说：“你每天这么晚出晚归的，你到底在干嘛？”我说：“我在说脱口秀。”他说：“那你喜欢吗？”我说：“我挺喜欢的。”他说：“那你就好好做。”他不知道脱口秀是什么，直到有一次春晚，就是有一个圆桌，然后。有一些人站起来说脱口秀，然后看完之后，我爸妈都沉默了，然后为什么？当时演的还行啊。爸爸说我不吃饭了，哼，我回屋了。脱口秀播完我再出来，就是那会儿开始玩手机了啊，那时候开始啊。然后我爸说，还挺好的。还挺好的哦。然后我妈就说：“她说没事儿，那么难看的电视剧我都能看下去。”妈妈应该开脱口秀好吗？妈妈去吐槽。更何况你还是我的亲生女儿。但是从那以后，他们就再也没有跟我提过要看现场啊，或者是要想了解我在干什么，从来没有。所以我也没有主动说。没关系，我相信这个节目播出的时候，肯定你的爸爸妈妈一定能看到。再次把掌声送给王小丽。好，谢谢。我可能大部分时间都是在啃老，虽然我啃老，但是我也不会花特别多的钱，就是钱少挣一点就少花一点。最久是10多年没有工作，我反正做什么他们都支持，就是不工作他们也觉得 OK 的，特别是我妈。他好像不需要我做什么事儿，他就已经很为我骄傲了。他不需要我做什么事情来让他为我骄傲。他有时候坐在沙发上看着我，我会问他，我说：“你干什么？”他说：“啊，我好为你感到骄傲啊。”我说：“我不是一事无成吗？”对，所以其实我也没有那种，就是可能一定要工作的压力吧。小丽姐的家庭是人间最美的一种存在啊，然后爸爸妈妈那么爱她，我觉得人无论成功干什么事业，最终都是希望有一个美满的生活，然后不管是家庭还是跟朋友，她已经活在特别美好的那个终点上了，这一生都是一个完美的一生，特别好。来，我们先来看一下，小丽是直接晋级呢，还是要接受挑战？在王小丽的表演结束之后，毛组开启抢麦。都不站，不站，那就抓球了，抓钩了。啊，没人站，因为没有人站，所以抱歉，小丽，你必须要启动由你来进行选择的程序了。
来，我们现在拿出选择箱。从我们的角度，我们能够看到他抽到的人名，但是大家不要告诉他，就是凭自己的感受。哇，我跟铅球似的。又开始折磨人了，这。哎呀，这个了！别搞，别搞，别搞，别搞！紧张紧张，他妈抽中我了，等一下。什么呀？谁？姜子浩。哦，姜子浩是吧？是我吗？姜子浩啊！他选出来的这位朋友，我们也很期待，在第一轮里，他用精彩的脱口秀来唤起了我们大家对粤语的重视。下一步，他会不会在他的表演里面加入更多粤语的成分？掌声欢迎姜子浩！谢谢谢谢，大家好，我子浩。谢谢的。先说一下，我是个广东人，大家也知道啊，我有个广东人啊，证明一下。其实说真的，今天录节目录来挺开心的，因为今年节目里面有4个广东的演员，这应该是节目里面第一次广东演员这个数量能凑齐一桌麻将的了，真的。我们第一轮录制的时候，我们4个广东人在一个采访间里面老开心了，说什么？我还对着镜头说，前3名我们4个都不够分的，真的。然后我还跟另外一个广东的演员要鸡翅嘛，我还跟他说什么？哎呀，我们2个谁来当第1好了？你觉得？我让你啦，要不你第1，我第2咯啊？然后第一轮比完下来之后，有3个已经回到广东了，有点太丢人。那个导演还在那里安慰我们说：“啊，你们广东的幽默是不是有点水土不服？”我说：“阿拉桑还赢啊，现在太丢人。”哎，你们想想，要是我第2轮淘汰的话，更尴尬。你想啊，我回去之后，机师肯定要问我说：“啊，10号，你第几轮淘汰了？”我还得跟他说：“你第1，我第2咯。”哎，说实话。我觉得我们广东的演员呢，要做普通话的脱口秀，其实就是要比其他地方的人要难一点的，不是我找借口了。首先，我们语言又不通的，因为我们做普通话脱口秀，我们还得先从学普通话做起的，不是开玩笑。我刚出来工作那几年，我真的完全听不懂那北方的普通话，特别是那种东北的普通话，太复杂了，真的是。有一次人家跟我说：“你小王八犊子”，我当时都不知道他在骂我。我当时反应是啊，犊子？什么犊子啊？你肚子饿了是吗？哈，我煮个面给你吃咯哈。他还跟我说什么？你跟谁俩呢？不是，这什么话来的啊？为什么一句话里面全都是主语的哈？那我跟谁俩？那没有动词的。我说啊，我跟谁俩？我跟阿傻是 twins 咯，我跟谁俩？我完全搞不明白。还有一个事情。真的，我想说了很久了，就是以前真的不太好意思说，就是毛豆讲话，我是真听不懂啊。我说真的，我第一次听毛豆讲脱口秀的时候，他给我感觉就好像那个就《植物大战僵尸》里面那个，就头上戴着锅那个大叔，你们知道吗？就这个人，就这个。你们还记得这个人吗？哈喽的朋友们看得到吗？真的，毛豆在我心中就长这个样子了。那个杂子。所以你知道，我第一次听毛豆讲脱口秀的时候，他在我耳朵里的感觉就是。哦，鲁德昌什么？完全搞不明白，我老觉得我奶奶那个坏了的收音机声音都比她清晰了，真的是。哎呦，这个事情我疑惑了很久了，之前一直不太敢说，就是我感觉怎么大家都听得懂的哈，你们啊，明明你们讲话也不是这样子的哈，我觉得肯定有人跟我一样，其实在装懂的，你知道啊，就怕被别人嘲笑啊，是吧？毛豆的新衣这个就是。绝对是这样子的，我想想都生气了，因为我的普通话经常有人说听不懂了，为什么毛豆的你们就都能听得懂的哈？
你们试试啊，让毛豆去给那个广东那个老板做演出啊，毛豆会哭着回去找他老豆了，你知道吗？广东的老板看了都会说，这个毛豆搞毛啊，一点都不逗啊，水土不服，我跟你说肯定。而且广东演员还有一点是最难的，就是你知道广东这个地方，它本身其实不太重视脱口秀这种什么文化娱乐的，跟上海相比啊，我感觉广东的本地人呢、他们就想着吃，真的，一天到晚就知道吃的。我回到老家跟我那个朋友说，我说哎呀，在上海不好混呢。他说对呀，上海是没什么好吃的。我说我的意思是工作上不顺心啊。他说哦，那看看等一下吃什么咯。我跟他说哎呀，节目太难了，年年都在那里瞎搞。他说瞎搞。好啊，老板，来2笼虾饺了啊。我跟他说，广东人对吃有多么在乎啊！真人真事啊！我在广东做我那个粤语的专场的时候，经常演到后面，会有观众直接站起来走了，我都不知道干什么。我说怎么了？是我演的不好吗？他说不是，我要去吃夜宵了。他说啊，你演的挺好的，但是排号排到我了。广东人对吃那个执念真的匪夷所思了，就是在他心里，姜子浩哪有 A18号重要啊，对吧？我们广东人就是这样的，有上顿有下顿的，我们就真的太爱吃了。你们想想，就是广东啊，连骂人那个话都是让人家吃东西了，对吧？你们记得张学友那个经典的表情包吗？你别管他让你吃什么，是不是让你们吃东西了哈？就是这么爱吃东西，我们吃东西了你。真的，我们广东演员的现状就是这样子了，在外面很难吃上饭，回到广东就只剩下吃饭的了。我们，所以其实我们呢，跟其他演员相比，广东演员最大的优势或者说特点嘛，其实就是我们会粤语。本来我今天上节目，在这个舞台上，我最大的愿望就能展示一段粤语的脱口秀，然后笑死你们。我本来想的是，然后，但最大的问题你们也知道了，就是现场的大家基本上是不可能听得懂的。广东毛豆，我现在就是。我想过很多办法的了，我还跟节目组讨论过了。我说啊，能不能现场弄个字幕啊什么的？人家节目组说很难的，搞不了了。搞了半天，我广东那个同事最后给我出了一个主意，他说子浩有没有可能啊？你就直接现场给大家翻译。我说怎么翻译啊，大哥，来不及了哦。他说你就一句普通话，一句粤语，一句普通話，一句粵語，交替的講，交替咁講，不就行了？咁咪得咯。我說這樣子講話很奇怪的喎，咁樣講嘢好 Q 奇怪嘅喎，好像神經病一樣啦，好似黐孖筋咁嘅喎。但看得出來，到最後我還是被他說服了哈。睇得出來，最後都係俾佢說服咗，你知道？這個我喜歡，這個好，這個好，就是一直莫名其妙的瞎折騰。哎，因為我仔細想想還挺好的，因為其實諗下都幾好喎。還得演。哎，首先我可以在我粵語的部分夾帶私貨，首先我可以約呢一 part 夾帶私貨啊嘛，係咪先？因為反正大家係聽不懂啦，呢個光就真係幽默夠靚仔嘅啫。先把自己哄開心了，我不管了哈。而且來順便讓他感受一下粵語的那個魅力嘛，因為大家也知道了，粵語呢有9聲6調的，所以很多人都知道，就是那個古詩詞，很多古詩詞哈，就是用粵語來念會比較有韻味一點，會比較有味道一點的。那麼最後呢，我就給大家小小的展示一下啊，一首粵語朗誦《靜夜思》送給大家，好不好？靜夜思。雷白，你們練詩不練奏摺的嗎？真不專業的，你們真是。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只好棟篤笑，得閒捧下場啊！謝謝大家，謝謝。多謝多謝。來，在姜子浩的表演結束之後，大家拿出手中的投票器。OK 鍵確認，姜子浩索票通道開啟。姜子浩老師，你最後一句夾帶的私貨到底是什麼？對，
就宣传了一下我的粤语专场嘛，就说姜子浩的脱口秀有空来捧捧场了。我虽然不懂粤语，但是我觉得以脱口秀演员的能力，到了夹杂私货的时候了。是是是，我太喜欢了，我觉得子浩今年可以啊，谢谢。我越来越棒了，因为确实，之前我参加过好几季咱们节目，他之前只是靠发疯嘛，那次就一下就炸了。这现在是很稳，就是非常的棒，非常的棒。那个你说广东人听东北人说话费劲，我是北京人吧，我跟广东人点个餐那费劲费疯了。我想点香肠，我说给我来个肠，他说你是要红茶还是要绿茶？我说我要香肠，他说我们这儿的茶都很香啊，他听不了，他不知道什么叫香肠。你有没有想过，就是你语速有时候别人确实也难听懂。我点餐是很慢的，你确定吗？我跟他说你好，我是大张伟，我语速很慢的。反正我的意思就是说，其实都有这种中间的这个点餐呀、什么这种小事。但是你喜欢，我太喜欢了。我希望你能够一直走下去，太棒了。好，谢谢，爱你。我跟那个罗老师没有拍，我其实觉得子浩这段讲得很好，但是你用了2个道具，一张画和擦汗的那个纸巾，我觉得擦汗那个纸巾是有效果的，拿出那个画，其实我觉得效果不是特别的明显，我个人觉得它有效果，但是它这个只是因为动作好笑，但是这个内容本身，我觉得它其实没有达到那个后来擦汗的那个效果。是，其实子浩讲这些我还挺理解的，因为虽然我们所在的方言区大家都能听懂，但是我年轻时候有一个偏见，老觉得北方的作家写文章文字生动，然后南方的就不够生动，一直这么想。后来直到认识了一些南方的作家，他们说你这个就是北方文化自我中心。实际是因为我们普通话定了北方的语言，所以南方的作家不得不改用他们第2擅长的语言，不熟悉的语感。所以子浩说这个我特别能理解，因为我经历过这个认知的转变过程。但是没拍主要是上一场实在太精彩了。今天呢，因为还在同一个话题里，那我心里就会期待说能不能再突破一下，但基本上是平的，甚至是略有下降。对，来我们看，子浩第2场仍然选择了讲粤语，固定题目、固定方向。其实对于脱口秀演员是自己在给自己加码，但是我觉得子浩已经交了非常非常好的答卷。那么在子浩的表演结束之后，小丽回到舞台。在王小丽和子浩2个人的表演结束之后，我们来看一下王小丽和姜子浩最终的得票情况。祝贺姜子浩成功晋级，小丽232票，也是非常好的成绩，还要在待定区继续等待。子浩晋级。欢迎毛阵营的朋友，我太紧张了，让他看我下来。各位，我们这一场的表演到这儿就全部都结束了。现在一共5组演员成功晋级，其中有4组来自盾组，1位是毛组。目前盾组是4比1，暂时领先。再次感谢所有的脱口秀演员朋友给我们带来的精彩表演。接下来需要大家继续加油，我们也相信下面的表演只会更精彩。休息一下，马上回来。Yes。各位来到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第2季的第2赛段。我们这个赛段叫做矛与盾之战。此前我们向每个演员提问，脱口秀是你的矛还是你的盾？根据他们的回答，42位脱口秀演员组成了矛和盾2个阵营。大家可以看到，上排的是矛阵营，坐在下排的是盾阵营。目前矛阵营有4组完成了表演，而盾阵营有5组完成了表演。目前矛阵营晋级的只有1位，盾阵营现在已经有4组朋友晋级。接下来的比赛会更加精彩。那么现在马上要出场的是来自矛阵营的朋友。这位朋友很有意思，他经常很愤怒，他甚至于愤怒的让人有些不能理解。让我们掌声欢迎这位
一怒之下怒了一下的秋瑞。秋瑞。你们好，我是秋瑞。我确实是个比较爱生气的人，有时候那股邪火一来啊，我自己都难以理解啊。我一失眠真着急啊，我开始骂自己。我说你上班时候不挺困的吗？躺床上睡不着了？这时候给那些经常失眠的朋友发消息，他没回我，我更生气了。连你都睡着了，当时就有点理解舒适了，想给张怀民打电话。同事也知道我这个性格，去写节目的时候，为了能写出共鸣，就会把脾气差的嘉宾留给我。到我手里边的全是 rapper、乐评人、臭嘴大 V。我一进那个会议室，我都懵了。我说我是已经下地狱了吗？我本来开头这个段子就是给一个 rapper 写的，为啥最后没让他讲呢？我给他读完，他问我张怀民是哪个厂牌的。跟这帮脾气差的人工作不了啊，他们还吵架啊。我第一次当面看两个 rapper 对骂啊，我在旁边说实话有点不想拉架，我只想问他俩为啥不发歌 diss。我不是想激发冲突啊，我反而觉得解决冲突最好的办法就是比一下子。我们脱口秀圈这帮脱口秀演员为啥好管理啊？我们有排名。没节目之前，我们光雅线下的时候也是互相瞧不上。我就总问啊，为啥老让呼兰压轴啊？比了几年之后，呼兰永远是我最好的哥哥。排名摆在那儿你就没法不服了。你说你1年不服，2年不服，这个比赛7年了还不服？脱口秀比赛快让呼兰干成7擒孟获了。我们这帮货哈，比一次被擒一次，比一次被擒一次，擒完了他还放你，让你准备1年，再来他还擒你。我觉得诸葛亮有点侮辱人了，他擒你之前还帮你改稿。他比赛经验足啊，帮我们改稿的时候还鼓励我们啊，说没事儿，放轻松，我还没有稿呢。我一看他电脑确实是空的，就跟他去喝酒了。他回家熬一宿，第2天上台巨炸。我当时就觉得中计了，空稿计。我这次来比赛有点理解孟获第7次出征时候的心态了。输赢很重要吗？真的，人一旦放下输赢之后啊，你视野都开阔了。你们也知道，这2年对面也有个节目，好多人都觉得你们是不是得争个你死我活啊，打出个死活啥的，那是老板们要考虑的事儿。我作为演员，只觉得又多了一个跳槽的机会。之前上节目还要海选呢，今年全取消了。反正你不让我上，我就上那边。今年上节目还有奖金拿哈，多比1轮就多1个月年终奖。我不知道对面有没有奖金啊，但我觉得我这段播了，对面肯定就有了。咱就得让老板们搭起来才有好日子嘛。咱过得最好那几年，不就是互联网大厂互掐的时候吗？什么共享单车、网约车 battle，
谁在乎过他们的输赢啊？两边 APP 我都下，我都嫌他们打的时间太短了，打到我死多好啊！我现在特别希望他们能在医疗领域打起来，在我生命垂危的时候，这边大喊600块钱换肾不是梦，那边2000块钱致癌免预约，给第三家整急眼了，大手一挥，我这边看30秒广告能复活。你总在打车吃饭这种我花的钱的领域打多没意思啊！你们杀进房地产呢，把房价给我打下来。你要是6块钱卖我一套房哦，哎，就是盖一半烂尾了，我都说，哎，剩下的我自己来吧。你房子卖这个价，生意失败了还用出国躲着吗？你去谁家谁不给你一碗饭呢？你不像那个拼少少那个老板，他要来我家要饭哈，我就让他再邀请500个好友。别老教育我们打工人要有主人翁意识了。我现在不想当主人翁，我想当渔翁，鹬蚌相争里的渔翁。反正靠我自己这房子肯定是买不起了，只能守株待鹬蚌了。谢谢您，谢谢你们。秋瑞锁票通道开启。再次感谢秋瑞给大家带来的表演。爱秋瑞，太喜欢秋瑞了。就是秋瑞每回这个他特别解恨，你知道吧？就听着那种感觉特别解恨，而且秋瑞每回那个小尖下巴颏跟鸡的拨片似的，你知道，搁那梆梆缠别人。哎，但是真的平时爱生气吗？我觉得爱生气我还能再写好几篇。哎呦喂，哎，我觉得劝你养养鱼，你多看鱼就会舒心，因为鱼舒心啊。啊，然后就I'm sorry， 但是重点忍过这些，好，又成长了，对不对？好嘞，是的，成长了。但是我就觉得特别希望秋瑞一直让我们过瘾下去，好吧？期待你后边的稿了啊！了不起，了不起，了不起！好嘞。我特别喜欢秋瑞，就是他就是对全世界好像都不顺眼，看不顺眼。对，看哪儿都不服。对，然后呢？但是我觉得，反正在他之前，我没有对谁的生气这么的着迷。他就是甚至激发了我人性当中的某一种暗黑的别介，丢人。就类似吧，所以我每次都对他是充满期待的。他讲的内容我都特别喜欢。而且秋瑞的那个生气，其实表面上看好像是他在自己生气，其实他生气的所有点，都多多少少有社会大众的痛点。是的，社会的当下性，这点才是秋瑞真厉害的地方。我觉得今天秋瑞讲的非常好。他解决了我之前有一个我自己心里的一个困惑，就是在什么样的场合，这个内部梗能够到多内部，我们是能够接受的。我觉得刚刚秋瑞那我就完全能够接受，他其实围绕的就是呼兰。七情孟获，它一直是围绕这一点，但是我能够接受，就是因为他把这个梗作为一个工具，他通过这个工具让我们所有的人会觉得，哦，我们是一块儿的，就这每一个笑点我们都能够被涵盖在其中，就你没有把我排斥在外。有时候我们之所以会抗拒一个内部梗，是因为就会觉得，哦，你们几个人笑，我是外人，那种被隔离在外的感觉让人很不爽，你就会抗拒。但他刚刚做的那个特别好，所以我就觉得很爽的拍了灯。是好。今天我觉得他维持了一贯的鲜明的个人风格和高水准，唯一一个我感觉奇怪的，可能是我高度主观的想法，就我感觉他像是一个完整的东西走到了8、9成的时候，我在这儿就等着拍灯了，然后突然就没了。就是我其实想留在那儿可能会好玩一点，往后写就是会好笑就不好玩了。你想更意味深长一些？对，就想搞完喜剧搞多了，你就总想说点那些金句了，你总想。但我完全不担心，对你因为肯定能进去，对，完全不担心，一直走下去啊。好了，好，那么我们看一下教团的灯30票，请看最后的票数是
因为没有达到290票，所以现在盾组要开始抢麦了。我们现在准备倒计时。哎，有人站了。来呀，来呀，还有。没有就来了。哎，他感觉有一种等了他好久的感觉，就是。对于秋瑞来说，秋瑞觉得哇，真的好喜欢是你啊，对吧？就是因为这位朋友他有的时候怪怪的，有的时候还是怪怪的，但是总能在出其不意的地方让我们觉得好笑。掌声欢迎高寒。朋友们，还有2楼的朋友们，晚上好。然后我叫高寒。我是一个穷人，出生在东北一个农村，所以我上县城上高中的时候非常自卑。我感觉我跟县城小孩不一样，因为开学第1天，我同桌穿了双耐克，我穿了双阿迪达达斯。我不是口吃啊，那鞋就叫阿迪达达斯。然后我同桌就跟我炫耀，他说：“哎，我这鞋詹姆斯穿过。”我说：“啊，那跟你比不了，我这是新鞋。”我谁也没穿过。我说别人穿过你就别穿了，多埋汰呀。但他非常不屑，他说：“阿迪达达斯啊，你这甚至都不是莆田鞋，是假莆田鞋，是假的假鞋。”我说：“假的假鞋，那不就是真鞋吗？”哎，能穿就是真鞋呀。在我概念里，啥叫假鞋？就一双鞋买回家我一穿，我说：“哎，不是鞋，是巧克力呀。”啊，这是假鞋。但是，经常穿假鞋的朋友应该知道，如果青春期穿假鞋，那你人生完了。我同桌上课不听课，就盯着我的脚看。我真分不清，我说他到底是爱攀比还是恋足癖呀？我不理解他为啥对一双鞋这么在乎。他说：“高寒，我受不了假鞋，因为球鞋是我的信仰。”我说：“你这信的是啥教？邪教？”就我承认，我当时非常自卑，我怕他瞧不起我，我只能嘴硬，我说：“哎，不是钱的事儿。我就是爱假鞋，莆田是我的耶路撒冷。”哎，谢谢你告诉我啥是莆田，这是我人生第1次因为一个人爱上一座城。然后我心里还是知道这个穿假鞋不好嘛，我回家跟我妈说，我说：“妈，有同学瞧不起我，能不能给我买一双好鞋？”我妈说我虚荣，她说：“你告诉我，谁因为一双鞋成功了啊？谁因为一双鞋出人头地了？”我说：“可能是灰姑娘吧。”啊，灰姑娘太可怜了，她妈是后妈。但是我妈说啥？我妈说：“儿子啊，咱不跟她攀比，要比咱就跟她比学习。”我说：“你不是说不攀比吗？”然后我妈说了一段让我铭记一生的话，她说：“儿子，咱家就是穷，妈这辈子就这样了，所以你得学习，你让这个世界看看什么叫寒门贵子。”我说：“对呀，我有啥可自卑的？我可是寒门贵子，他不过是个婆罗门小兔崽子。”我一瞬间我醒了，我发誓一定要成为寒门贵子。第2天我跟我同桌说，我说我不跟你比鞋了，我要跟你比这学期期末考试的成绩。没比过。本来我们学习差不多，但是他补课了。家里有钱才能补课，命运能改变知识。我也想补课，但是那个课100块钱1节，要补课的话我就没钱买假鞋了。1节课上完就得光脚了，我无颜面对莆田父老了。你别说鞋了，多补2节课，我优裤子全没了。
我不敢在知识的海洋里遨游，因为我怕潮水退去，大家就知道了谁在裸泳啊。哎，我真觉得太荒唐了！一节课45分钟，100块钱，可以说是一寸光阴一寸金。一节课1寸金，他氪金。哎，这氪金玩家是不是专杀寒门贵子啊？哦，我是寒门贵子，他是寒门刽子手。哎，他家真是太有钱了，就是其实他是一个官二代，他能靠他爸，那我能靠谁呀？我真越想越难受。我说这怎么，我就感觉自己配不上他，就跟他比成绩，就像跟他结婚，不是2个人的事儿，是2个家庭的事儿。所以，我感觉我同桌他可能也不是说瞧不起我这个鞋，他是瞧不起我这个人。就算我穿一双真鞋，我告诉他，我说我穿的是真的，他也只会说一句，他说啊，真的吗？我不信。这个段子我线下也会讲。有个特别善良的观众，他私信我，他说高寒，你太可怜了，我心疼你。不要心疼我，我站在这儿马上就要成为一个明星了，你心疼我干什么啊？而且这个事儿我已经完全释怀了，它不过是发生在那个小县城的一件小事儿。现在我已经出来了，然后他爸也进去了。讲到这个，谢谢你们。他就是又天真又纯粹，然后充满了那个矛盾，但是又不顾一切。我太喜欢他了。高寒的锁票通道开启。再次掌声送给高寒。高寒第一轮刚讲过那个养鸡场是怎么倒了的故事啊，对。然后到了第2轮开始讲这个假鞋的事儿，为什么第2轮选择这个题目？看心情，想讲啥都行。我觉得在这场2个人比赛当中，我觉得高寒其实他表现是更好的，但其实有一点他最后处理的非常好。就我到听到2/3的时候，我其实开始是有点难受的，但他最后那个梗就把我这个难受给破了。我觉得这是脱口秀它特别好的一点。我就指望这梗呢。所以我就觉得真的是嘴欠哈，什么都来一句。哎，为什么就是毅然决然站起来要 PK？怎么这么困了？是为情所困还是什么呀？是怎么就困了？就是在那儿待着，说哎呦，秋瑞让我听困了，是这意思吧？我去年说了，我一直得躺着嘛。我今年的生活还是没有变，我还是一直得躺着。然后我下午也在那录，我就感觉有点累，我想就是赶紧能休息。我在那老紧张，我就想下一个会不会抽到我什么之类的。就是想释放啊，释放啊，明白。对，你总结的非常好，和高寒对话，很艰难，没事。罗老师，我刚才听的时候感觉好像有一些气口啊，节奏好像没有特别丝滑，是吧？是我就是紧张，我不知道，我以为我站这个台上已经站了，这是第4次了，但是我还是很紧张，我不知道为啥。你本着这次这么强，有什么不自信的呢？因为其实我判断不了。我判断不了，我们是不是能接受你那么高水准的文本？那不。哎，卢老师，你不能把我的心里话说出来啊！我不，哎，他就是我得老带着一股高傲啊！我不知道这个观众能不能就是接受，因为我是那种如果观众不接我的话，我就是会凉整场那种，所以我就也害怕。由于你说的类似原因，可能有一些没有特别丝滑表演上，但文本仍然是无敌的，特别精妙。那也没到那个程度吧，明白？那你要这么凡尔赛的话，我们被迫说一些心里话了啊。就中间也有些烂梗啊，就是这粒老鼠屎很神奇的没有坏掉这锅汤。对，
但真的这个文本特别精妙，非常好。对，我作为观众，我是特别乐于看到秋瑞跟高寒之间的这样的一个对抗，因为在我心目中当中，秋瑞非常狠，然后没想到高寒更狠。高寒也很狠。对，所以我觉得他们两个在一起比拼，我觉得特别有意思。嗯，另外一个，其实我在上一场的时候，我就发现高寒说话的一个他个人的特点，动作和他的一个有点口音着，我在想为什么这个感觉这么熟悉呢？我就一直在搜索我的脑容量里面，我是不是有这样的朋友？谁？那个人叫李荣浩。是哦，真的，他说话跟他好像。是吗？李荣浩说话就是这样，而且他也喜欢有一些梗，然后他也喜欢开玩笑。我这个真是自卫，就是防御，我真就是紧张，我这个不是要攻击谁。对你这身板也攻击不了谁啊。是。小四爷怎么评价今天高寒的这个？就是因为上一轮他是讲他是个富二代，然后我是个穷二代，然后 PK 我赢了嘛。然后没想到他可能就转换思路了吧？可能，对，这都连着的，破完场就直接就穿假鞋。穿假鞋不是你家里破产的时候你多大？6岁。对呀，所以其实严格意义上他是富二代是穷二代有点模糊。感觉他的经济水平确实忽上忽下啊，可能是。我想听一下海源老师对于高寒这段表演的评价。高寒那种气质非常特别，然后就是他看起来在讲他贫穷，但是他其实文本里面有一种卖弄感。对，就是他在卖弄他对文字的那种运用，然后所以有一种非常特别的气质，厉害。好的，谢谢海源。这个事儿在我高中真实的发生，然后我确实也自卑。我现在也有时刻会自卑，但我不管是曾经的自卑还是现在的自卑，我都老忘，因为我现在过得很幸福。有计时品，我可以试电去试一下。所以我同学他应该不是。我是一个穷人。但是录节目，因为要录节目，不知道他在干嘛，但是你又觉得很好笑。他平常说话也这样，特高调、特拽、特狂，但他本人又是那种病殃殃、懒懒的样子。都很厉害，但是一定会有去留。来，秋瑞，请回到台上。秋瑞和高寒在校团的票数当中差着1灯。哇哦！秋瑞和高寒的票数分别是哇，这个好难猜啊！是，但才多10票。对，这说不准。哇，厉害，3分啊！最接近的是最接近的一次强对决。我们首先要祝贺高寒顺利晋级，秋瑞需要在等候区继续等待。厉害，你这个赖赖唧唧的气质也太迷人了。有点慌张了，慌张。幸好你来了，不然连个说话的。高寒有点出乎我意料，那个底感真挺好，他演的挺上，但是我感觉没有往年的他好。如果就是几年前的秋瑞站在今天那个台上，会打败今天的秋瑞。他在变样的骂我老，没变样，就是自己也说那个。接下来要出场的又是盾阵营。下面要出场的这位朋友来自新疆，上一轮他给我们的印象是又酷又好笑，那么这一轮他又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故事？掌声欢迎小帕。哎，谢谢啊！大家好，我叫小帕，我是维吾尔族。哎，谢谢。我觉得普通话特别难，真的，我一直在琢磨别人到底是什么意思。之前有一个女孩，她在厕所，她问我：“你有面包吗？”
后来我才知道，面包是指卫生巾，但依旧到今天，我都坚定地认为卫生巾这个东西，它就应该因地制宜的在新疆叫馕，在上海叫贝果吧，可能。现在坏就坏在这个普通话好了，而我又是一个非常在意别人怎么说我、怎么评价我的人，所以我日常最害怕听到的一句话就是小帕，我看过你演出，因为我会很紧张，我不知道他接下来会说什么，他说什么我都会往心里去，我咬紧牙关，下颌线都会清晰一点，我就这么瞪着他，他但凡说句小帕你还行啊，我整个人立马就。我之前也被人给过差评骂过，那段时间毫不夸张的讲，我吃饭睡觉脑子里都是这个人，睁眼闭眼都是他，好奇怪，凭什么他 diss 我，我居然有点 miss 他。英语也还行啊。我日常生活里也这样，之前逛街看到一瓶擦脸油要3500块钱，我当时第一反应，哦，这么贵。我想那买不起，咱们蹭一蹭看一看，长长见识嘛。我试了一下才发现，无论是质地、包装还是味道，我都好喜欢。但我又买不起，我就开始有点自卑了。好死不死，这个时候售货员问了我一句，他问我说：“哎，你感觉怎么样？”我感觉怎么样？我感觉自己像一个破了防的渣男，本来只想玩一玩，结果陷进去了。但我深知自己配不上他，所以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就是诋毁他。他问我，哎，你感觉怎么样？我不可能跟他讲穷没有钱，对吧？我只能跟他讲，我说你这个东西啊，一般吧，普通，我们村都没人用。我就打算走了，心虚啊，心虚啊！当然走之前为了体面，还留下了一句渣男式的承诺，那句话你们肯定也听过，我说我转一圈再回来。结果售货员人家道行深好吗？他看我要走了，啊，指着我的脸，看着我的眼睛，他跟我说，哎，我发现你有点，他这个。还没有结束，我整个人就开始紧张了。但转念一想，大家想啊，我靠说话吃饭的，他今天要是敢骂我，我骂死他。我不光今天骂他，我还要写段子骂他，然后把那个段子拿到台上去讲，赚钱买那个擦脸油。我都想好了，我当时就这么瞪着他。没想到他指着我的脸，看着我的眼睛，他跟我说：“哎，我发现你有点像 idol。”我就。包起来！我祖上3代都没人用过这么金贵的护肤品。如果硬要说我祖上有可能有人用过同等金贵的护肤品，我唯一能想到的还是香妃。就这个擦脸油，它有魔力，我跟你们讲，我还没有把它拧开盖子往脸上抹，我紧紧就把它攥在手里啊，它就已经开始修复我了。它修复的都不是我的皮肤，它修复的是我脆弱的自尊。我特别容易因为别人的一句话就自我否定了。以前别人要是跟我说，哎，小帕，我觉得你段子不好笑，我可能就把自己关在屋子里一哭一天了。但是自从我把这个擦脸油攥在手里的那一刻起，胆敢再有人过来跟我说，哎，小帕，我觉得你段子不好笑，我第一反应都是，我面上3500。我想炫耀，我想让所有人都知道，包括香妃。但我不好意思，因为炫耀这件事情我也会在乎别人的评价，所以炫耀在我这儿，它就跟暗恋一样，我怕别人看出来，我更怕别人看不出来，所以就只能那天晚上发那个朋友圈的时候，把那个擦脸油放在一个既显眼又不显眼的角落里，配文只能说一句：今夜的风有些喧嚣。这个擦脸油我只舍得用在脸上。我只舍得用在脸上，因为我觉得脸好看就行了呀，脖子无所谓哦，无所谓，我有的是高领毛衣。所以细心的朋友也能发现我的变美思路大概就是先让一部分皮肤美起来，再把另外一部分皮肤围起来，一些简单的面子工程，把钱花在别人看得见的地方。真的，我每次抹这个擦脸油，就毫不夸张地讲，我会对着镜子以我的下颌为分界线，我只会拿它来抹我的脸。如果哪天不小心抹着抹着走神了，抹到脖子上了，那种感觉太难受了，就跟抹了脖子一样难受。苦学普通话这么多年，就是为了这一刻，朋友们。擦脸油用完了，皮肤上说实话没有太多任何肉眼可见的变化。我就琢磨为什么，后来琢磨明白了，面子工程嘛。
注定是要烂尾的。我非常反思，我为什么会那么义无反顾地跳入这个消费主义的陷阱里？因为这帮鼓吹消费主义的资本家，他说话是真好听啊！我的天，我都不敢想我父母这么跟我说话。我小时候在家里想要点什么，我说妈，我想要，我话还没说，我妈就是要什么要，就你屁事儿多，别人咋不要？资本家一张嘴，你值得拥有。大家要注意，资本家的每一句话都在暗中标好了价格。家里恶语伤人6月寒，外面良言一句3500。以前我在公司上班的时候，我们老板只要稍微在我耳朵跟前良言我2句，夸我2句，我就哐哐干活，加班费都不敢提，钱什么钱？我活的就是一个好评返现。也有人问我说：“小帕，这些陷阱你都已经看得很清楚了，你还会去买那么贵的擦脸油吗？”我再也不会去专柜买那么贵的擦脸油了，我会用美团闪购，更方便，30分钟就能收到。这句话也标好了价格。有人劝我说：“哎，你不要那么在意别人的评价，怎么可能？我从小到大看到的世界就是在意别人评价的。白雪公主她后妈，整个故事里最有权势的人，没有人敢否定她。她在乎一个镜子的看法，但我依旧羡慕她。她在乎归在乎，她敢直接指着那个魔镜的鼻子问谁是最美的女人。我不敢，我渴望别人的认同，但我害怕被否定。我到了那个魔镜跟前，顶多就是魔镜啊，你忙吧。”哎，这个镜子也王八蛋啊！他跟那个皇后都四目相对了，你说2句漂亮话就完了吗？他还偏要说白雪公主比你更好看，才艺捧一的玩意儿，啥魔镜，顶多算个瓷镜。我尝试跟朋友诉苦我的这种非常不健康的心理状态，我总是把我的自我认同建立在别人对我的认同之上。我朋友看着我说：“你知道吗，小帕，你看起来不像是那种人，你看起来像是那种会杀人的人。没想到你内核这样不稳。谁杀人是因为内核太稳了呢？那些真的能杀人的人，他也在意别人的评价呀。比如皇帝唐太宗，他也在意魏征的看法。他有多在意？他甚至说魏征是我的一面镜子，为此还写出了‘以人为镜，可以明得失’这样的句子。当年学到这儿，我脑子里就有一个画面：唐太宗天天跑到魏征跟前，魏征，谁是世界上最好的皇帝啊？我渴望得到别人的认可，我只有在别人认可我的时候，我才会觉得自己还行。所以我会努力在别人面前展示出自己最好的一面。真的，今天这个妆我花了3个小时。我的稿子改了60多遍，这身应该是我第5套型后吧。就我真的卯足了劲儿，就这种站在台上，结果上台前导演跟我说：“小帕，你不要太在意观众对你的看法。”那我干嘛来了？脱口秀比赛比的就是观众的看法和评价，因为这个东西它不像体育竞技类的比赛有客观的评价标准，对吧？你从来没有听说过一个人评价一个段子说：“哦，他这个段子10环。”没有这种东西，所以我在意。不光我在意，导演你比我更在意，因为你卯足劲儿想在爱奇艺面前展示最好的腾讯。哎，就这种卯足了劲儿想在对方面前展示自己最好一面的，何尝不是一种爱呢？所以这个 CP 名我都想好了，就叫疼爱 CP。感谢你们今天所有的笑声和掌声，你们根本想象不到这件事情对我来说意义会有多大。但如果你们不笑，我可能会死在台上。但我死在台上，你们也不用担心好吗？我不需要什么心肺复苏啊，什么除颤120 ICU， 我通通都不需要。找2个嗓门大的在我耳朵边上喊：“小帕，你段子好好笑，像爱豆。”加油，小帕，谢谢。这面维稳之盾，死死地守住了防线。小帕，锁票通道开启。掌声送给小帕。小帕在分阵营的时候，你为什么觉得脱口秀是你的盾？因为我特别易碎。真的，我虽然表面看起来不是这样，但我真的就超柔软。我需要有一个东西保护我，我需要有一个东西能让我躲在它后面，去远离这个世界一小会儿。你表面上看确实
不是一个可能特别在乎别人评价的人。我说表面上看，对对，我超在乎，其实，我超在乎，其实。你太棒了，小明，哇，太棒了！你知道有一种叫敞开一切拥抱世界，他是敞开一切刺痛这个世界，就是那种感觉。我虽然喜欢别人认可我，但是我不敢跟别人说我希望别人认可我。他就是在那说，我就是需要别人认可我，特别有力量。我觉得脱口秀对你来说，就是它不是个工具，是个武器。我觉得特别了不起，非常的棒啊！谢谢谢谢。我刚刚在听小帕讲这个评价的时候，我在想，你比如说你很在意别人的评价，但是你还是会去，比如说会看会听别人的评价。我刚入行那会儿，就是我甚至会把别人对我的好评偷偷的截下来，然后放到一个备忘录里面。那个备忘录的名字就叫强心针，就是那种难过的时候拿出来看一看。但现在差不多2年已经不干这个事儿了，因为骂我的人也有那么几个了。因为我问这个问题的原因是我们可能每个人都会面临这种不好的评价。对。那可能对于我来说，我觉得我还没有你勇敢，我可能有的时候我会选择不看。因为我觉得可能它会影响我的整个人的状态，或者影响我近几天的一个心情，那我可能就选择我就无视，我跟不看了。但是我觉得你可能比我勇敢。谢谢。我觉得小帕今天表现得非常棒。非常好。首先我觉得所有的人我们都一样，就没有人会不在意别人的看法。对。所以那你就所谓择善而从，就是你听那些能够给你正向和鼓励的。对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好处吧，因为我在意别人的评价，好的坏的我都在意。你可能就是一篇 report 就能把我打倒，但你要想让我站起来，也就2句话的事儿，就比较有弹性，就活得比较有弹性。首先我要说一下，就是你说我们说的好话，你是相信的，对吧？坏话我也不想听。他会把咱们话搁在文件夹里啊。那我必须手把着良心说，上一场的表现是我在这个舞台上见过最酷的女选手。谢谢。对，这个是实话。然后今天的话，我觉得整个脚本是很好的，然后谈这个叫什么消费主义陷阱这个话题也是我特别喜欢的话题。但我为什么最后没拍，是我感觉稍微有点用力，比较着急啊，尤其是前半段的时候，我有那个感觉，所以我刚才犹豫了半天就没有拍。那我后边想了一下，我非常后悔没拍这个灯。小帕，首先这是超高认可，罗老师说他后悔没拍灯，这个很厉害的。谢谢4位笑笑团的评价，小帕给我们带来了一段让全场都炸了的表演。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小帕的表演结束之后，他能不能直接晋级？请看。那么接下来，毛组的朋友们，抢麦倒计时。哎，我们这么怂的一群人，等着抽球吧。雪冰上次给我们带来了精彩的表现，走出了独特的赛道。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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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非常想听听雪冰对生活的其他分享。小帕休息，掌声欢迎雪冰。Hello， 大家好，我是雪冰。你们好，你们好。还是得先跟大家解释一下啊，这个胳膊是小时候一次意外，高压电啊，就咱不要紧张好吧？你们紧张，咱是像募捐一样啊。松一点，松一点。确实啊，有个朋友刚看到我有点紧张，我也理解啊，可能也不光是因为胳膊，我这个人就是长得有点凶啊，而且说话的时候不自觉的呢喜欢皱眉，一皱眉显得人更凶了。之前其实想过一些办法想解决这个问题，真的，我特别希望就是我一上台吧，给大家一种可爱的感觉。这就是我想到的办法。我上一轮表现其实还不错，然后讲完了下台就有这个演员呢夸我，说：“哎呀，斌哥呀，演得太炸了，你也这么炸，我们怎么接呀？”我说：“不好接是吧？”他当年医院的大夫也这么说的。今天跟大家聊聊工作，聊工作。我之前呢是在一家福利企业工作过一段时间，
给不了解的朋友大概解释一下，福利企业呢是这个由民政部门主导设立的，以集中安置残疾人就业为目的的社会福利型企业。它安置残疾人的比例呢不能低于25%，然后人数呢不能少于10人。实话讲，我觉得按现在脱口秀行业发展的趋势，我觉得用不了几年，咱也能办个福利企业了。这不每年都有新增的残疾人名额吗？对吧？到时候节目就叫脱口秀和他的残疾人朋友。喜剧之王单手记是吧？真的想想就刺激是吧？到时候让黑灯当董事长，小佳当 CEO， 我给他俩打下手，当左膀左臂是吧？一般企业啊，其实面试呢是看简历，福利企业不一样，福利企业看残疾证。真的，这些福利企业，我这个残疾证可比一般的简历耀眼多了。什么3岁琴棋书画呀，16岁清华北大呀，我5岁摸高压电啊，相当耀眼。但其实进厂容易安排工作不太容易。确实适合我的工作不多，大部分都是手工活。然后呢，老板想来想去呢，给我安排了一个管理工作，让我管理车间。一不小心还成了领导，应了那句话吗？啥也干不了，只能当领导。刚开始还有点膨胀我心说，我当领导那还不得一手遮天呢干了几天发现不对劲儿，就是个傀儡，没什么实权，每天就是给老板呢跑腿和传话。其实后来知道，老板这么安排也有他的想法。他觉得我可能跟车间里的残疾人呢有共同话题毕竟都有残疾证嘛，这叫以残治残。老板说我口才好，让我每天早上呢给这个员工呢开动员会，打鸡血喊口号。那一半都是聋哑人，我喊给谁听啊？老板脑子转得快，转太快了，他让我学手语。多荒唐！让我学手语，我说老板，你不怕我学完手以后说了上句没下句啊？说真的，当时车间里的很多工作呢，确实是残疾人呢更适合一点。你比如说这个聋哑人真的干活就特别的专注上班时间从来不聊八卦，咱一聊天手里活就停了嘛。当然，车间里呢是这个计件工资本来说的是多劳多得嘛，激发员工的这个工作积极性。但是当大家的工资呢真的提高了，老板又会背后里搞小动作，他偷偷改那个算法，把大家的工资呢再降回到3000块钱都不够买瓶擦脸油的，是吧？真的不得不说就是我们老板在降本增效这一块真的从来不搞歧视。平等的剥削所有人，那个公司就围绕着那个3000点涨涨跌跌，时间长了，真的大家有一种看似在上班，实际在炒股的感觉，是吧？一开始我还不明白，你说就这么不透明的制度，还能有人在这工作10多年，为啥呀？还能为啥？都被套牢了呗，是吧？每天最轻松呢是午餐时间，大家呢围坐在一起聊天特别开心，真的那个画面特别温馨。你就感觉像是杨过领着江南七怪团建，真的有时候我就想，你说就我们这个豪华阵容，那随便找个步行街一趟，不得月入3000吗？是吧？但其实这么想吧，格局有点小了。相比这个赚钱，其实福利企业还给残疾人提供了一个最重要的东西其实就是尊严。当时在福利企业里边，其实很多的残疾人找到了适合自己的工作。然后自力更生养家糊口，靠自己勤劳的双手或者单手而且福利企业其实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优势，就是有这个税收优惠政策。有一年嘛，就是很多的企业效益不好都倒闭了，我们厂子愣是靠这个残疾人补贴活下来了现在干得还不错老板现在混得也挺好，有吃有喝。就让我想到了一句话，叫变身罗琦者必是养了残疾人最后呼吁一下，我觉得这么好的政策咱别浪费，对吧？
我还是希望社会上呢多一些福利企业，多给残疾人一些工作的机会。只要你愿意收留这些折翼的天使，我们就做你的天使投资人。谢谢大家，我是雪冰。哎，咱们这边有戏了。掌声送给雪冰，锁票倒计时。再次掌声送给雪冰。你选阵营的时候是选的毛？我选的是毛，对。为什么？因为我觉得我其实现在我不小了，我86年，今年已经快40了。我觉得前半生都是在隐藏自己，或者说在就是尽量想方设法的把自己藏起来，不让大家看到吧，因为都有那种就是像病耻感那种感觉。但是我觉得讲完脱口秀之后，我想开了啊，我觉得我想后半生活得勇敢一点啊，我想突破一下自己吧，勇往直前一点。特别棒，特别棒。大老师拍灯的瞬间是喜剧单手记，我快笑炸了，然后大老师就疯了，我真的是笑得我鼻泡都快出来了，刚刚那一下，我说太厉害了。然后还有那个后边那块也太逗了，说那个弄手语有上句没下句。就我刚才从逻辑上有点纳闷，因为我没学过手语嘛。如果只有一个打的话，是有一上句没下句，还是会影响偏旁部首，还是就比如说会不会把徐浩伦打成预告 B 什么的，或者是说那个对联只能打上半联，就是下半联没有。这个解释一下，严格来讲，其实是一个手，就是有些词就是打不出来的，没有那么严谨。这个段子，他能把悲惨的事儿让我们笑得毫无负担，这个是特别厉害的功力。是的，是的，而且我觉得他文本是很缜密的，非常缜密的。而且雪冰本身，因为我们是在台上4个人像看连续剧一样，有第1集铺垫之后，其实我们是已经没有负担，然后加上他本身特别有喜感，很亲切，所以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棒的一次比赛。上一场你表现也特别精彩，哎，感谢。然后这场比上次还有突破，因为一般选手们打比赛的时候，战术上会把第一场弄最强的，比较炸的一个，然后第2场会下来一点点。对，但他第2场更强，所以我期待你后边一路能越来越强。好，感谢。重点是在于，就是我觉得就是哎呀，就是有一个给人力量，特别释放。因为很多那个脱口秀还有讲笑话、幽默都是先制造紧张感，然后释放。你直接上来就有一个这个是吧？对，直接一点嘛。再次把掌声送给张老师，我还最后说一句，随便。哎，我最后再说一句吧，就是我觉得给我们这个毛阵营的加个油吧，就是鼓个气儿吧。咱是毛啊，怕什么呀？对不对？咱得干他们盾呐，是吧？希望大家后边给点力，好吧？来，小帕回到场上，我们来看一下毛阵营和盾阵营晋级的局面会不会有所改观。来看一下小帕和雪冰得票情况。雪冰的赢了，我们觉得小帕赢。我觉得不准。哦呦，好了，回去坐着吧。恭喜小帕274票成功的晋级到下一轮，雪冰266票，非常优秀的成绩。再次把掌声送给雪冰和小帕。来了，可路，太了不起了，太了不起了，给大家打个样，太棒了，太棒了，挺好。确实有很多的一些残疾人员工觉得我好像自己不行，我不自信。我也挺希望，其实通过这篇稿子，能展现出自己的一个自信的状态，让他们知道，就是咱们其实什么都不差啊，只要拿出自信来，好好干，在很多的领域里边，我觉得都能表现得很好。希望能给他们带来力量吧。那么，因为刚才又是盾组成功的晋级，所以仍然是盾组派人出战。盾组的这位我挺喜欢的，上次就是一根韧带让他弄出来了段子炸裂的声音，今天他打算继续和大家分享生活。掌声有请何广智。
谢，大家好，我是广志。好嘞，可以了，非常谢谢你们真的热情啊！大家应该能感觉得出来，就比赛挺让人焦虑的嘛。还好去年我学会了喝酒，喝酒确实会让很多事情变得简单。我天天纠结我的脱口秀受众都在哪儿呀？都在酒里了。真的喝了半年，特别的开心。去体检，甲状腺结节都没了，然后脂肪肝了。没有办法，我觉得现在大家在这种高压的环境下上班，你就只能从脂肪肝和结节两个病中2选1。但话也不能这么绝对啊。我也有同事是那种绝对委屈自己的，有情绪就要发泄出来。他就没有脂肪肝，也没有结节，然后现在也没有劳务合同。我选脂肪肝，因为这听上去就是个富贵病。我们老板就有这个病。他平时吃的太腻了，因为脱口秀蛋糕都让他吃了。看到老板那个报告，我也纳闷儿，我说我们付出的不是血汗吗？怎么到他那里成油水了？我朋友说很简单，这个工艺过程叫压榨。我还回忆，我说这压榨是化学反应还是物理反应呀？我朋友说这得向有关部门反映。厉害！甲状腺结节一听就是个窝囊病，感觉这个人天天受气还不敢撒。当然了，有结的朋友，你们听完这个段子也不要生气哈，不然结节还得长。我体检是我的同事放劝我去的，因为放的体检报告有问题，但他没想着锻炼，没想着找医生，他想找个垫背的。而这个事儿不会有任何心理负担。因为劝人体检这个行为太做好了，就我要查出来没有问题，那我就放心了；我查出来有问题，那我就放心了。我的体检报告比放好，他更难受了，说你确定你一点问题都没有吗？你报告看清楚了吗？是不是视力有问题呀？哎，你把报告拿过来给我看看，我看看。你看你还说你自己没有问题，你偏瘦，你完蛋了！再这么发展下去。穿衣服有你好看的。你们肯定好奇放哥到底查出来啥了，让他如此担心。就别的我不知道，良心肯定是坏了。但我发现我能理解放，就为啥我的报告没有问题，因为有问题的我没给他看，我怕他一高兴我病再好了。我有轻度脂肪肝，我发现我看到报告之后的第一反应竟然也不是找医生，我是找毛豆。够用了，真好使。因为毛豆那个体型一定是脂肪肝，他那个脂肪肝都不用激光扫，余光一扫就行。这好，余光能扫到。我赶紧给毛豆打电话，我说哥，公司体检赶紧去吧，这拖久了对身体不好，对我的身体不好。他说没有时间去。我说那你上次体检都有什么问题啊？他说什么甲状腺结节、窦性心律不齐、骨密度低。我说就这仨，他说就这仨没有，其他都有。全都有，还有毛孔。怎么说呢？跟毛豆通完电话之后，我开了瓶酒，我觉得我的肝没有问题。就我现在喝酒只跟脂肪肝一起喝，下酒菜不用什么花生瓜子来个毛豆就行。毛豆是重度脂肪肝，就怎么说，就只要他还能喝，我就没事儿。他应该喝不过我，他要能喝得过我，应该活不过我。他揍我，开开心心的啊！甲状腺又大了，他对今天受伤害太多。不知道是不是年龄到了的原因，我现在每次体检前都特别的紧张，感觉体检前的那天晚上，我的大脑就在着急所有的器官开会，就各部门都注意啊，明天都给我拿出来最好的状态迎接检查。谁要是被查出来有问题，我就拿谁开刀。各部门都自己把屁股擦干净啊，但是也别总擦，因为那里已经有血的教训了。怎么乱七八糟？但其实公司那个体检也查不出来太多问题，因为我发现企业体检只检查核心器官，总的来说就是一句话，能保证你正常上班就行。当然每公司能上班的标准也不一样，那有的必须是体检报告完全没问题才可以，
有的是体检报告没有大问题才可以。我之前在流水线上班，你只要能去体检就没有问题。你个人买的套餐是很全面的，还有什么骨密度检测，公司是不会查这个的，因为骨密度低并不影响正常上班，而且从公司管理的角度讲，领导就喜欢软骨头。我当然去测了骨密度有点低，是个软骨头。当然这个其实也不用去医院测了，就是平时开会的时候也能看得出来。我们公司还算是良心企业了，除了每年的常规体检，甚至我们还比别的公司多一项，比如我们害怕那个体检机构的数据不准，就我们的尿常规一般在专业机构做。对。我们也很谨慎，就害怕谁不小心一泡尿给行业浇灭了。说的什么玩意儿？我是会定期体检的人，我还见过那种常年不体检的。我不知道你们身边有没有这种人。之前认识一个玩摇滚的哥们儿，他7年没有体检了。我说哥，那你7年不体检，你不担心吗？他说没事，摇滚不死。我说那你不害怕生病吗？我没病，是这个时代病了。聊不了。你确实也很难想象玩摇滚的去体检是个什么画面。他必须得不在乎，他要在乎的话，他就不酷了。就比如医生给他量血压，说：“哎，你这个血压有一点高。”你就说造不造就完了。而你玩摇滚，什么病都没有查出来，也很尴尬。拿机器一扫，一个结都没有。不是哥们儿，你的愤怒呢？我真的觉得那个画面很违和，是吧？平时皮衣皮裤，是吧？黄头发，每天都特别的燥，天天我要干翻这个世界，是吧？天天对这个世界比手指。结果进去之后发现有一个项目叫肛门指检，你观察就会发现，从肛门指检走出来的每一个人都老实了不少，那个表情就跟玩摇滚的上完乐队的夏天一样。去之前都觉得自己不得志，我怎么就不得志呢？回来之后内外都得志了。你要问他得志是什么感受呀？痛痒，赶紧买了条新裤子。谢谢大家。他玩文字玩太厉害了，这感觉应该玩很久了呢。哦，厉害，冠军！冠军！来，变成口号，变成手中的行动啊 ！OK 键确认，何广智锁票通道开启。再次掌声送给广智。哇塞！我当时在想，我说要汪峰去体检去，太逗了。人家问他说：“汪老师，您最近是不是有疲惫？”现在我有些倦了。我本来写了一个把我埋在春天里的梗什么的之类的那种，是吧？我就觉得一定会有这些好玩的延伸啊。然后，哎，怎么做到的？怎么这么密啊？这个梗，觉不觉得广智这一季比上一季大突破？我觉得这要成仙了，这个人已经要。没。我觉得他就是超级进化了，脱胎换骨。我觉得何广智现在在我心目中是个手电筒，屋里黑了，他照哪亮，你知道吗？他只要说句话，咣叽这儿就已经亮了。为什么？是哪儿开光了？是怎么这么厉害啊？因为我讲的这些事儿其实都是真事儿，就是那个7年没有体检的朋友就在现场，天儿哥。就是过载喜剧的主理人方小天儿，然后他跟我说他7年没有体检了，我就把他写进去了。哦，7年是真事假事哥，你这是真事哦，真事是吧？现在应该有8年了，现在对，去年7年。不，赶紧去看看吧，就8年。对，到第9年不用体检了，这也没了，就是。我太厉害了，怎么回事？这个人哇，密集恐惧症听不了这个，我太密集了，我。广智特别厉害，如果你把体检的一类的脱口秀你都听一遍的话，就别的人讲都是一样的，他就是讲模仿那个体检的过程，特别是男性体检的话，他就会讲那个，比如说前列腺呐、什么，就那种动作会很搞笑。广智是唯一的一个，他只是从体检，然后会引申出很多旁支，然后每一个旁支上面都有他的一个表达，
不仅是梗，还有表达，这个非常有意思。我特别同意李宇春讲的，就是你觉得广智好像真的是进化到了2.0、3.0的时代。对，他已经开始到了随心所欲的程度，真的张口就来了，感觉也挺费劲这稿子其实。哎，你想过你演这么好，罗永浩老师下场再一看，说你上回演的有那么好，这一次对，其实我也挺担心的，因为那稿子其实磨了很久，就下一场有可能就很拉了，也非常有可能是。我们这个舞台上，他算老一辈艺术家了，因为对这么多年了，传统手艺。然后我们有一批广智的忠实粉丝，一直对他没有拿过大王感到愤愤不平啊。因为这个舞台的历史上拿过大王的有跟广智差不多水平的，没有高于他的水平的。啊，没有。但是我们这些热爱广智的粉丝，多年来一直有一个顾虑，就是说，因为你在穷鬼赛道上做的太成功了。所以大家很担心，说你富了以后，这个穷鬼赛道肯定是守不住了。守得住就得靠不要脸才能守得住，所以一直很担心。然后这个赛季第一场开始，上一个赛季的尾巴其实已经在转型了，第一场就转型特别成功且非常炸。然后休息的时候，上次录制，我跟他说就恭喜他，因为打开了一个新的局面，然后表演的也非常成功。然后大家都知道广智是一个温和谦逊的人，但不知道吃错了什么药，他当时就很横的跟我说，这是我这个赛季本子最差的一个。我说大话呢，其实也是。对，所以我真的打心眼里就是佩服你们这些老一辈艺术家，还能在创作上实现突破，甚至是脱胎换骨般的突破，这个太可贵了。而且我有信心，他这个出去以后，在网上可能会有好几个上热搜的。对，必须因为梗太密和太高级了。对，而且我怀疑痛仰乐队很后悔他们改了名字。我年轻的时候，痛仰叫痛苦的信仰，对，是他中途改名叫痛仰，但是你这个传播开以后，我相信他们一定会后悔。他只是图省事儿改成了痛仰，结果被你歪曲成这样。就是不会告我吧？这个。我们现在最关心的是，广智这么精彩的这段表演之后，是否能够直接晋级？过了290以上，肯定直通了。这别 call 他吧，太傻了。看一下广智的得票情况。这篇稿子对我来讲是一个大的突破，所以如果他能成功的话，就证明我离了贫穷这个话题，我也能站得住在这个舞台上。哦，293。哦，293。天哪，这不会是介绍看吧？293，我的妈！盾太狠了，气势已经打出来了。对，厉害！祝贺何广智293票直接晋级。太牛，彪哥，你忒牛！哎呦喂，还得是教练啊！我觉得广智给了我一个很好的榜样，就你不要拘泥于之前一些好段子对你的束缚里边，你大胆的挣脱。广智一直崇尚的是技术，他不崇尚所谓天才给他的一些灵光乍现的东西。他觉得只要我的技术达到一定水平，来一个60分及格的灵感，我都可以给他加工到100分。所以我很佩服他这一点。哎，怎么全是盾？目前为止，毛阵营只有姜子浩，毛要加油。马上出场的仍然来自盾阵营。这位朋友大家很熟悉，他是一个自媒体的博主，去年是美食探店，今年他把探店的领域延伸的更加广阔。毛豆，掌声欢迎毛豆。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叫毛豆，确实有脂肪肝，确实，我做过 B 超，都没怎么找着我的肝，真的，全是脂肪。我去年讲过我正在减肥，还讲过我是个美食探店博主嘛，都失败了。对，我说我减肥那个倒霉平台是真的听进去了，一个商单都不给我派了，我现在又肥又穷。
导演也很着急，最近在上海比赛，导演跟我说，你要不挑战一下最近上海很火那个埃及木乃伊。我说上海是洋气哈，吃的越来越杂了。他让我去的是一个去年非常火的一个埃及展，各位有去过的吗？很火。我前两天刚看完这个展，怎么讲呢？干货满满，真的。一开始说让我去看法老，我以为看说唱呢，真的。让我上午10点半到，我说 rapper 起挺早啊。我说法老能起来吗？他说那儿的法老一般不起来啊。突然去博物馆，我那观众打开我视频首页不得吓一跳，东北麻辣烫、西安肉夹馍、埃及木乃伊，毛豆确实不挑食啊。而且埃及我啥也不知道，我讲啥呀？我一进去介绍尼罗河大洪水，我也就认识老罗和大张伟，真的。我就想找个讲解员，但是没法报销，我就跟着别人团后边听，后边阿哥扭头一看，哎，你是毛豆吧？你也在这蹭讲解啊？哎，我也是大连的，所有人都在回头看我，太尴尬了，我赶快换到另一组。那个讲解员正在那讲着，说这个胡夫金字塔里面的法老是毛豆。哎，我也是大连的，我在上海1年都碰不着几个大连的，全在这研究金字塔呢。最后还是花钱找了个讲解员。埃及我就知道3个东西：法老、金字塔、狮身人面像。我就问那个讲解员，但这个狮身人面像这个词儿就卡在我嘴里了。我说你们这有没有那个狮子头？他说先生你饿了呀。讲解员确实很专业，但那个大哥他也太爱互动了，真的。他在讲解埃及的绘画，从那个中世纪以来衰落了很久，到什么时候复兴的？来，毛豆老师，你说到什么时候复兴的？我说他到去年嘛。在画上画的是埃及人坐在路边喝啤酒，我说我看着我都吓一跳，我这画的是巨鹿路啊，这是。谁知道他问的是啥呀？他问那个埃及棺材上眼睛是什么意思？我说是轮回的意思啊，不对。我说是智慧的意思啊，不对。他说是看的意思。我说看有什么可问的呢？这个。突然被亏掉都吓一跳。他说那个埃及法老图坦卡蒙和他爸政治斗争，好几次差点就被杀了。突然就问眼前小孩：“你和你爸爸感情怎么样？”小孩吓一跳：“我和我爸爸感情挺好的呀。”我没白去，真的，我还帮他们破解了个世界未解之谜，说那个埃及棺材上脸的颜色一直都是随机被画成蓝的、红的、黄的，5颜6色。研究了很久，没有任何人知道什么意思。我说这你都不知道？蓝脸的窦尔敦盗御马，红脸的关公战长沙的。那个展真的人特别多，人特别多。上海还是洋气，还有埃及人来看这个展的，属于是老乡见老乡了。过来祭祖的，一边看一边拿本做笔记。我说这不会是盗墓笔记吧？这是。现在还说好多明星都过来看过，来看木乃伊，内娱确实没有什么活人感。最可惜是一对情侣，太可惜了，在我前面他们看着看着，突然就亲了个嘴。我说你们是从哪起的情绪呢？看见木乃伊嘴干啊！大部分都是大爷大妈，有的大爷听不太明白，就爱抬杠。讲解员说这座金字塔是公元前2000年建的，大爷说不可能，2000年我看新闻联播了，没报啊。你跟他解释半天公元前、公元后，一头雾水。大爷他一般都在公元里，你知不知道？他就对价钱感兴趣，一直问说这个拿出去能卖多少钱？这个拿出去能卖多少钱？我说大爷这都是文物啊，这个能判10年，这个能判无期啊。大爷他太犟了，说这些肯定都是复制品。他老伴说肯定不是，就去问保安，保安说都是正品。大爷说他个保安他懂个屁，100来块钱能看见什么破玩意儿？我听着都生气啊！我演出的票也就100来块钱。大姐就好很多，大姐对文物不感兴趣，她就拍照拍视频，给木乃伊开美颜，大眼瘦脸磨皮啊，给那个木乃伊 P 成木乃小姨了。而且你别说，木乃伊长得瘦确实出片啊。法老塔在那打麦。我建议大家去博物馆，真的再找个讲解员，能学到很多重要的知识。那个说埃及朝拜太阳神的仪式，就是所有人一块出去晒太阳。非洲啊，我幸亏没活在那儿，就我这个出汗量，我干的比法老都快，真的。
这个知识非常重要，因为阳光非常重要。对于每一桶都要使用约1颗阳光番茄的秦皇泡面更重要。只有晒足阳光，才能酸甜浓郁。番茄是个宝，茄皇错不了。这个展马上就要撤展了，说他妈在最后几周就没有任何休假了，全天24小时展出。不愧是大上海，法老奴役了别人一辈子，终于遭报应了。真多吓人！半夜3点半你去看这个，你都不敢确定那个展厅里面到底是不是游客，真的。这个展办的真挺好的，因为这些文物都很珍贵，因为埃及盗墓很严重。你就想法老把他所有的金银财宝，他全家人都放在一个100多米的大三角里，那个盗墓的跟逛超市的一样啊，他都没有必要弄个石头门，他应该弄个感应门，是吧？一进去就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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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法老的全家真的。甚至末代法老会直接把别的金字塔里的陪葬品拿出来自己用，转转。光盗墓就算了，以前欧洲人还会吃木乃伊，这是真是，本来都几千个，吃的就剩几百个了。真是不拿法老当干部，他拿法老当干粮，真的。我很震惊，真的。我说你去埃及，你吃点海鲜得了，你吃人家祖先干什么玩意儿呢？他们那个面包以前可能就叫棍呢，加了法老以后叫法棍了。在我眼里，这些都是神犬、王犬，是吧？至高无上，在人家眼里是毛鸡蛋。我都不知道他们到底信不信科学。跟他讲，法老有永恒的能量，说不可能；法老有恶毒的诅咒，封建迷信；法老有营养，说那我得尝一口啊，这个。最后从那个展出来，都给我看饿了，真的。导演把拍的内容整体给我看了一遍，我说咱要不删了吧，真的。我全程像个傻子一样。讲解员在那讲说，哎，那木乃伊不只有法老，还有普通人。我在旁边，哦，还有法人。我说咱以后就是拍点吃的吧。导演说对呀，你想吃点啥？我说我想买点牛脆脆加法棍吃。现在还有毛豆。来，毛豆的锁票倒计时开启。再次掌声送给毛豆。毛豆，你是为了写稿去逛的？对，还得了腱鞘炎，不是腱鞘，跟这肌腱炎，就是那个跟腱这就发炎了，肿了，艺术绊了我一脚。毛豆就是每回演出，我就感觉我浑身每个细胞都在笑，你知道吗？就感觉太开心了。埃及毛豆是我的 idol， 然后呢，所以说我觉得你是我的 idol 好吗？毛豆特别吸引我的就是说，甭管你多高尚、多高级，好像万人都崇拜的一个东西，他都给你邦叽一下拉到脚底，就是说成我们大家然后平时都会说的那种东西。我觉得这是我最喜欢他的点，他能破坏一切精英的感觉，就是我太喜欢了。罗老师，您觉得怎么样？毛豆这回无敌。对，这个舞台上能量。作为怎么说呢？作为这个喜剧演员，能量跟摇滚歌手比的也只有你和贾浩了。就他们这个能量是像推土机一样的。而且我觉得这期的文本是有突破的。你当年刚出道的时候，我们都觉得很惊艳，那个鲁大肠那些。但那个时候有一个错误的认知，是觉得你只能基于生活来创作。现在基于观察创作也没问题，这是非常宝贵的。那就后边前途无量。对，谢谢。豆豆，你怎么起这么早？要看法老。自己创作。我在看股票。哎呀。哎，秋水，捣鼓啥呢？马上比赛了，我改稿呢。哎，别改了，喝酒去了。这没改完啊！而且我已经上了呼兰空稿记的当了。你喝啥我都不跟你去了。那如果喝的是安扣烙老村长酒呢？国民白酒老村长，真正纯粮酒，好喝不上头，让生活更开心。还得是安扣烙啊！好酒好朋友，开心马上有。哎，对了，你稿子写完了吗？改完了。昨天安扣烙陪我一起改的，特别炸。
你写完了，你写完了，你写完了，你写完了。来，让我们把热烈的掌声送给毛豆。看一下毛豆的现场票数。好，毛组开启抢麦模式，倒计时。哦，有小四爷。两位很厉害，小四爷和小齐。来，小齐先说你挑战的理由。我们是毛啊，姜子浩好孤单呐，感觉他只有一个人，而且我特别喜欢毛豆老师，我也是东北的啊。好，理由一样，就是我觉得我们毛得勇敢一点啊。毛要勇敢一些。那么现在小齐和小四爷，你的选择是？小齐。小齐，哦好，加油，小沙班，掌声欢迎小齐。加油，小沙班，掌声欢迎小齐。哎，各位好，我是小齐，你们好。这个东北人啊，辽宁阜新人，听说过这个城市吗？啊，好，那我也没听过上海，不太喜欢阜新，因为没有年轻人，没有娱乐了。阜新唯一一家酒吧，我还不知道正经不正经，因为他卖麻辣烫，也没有狼人杀店，知道吗？他们生活中就狼人杀，老龄化很严重，就一堆老头老太太在广场天天聊，说昨晚谁死了。房价也特别神奇。我现在在老家买那个房子值3万，我10万买的，神奇吧？很便宜的同时又跌得很快。我都安慰我自己，我说10万的房子有一个好处，就最多赔10万。想到这房子还漏水呢，楼下要我8600，我说房子给你了，我再淹你2回。这个房子大城市都很难跟那帮朋友抱怨，你懂吗？我在上海，我说我家房子太便宜了，3万60平，他说那总价就是180万呗。我说总价就是3万，这么便宜啊？我家马桶都3万2呢。我说这话啥意思？我全家，我妈妈爸爸没你爸爸住的贵。他们都不理解，我老家3万那个房子有一年缺钱想卖，发现卖不出去。他们可能不理解为什么会有人缺3万，又不是打麻将胡3万。有人大聪明觉得自己懂金融，给我出那种歪招，什么你把你家房子抵押贷款贷出去，然后别还这个钱了。你等银行把房子一收走，你就等于卖出去了。我说啊，我怎么3万的房子，我去了手续费带7800，银行说你1个月还360就可以。我说我不还，我6个月之后成为一个拖欠2100的老赖。我这个人这么不爱坐高铁。而且阜新没有年轻人的岗位了，导致我爸觉得世界上只有一种工作叫工作，就是进编制。你知道东北进编制等于什么？贵族，就感觉立刻从一个辽宁阜新人变成了一个北京孩子。真的不太理。我爸曾是在我刚毕业的时候花15万给我送到一个高速收费站的编制，1个月开1800。我说爸，为啥？15万，5套房子，挣1800。我爸说稳定，铁饭碗。我想5800是铁饭碗，1800那叫挖耳勺，就图的铁呀。
我觉得就是图面子，你懂吗？又想要个1800的稳定工作，我不用花15万，我可以随便找个3000块钱的工作，我跟老板说，我说，哎，我就要1800，咱就能稳定。老板生意黄了都得带着我，因为这样的傻子不好找。他为了说服我，开车带我去高速收费站看，你知道，说你看这活儿的轻巧，他好干。真的，保安朋友们，你见过个别高速收费员吗？摄像头打着，每个动作有严格要求的，那个笑容特别诡异。把一个车开过来了，他在那儿，你好，一路平安。我当时吓懵了，我说他笑啥呢？这啥意思？想告诉我说，看我有15万，我花不出去。你看我傻不？但虽然这么骂，大家从那模仿也能看出来，就是我确实去干了那份工作，但我没花那个钱，要15万那个骗子被抓进去了。但我去了发现根本不适合这份工作，因为他管理很严格，而我有多动症，想必各位已经发现了。我甚至做不到说话的时候不摇头。我干的第2天就因为抠手被记过了，就这个抠手呢，我朋友都不敢相信，问说你抠的是你领导手啊？你握手的时候在那，哎呦，特别怕替班，我连续工作18个小时，朋友们什么感觉？那些车特别多，我感觉我苹果肌需要拉伤了，我马上长出8块苹果肌。后来他开始颤抖，因为他力竭了。司机看着我都害怕，因为我冲他那么笑的那么。你好，防疲劳驾驶这么严格吗？我想我都这样了，还花15万进编制呢，我就不偷15万我进监狱。朋友算了，第2更划算，我偷15万最多判6年，花15万7年才回本。我在监狱里我还能踩缝纫机挣钱，虽然没有编制，但是有编号啊。我爸要敢问我是怎么蹲监狱了，我说稳定，还能看着明星呢。我以为稳定是这个工作唯一的好处了，我干的第2年我就被 ETC 取代了。笑的不是让我天天打电话卖 ETC， 我觉得很屈辱，因为我都不是被人工智能取代的，那 ETC 就不智能，这玩意00几年就有，我感觉时代的车轮都开出去5公里了，然后掉头回来压我。阜新还有年轻人呢，撞死你！所以我什么时候决定辞去这份工作来搞脱口秀，就去给我爷扫墓，我发现人生就是没有稳定，充满意外。按照当地习俗放了24小时播放的音箱，然后第2天我又去了，然后没电了，从那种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变成了 now。那我说太吓人了。但我突然意识到，如果我留在阜新，我就那音箱里的电池，我要在一个岗位上耗尽电量。这我不想当电池，我想当烟花。我觉得我死了也要把骨灰做成烟花给我放了。估计我孩子还念叨呢。我爸讲了一辈子脱口秀，终于炸了。而且我一定要他们记住我，在我在灵堂也要放个音箱，防止没电变成声控的，一来人播放我那些经典段子。孩子来看我，往那一跪说：“爸，我来看你了。”你好。闹鬼了吗？闹。吓人，快跑！一路顺风。谢谢各位小齐，拜拜。金哥比毛豆多一点，应该有。来，小齐的锁票
倒计时。来，再次把掌声送给小齐。小齐就是文本强，然后他的表演又给他加了很多很多的分。嗯，然后我在看他那个讲的过程当中，其实我好几次有模仿他那个甩头。小齐，你是平时就是这样的，还是你上台表演他自带的一种风格？我情绪激动的时候就会甩，就是甩。对，那你要是那个洗澡用花洒的时候，就直接躲那个花洒。这教不着。特别像 rapper， 他要有自己的 flow 的时候，要有手势啊，来控制跟强调自己的节奏啊。哇，你这个风格特别适合在印度演出哈，一直咬啊！哇，小齐跟周姐在印度会更火，就是。小齐，你今天讲的是高速的收费，你还做过什么工作？我其实是在那个影楼里给儿童摄影师修图的，完给做摄影设计之类的，然后还干过木匠，还干过美发小工。你本身就是这个是你哥们儿那个去是的，然后抠手那个是也是真实的，是那种。就我们的困境很像嘛，我们喝酒的时候，我在那个影楼天天熬夜，一个月挣2000块钱，然后熬大夜，完他也是在收费站，然后又离家很远，然后就共情了嘛啊。那你是怎么走上那个脱口秀的舞台呢？就是有一回，我当时当过法人啊，也当过法人啊，法老的人啊。我在一个摄影工作室嘛，我开了一个，然后当时在那个工作室里、影棚里，住，然后又工作。然后我在影棚里只有一个床垫子，每天从床垫子睡醒了，走到工位开始干活然后干完这活玩一会儿，回到床垫子睡觉。创业哈，对，就感觉有时候一周都不出，就特别孤独，说话都有回声啊，因为那个太空了。然后我就查了一下，然后网上有那个关于脱口秀的一些演出也好，还是活动也好，去了，然后慢慢认识到开始讲脱口秀的。哦，等于脱口秀算是一种自救的过程，是不是？啊，算是自己把自个儿救出来了。对。我觉得他这次其实离他最好状态还差得很远，但即便如此还是超强。小齐是一个特别敢于满场打滚的那种，对，那种表演者。就是一般演员不是要去学习初期要解放天性吗？啊，就感觉他是娘胎里就解放完了出来的。对，他是这么出来的。接生了就是换不了，妈妈我来了。你是打小就社牛对吧？啊，是的。打小就是东北的酒桌上都是那种挑打小的酒桌啊，不是在父辈的酒桌上都是被要求站起来表演节目那个孩子。哇！从他这个文本当中能感受到那个电视剧的质感，就像之前特别火的那个《漫长季节》，还有《平原上的摩西》。因为一般的脱口秀的舞台上，东北就是一个背景，是一种口音，但我觉得小齐让我，反正我能够想象到就是那种东北的感觉。小齐这一篇好像是很特别的一篇，就是因为东北太特别了。我相信他是一个有着很丰富文学修养的一个人。他讲了那个地方的房地产，那个地方的其实是空城，年轻人都走了，只有老年人。就这一切，其实你以前在剧中看到过。我在阜新待了4年，虽然沈阳也没有那么繁华，但是进到阜新还是会有震撼。因为阜新的当时那个城市环境确实是相对比较欠发达的。沈阳是有地铁的，阜新公交车都没有几辆。我进到那个城市特别不适应。这边就是我段子里讲
6月10号去成都演出，他去成都玩，都定好了，我俩都没商量。然后呢，那个赛段正好录制那一天，然后撞上了。说好了要陪我去旅游的，对，我还很高兴。本来我还以为就这上来起草带陪你旅游呢，就这样的多快。我儿子太有才了。点赞了，这是。再次感谢小齐的精彩表演，我们也请毛豆回到台上。这个真的很难说啊，都非常好。谁会进入到下一轮？看一下两位的分数。这个很刺，这个有刺挠悬念。你觉得？小齐吧，40票没。我觉得毛豆，毛豆吗？8票，非常接近。再做一下。毛豆278票，恭喜毛豆进入到下一轮。哎，又是炖煮，又是炖煮，闹鬼了。哎呦，哎呦，谢谢。小齐270票，待定区稍作等候。打累了，太累了，太累了。梁志明，哎呀，270还行，没啥问题，挺好，还行。马上要出场的这位，加油，芭比！也是特征非常明显，他的段子非常有生活气，而且对生活本身有那么细致入微的观察和表达。掌声欢迎，哈哈嫂。Hello， 大家好，我是哈哈嫂。前段时间就是我家发生了一件很大的小事。什么事呢？就是大扫除的时候，我老婆从我以前的书包里面翻出来一封情书。放肆，这什么表情啊？这太子就不能被人爱过是吧？当然也不是传统意义上的那种情书，是我青春期的时候有一个同桌，他问我，你是不是从来没收过情书？我说嗯。他说那我明天写一封给你，你明天呢也写一封给我。这都不像情书，这有点像是这个礼尚往来。我青春期的时候，其实没有人喊过我帅哥的，都喊我胖哥。明明班上有更胖的，但我就是被分到了胖哥这个外号。所以我觉得，哎，应该不会真的有人给我写情书。我很担心第二天就我写了。他到时候收了我那个情书，还假装惊喜。他说：“啊，谢谢你啊，胖哥，谢谢你的多情。”但是我还是想把心思放在学习上。我就怕他给胖哥来这么一手，把我搞成多情胖哥了。那为了不影响他学习，那我只能转学了。到时候，我还是把人想得太坏了。这一切没有发生，第二天我就收到了这一封我这辈子唯一收到的一封情书。情书被他折成一个小方块，封面上还画了花、太阳、云朵，还用蓝色的笔写了一行小字。他说嘿嘿，他要把他说他要把蓝天白云打包送给我。写的，你说你送这个东西，这不我就很难证明我没有收到，也不实用就送些这东西。他信写的挺浪漫的，他说喜欢听我讲话的声音。觉得哎，你这么搞，我有点讲不下去了。你就这么搞，他们说我声音有磁性，他希望每天都能听到我的声音。你们这么搞，等一下还有个大的，我跟你讲。
他还喜欢看我上课的时候趴在桌子上面睡觉，他喜欢看我那撅起来的嘴巴。他说我那嘴巴皮子干干的，不晓得亲上去是什么感觉，这是。这信吧，我其实也不敢尽信，因为写的有点戏谑哦。但我也没扔，我就一直把这蓝天白云收藏在我那个书包里面，一晃快20年了。我一直就把它当做有人爱过我的证明，直到我学会爱与被爱，直到我老婆把它翻了出来。家里正搞大扫除，我的茶几那边上套垃圾袋，我老婆把那信封往那个茶几上一放，明明很小的一封信啊，我感觉发出了咚的一声。她问我这是什么东西啊？哎呦，等一下，我跟你去拿个唇膏，我看你嘴巴皮子有点干干的，老公。那猫抓到老鼠的时候，它不会直接吃的，它先要玩弄一番。我肯定不能跟他说实话不？我说这是我这辈子唯一收到的一封情书，这是我青春期啊被人爱过的证明，我肯定不能跟他讲这个不。当时我好想销毁证物，我说我不晓得这是什么，这薯片吧？哎呀，你来点不？聊天呀，还是要分享点乐事嘛，片片薄脆。是乐事浓郁，蒜香新口味。算我求你了，我们聊点乐事好不？后来还是他先打破了这个尴尬，他说好像是情书。我说哦，想起来了，是有过这么一封书信啊。哎，我之前还翻到过，我当时就想给他丢了，哎，没找到垃圾桶，当时接着我老婆问了我一个不愧是看过70遍《甄嬛传》的女人才能问出来的问题。她当时问我啊，那这是留着还是怎么嘞？我当时第一反应是啊，还可以留着。那我想把它裱在家里面。后来意识到应该留不住了，我挺爽快的，我当着他面就撕了。我给他撕的稀碎，碎到那种我确保我晚上去翻垃圾桶也没有办法把它拼回去的那种程度。哎，我老婆好可爱，她还在边上说啊，真的撕了，不好吧？她也就嘴上说，反正人在这一动不动，也没拦着我。我觉得确实是得跟过去做个了断了。我当时意识到成年人的爱情，它早已经不是选择题了，它是证明题。我得撕毁这个我曾经被人爱过的证明，用来证明我爱她。我看我老婆那么开心，我觉得真的一切都很值得。情书而已，撕了就撕了，没事的，反正我背下来了。后来聊到这个事情，他还说，他说你真的没有必要把它撕掉，你真的可以留着。我也问他，我说那如果有一天我找到你的情书，你会怎么样？他说你找不到。我讲这篇稿子的时候，其实有顾虑啊，不是担心就是大家会觉得我跟我老婆感情不好，我最担心的就是，万一我那个同桌在电视上看到这一段啊，在那个10几年没有动静的同学群里面艾特我，他说好，胖哥，你不会当真了吧？谢谢大家，我是多情胖哥，谢谢大家。好吧，抓紧最后的投票时间，为哈哈曹的表演投出大家宝贵的一票。哈哈曹锁票通道开启。因为我太爱哈哈曹了，我特别喜欢他，但是整个过程之中听着温馨又可爱，还有一点伤感，然后就那种酸甜甜的故事。对对，因为前边你最开始那些表情啊，还有那些感觉，我们都感觉到那种劲儿了，特别可爱。我老师听着可开心了，在这儿。然后是因为我刚才坐在这儿一直在想，那个脚本如果不是你这么一个可爱的观众缘好的人讲，可能别人讲就会有点恶心。
但是你讲的过程中无比的和谐，特别招人喜欢。真的，我是觉得梗密度是不够的，因为你有招人喜欢的特质，这个事儿也很容易触及心灵，所以大家听得很愉快。然后刚才我跟鲁豫老师我们俩对视的时候没说，但眼神应该是一样，就觉得3灯是比较合适的。明白。4灯的话稍稍差一点，然后犹豫了半天，我觉得还是我做坏人了。所以我相信这个播出的时候，很多喜欢哈哈潮的说，哎，那个胖子又没一脸爹味儿，又没排灯，是不是讲的离他那个岁数太遥远了？哇！下一个弹幕说，跟我想的一模一样说的啊。跟大家分享一个知识，很有意思。有一首歌，大家网上可以去搜，这首歌的名字叫《冷酷爱人》，对吧？谢谢。哇 ，clever。冷酷爱人呢是有一个著名的 rapper 唱的，这个人就是哈哈曹。他是这样的，一个人跟自己的爱人之间发生了矛盾，他特别痛苦，然后就把所有的心里话跟他爱人讲。但是我这辈子没有想到，我在一首情歌里面会听到螺蛳粉这样的词啊。他写到说，我很担心电单车会什么撞到你，我坐在螺蛳粉店里面，一根烟又一根烟的抽。门口没有室内不让抽烟的，我们长沙我们室内不抽烟的。哦，说错了。对。然后不停的给你发着什么短信、微信，来你来给我们复述一遍或者唱一遍吧。哎，来一段吧，来一段。rapper， yo， 来一段。哎，这个歌什么时候发行的呀？这首歌真的很感谢去年的那个节目，我第1期不是讲自己说唱歌手嘛，完了那个腾讯音乐、QQ 音乐就去我们 studio 签了我们一张专辑。对，然后就是当时的第1首写的歌。那我们能听一段吗？这也是说唱的是吧？好，干唱是吧？因为说唱讲究阿卡贝拉嘛，阿卡贝拉咱们来一段也行是吧？可以。窗外下着雨。希望你也像我想着你，早上赶飞机，穿过云层，我想见到你，我需要勇气，掏出一颗炙热的心，你3言2语，我在悲剧里演戏剧，这次没有去追你，看着你的背影慢慢远去，我的心碎一地，还等心电瓶车撞到你，你潇洒背影。第几次我记不清，我坐在螺蛳粉店，一根烟。哦，对，我没写清楚。你看看，不怪鲁豫老师，是你没写明白。我坐在螺蛳粉店门口。今天表演完感觉怎么样？没有达到我预期的那个效果吧，可能没把它搞得最好吧。我在舞台上喜欢讲一些朋友，讲我老婆，讲我小孩。我讲的时候，我就会觉得我们虽然隔得挺远，长沙离上海，但那一下他又在我身边，那感觉挺好的。哈哈曹演的时候，我可能是全场有流眼泪的人吧。而且他那句话一直在戳着我。他说：“现在他知道，爱不是选择，爱是证明。”哈哈曹这片他是不一样，他不是那种大笑的稿，他不是那种炸的呱呱炸的稿，他就是那种微笑着全程看完的那种稿。我很喜欢，我非常喜欢。我觉得我人蛮好的吧。收到过。有好多次吧。我应该没给男生写过情书，我有写过情书，好像收到过。对，有收过，有收过，对。因为我高中当时还是挺喜欢一个男生的，然后我就把情书写好，然后让我们班的一个男同学送给他，因为我们班男同学跟他好像是那好朋友吧。然后他是让他的好朋友送给我的，然后我喜欢上了他这个好朋友。应该是给我的英语作业本里面偷偷塞了一个小纸条，很老套的，就是从我第1次遇到你，
大概就夸了我是那种很阳光啊，什么很搞笑。哎，我小时候就很搞笑了已经。我这个男同学就给我传话说他已经有喜欢的人了。哦，我当时就觉得好吧，就把那个情书要回来了。然后上面写一句很简单的话，就是那种，比如说你今天穿着好可爱啊，什么这种，就是哎呦，现在想起来真是无比的羞耻。一些关于想念的描述吧，就是你不在我今天大概干了什么，就干了什么什么，但然后结尾会说那个啊，有你一起在就好了。我写过太多情书了，最重要的，如果结婚了的话，尤其是结婚的话，写情书可太重要了。我就觉得没用的事儿，跟心血来潮的事儿是最应该做的事儿。其实刚才大家展开了一个特别有趣的讨论，没有人定型过说一个演员一定要怎么样，他可以在这个舞台上有各种各样的风格，关键是不是能够打动人。来看一看哈曹在他的表演之后，他得到的票数。好，需要开启抢麦。毛阵营摸球吧，摸球吧，想看他摸球。抢麦倒计时。又抽小球球了。站吧，哦，这么多，我天！来，有4位发起挑战。哈曹，你的选择是？你们石头剪刀布来。真的不敢选人了，我 PTSD 了，张老师。哦，不敢选人了，就一局啊，石头剪刀布，摇定口，石头剪刀布，石头剪刀布，不，决赛还是一个车轮战呢。脱口秀和他的石头剪刀布啊，不，可爱，非常可爱，哎呀，可爱赛道，掌声有请小蝶。对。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蝶啊，蝴蝶的蝶。上台用了比较长的时间，因为裙子太长了。所以今天呢，我就来吐槽一下大码女装。我的尺码呢是XL，跟哈哈曹是一个尺码。他人高马大，我人不高，码也很大。其实我特别讨厌跟别人说我的身高体重，但是我发现大码女装店的店主特别不信任自己的顾客，我都下单了，还要追问我身高体重。我说156、165，智能客服变成了人工客服，问我哪个是身高，我说这个重要吗？还有一次更离谱，对面问我哦，那你是165公斤还是165斤？我去他家详情页看了一下，最大码可以穿到350斤，10XL。这个店家也太有格局了。我去问他，我说有那么多300多斤的人吗？店家说，我在你这么重的时候，我也没想到自己能长到300斤，你也不要给自己设限。同为胖子，我能理解他这种攻击性，同时我对那个10XL的衣服真的很好奇，我买回来试了一下，那个衣服版型非常的奇怪，特别宽松，我一个160多斤的人在衣中晃，但是它领口又特别紧，我一个160多斤的人被300多斤的衣服卡脖子了，我真的很好奇。一个300多斤的人脖子怎么可能比我都细呢？这个衣服到底是设计给谁穿的？我想来想去，应该是一只300多斤的丹顶鹤，或者一只300多斤的开塞露。然后我还发现大码女装的设计逻辑呢也非常的奇怪，尤其是在裤子这方面，他们就默认腰围越大，裤腿就做得越长。
就是我在长胖的同时，我还会长高，所以我经常需要去找裁缝裁一下我的裤子。一来二去，阿姨就开始问我说：“怎么又是你啊？”我说：“裤子太长了。”她说：“那你买短的呀。”我说：“短了腰围不合适。”她说：“那你买腰围合适的呀。”我说：“我买到了。”所以我来找你裁。就慢慢我发现了，我买1条裤子可以收获4条裤腿，多出来的2条裤腿还可以再做2条裙子。然后我还为了买到围度和长度都比较合适的裤子，我动了一番小脑筋，想到一个好办法，我直接买170的8分裤，还有180的7分裤，甚至最夸张的时候，我开始买2米的5分裤。我觉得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大码女装店的模特都是百里挑一的瘦子。就有一次我看一个大码女装卖货直播，那个主播最多只有90斤，看他卖大码女装，我突然就觉得毛豆也可以去卖减肥产品。就那个主播呢，还给自己肚子上套了一个巨大的假肚子，然后拍了拍肚子说：“我现在应该有160斤的样子了。”然后我一看他现在那个样子哦，肚子特别大，脖子特别细。我满脑子只有3个字：开塞露。就我觉得他在侮辱我，因为我就有160多斤，我们胖子只是胖了，不是变异了，没有那么畸形。这种开塞露体型呢，我觉得对标的不应该是我们大码女孩，应该是中年啤酒肚。然后那个女主播当时背对着镜头，套了一件裙子在身上，然后把她的大肚子一拆，回头说：“我们家的裙子版型就是这么好，再大的肚子都能立马消失。”哪里消失了？我都看到了，他把它放在旁边的椅子上了。我的肚子可卸不下来，真肚假肚能一样吗？我当时发了一个弹幕，我说能不能让助理试穿一下这件裙子？助理应该有160多斤。刚说完，助理就把我踢出了直播间。我当时真的很生气，我反手就去投诉这个直播间。我换了3个理由，一开始我说他们资金诈骗、人身攻击，都没有举报成功。后来我换了一个理由，我说他们直播撩衣服露肚子，直播涉黄，成功了。而且我后来翻到一些更离谱的直播间啊，大码女装的模特是一些男人，还有一些外国人。我觉得这个也太荒诞了，什么样的衣服，为什么他的目标客户不方便自己亲自出镜呢？我去全网搜了一下，这样的衣服除了大码女装，只有寿衣，应该还有大码寿衣。就大码女装找一个真胖子，他们已经这么不乐意了，大码寿衣还得找一个死胖子。有点沉重啊，那我换个语调，死胖子。我关注了很多大码的博主，还有一些大码店主，我真的希望有一些真正的大码女孩来整顿一下这个行业。所以呢，最近我有点伤心，因为我经常买的一家大码店铺，店主突然就瘦了。他是瘦了，我很难受。就他一边卖大码女装，一边自己偷偷减肥，他背刺我。原来不是他天真，是我天真。我现在逛他家的店呢，逛出了一种物是人非的感觉。我现在看他家的衣服，都感觉是他瘦了以后要出的旧衣服。这种冲击感特别强，就好像余华突然写了一本书叫《死啦》。我写这个段子呢，是因为我发现好像所有的人都默认最小码就是上等码，然后还有人会一直说哦，胖了穿衣服就不好看。其实有一种可能就是你只要稍微胖一点点，设计师就已经开始不好好设计衣服了。所以呢，我们不要把矛头对准自己，我们就做好自己，然后也希望那些大码商家能
做好自己的衣服。好，就讲到这儿吧，谢谢大家，我是小蝶。谢谢，掌声送给小蝶。小蝶的索票通道倒计时。鲁豫老师，有一个点我想跟小蝶就是沟通一下。你昨天讲到说，你看，因为那个人他自己其实并不是大码，然后他装个假肚子，所以你觉得很愤怒。我能够理解你调侃是，就平台有时候会封一个直播间那个机制，其实它有很多特别千奇百怪理由。我觉得你再多一番，再多一个梗，把矛头翻到那儿，否则的话，我作为听众，我听到之后我说呀，那两个人其实也可能人家也就在做一个生意。其实小蝶这个我其实挺难过的，因为我之前看过她线下的一些录像，特别的优秀，不是一般的优秀。我也没想到会出现4个灯都没拍的情况。然后，她本来是我心里这个赛季的大热门之一，对。但是从上一场开始，我就感觉小蝶好像不太适应这个录制。对。那你们回想一下，当年中国脱口秀天花板的周奇墨第1轮来也是严重不适应，对。然后中国数得着的优秀的女选手那个小鹿来也是不太适应，刚开始也不适应，所以我相信小蝶可能有一个适应期。我怎么觉得您在安慰我？我其实一点都不我就纯说实话，就是这个我是能想到的，因为这篇稿子特别新，是我3天前刚写完的。因为我不知道我在这儿能留几轮，我特别想为我们这些大码女孩发声一下。是的。因为我真的有穿过那种版型特别好的衣服，就是我这个身材可以穿的，所以我特别见不得那些弄虚作假的人，他们对胖子有一种刻板印象，就觉得胖的人只是胖肚子，然后他们也不考虑其他的，其实是他们的疏忽。那杨天在那儿的女装做的挺好看，对，我穿的就是她的衣服。我就是想说，大码女装这个行业好像就是真正有情怀在做的，其实并不多。所以她瘦了以后呢，我其实心里面有一点点小的难过，就或者说担心吧，害怕她以后不好好做版型，所以想上节目就好好激励一下她。对，我就希望她继续好好做，因为这个裙子我真的很喜欢，我穿着特别好看。再次谢谢小蝶给我们带来的表演，一段脱口秀表演能够引起大家的讨论，并且大家能把它当成一个话题，认真的去想一想。这就是一个好的脱口秀的选题。再次感谢小蝶，同时哈早回到台上。2位的表演在结束之后，我们要看一下他们的票数。来，哈曹对小蝶，请看。祝贺哈曹顺利晋级，小蝶还要暂时回到等待区。我要看，我要看，我要看。轻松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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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挺好的。没事儿，超棒。哎，没事儿，我是真的不难过。还挺漂亮的，老师。我想改变一下大家对大码女孩一定是比较可爱的风格，这种刻板印象。如果是我的话，我比较喜欢千禧年的那种辣妹风格。越是大码的女孩，越需要去适当的露肤，然后展示自己的一些优点，然后才能获得一些正反馈。对，我觉得小蝶那个那个东西很值得聊，因为我也是个大码群体嘛。所以最胖的时候，我当胖哥的时候210斤，还为他的群体发声，他做了一件很棒的事情。对我们来说，这个舞台太宝贵了。他不仅仅是想为自己说话，他想为很多人说话，他想要这个话题被更多人看见，得到更多的讨论，他就有改变的可能性。所以我看到他在台上，哪怕在票数不太好的情况下，依旧非常淡定、非常完整的表演完他的作品，我觉得我挺佩服他的。各位，刚才又是盾，所以仍然是从盾里面出人。这位朋友其实上一轮给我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因为他开启了一种新的脱口秀的文本，叫做爽文脱口秀。据说还有创新，掌声欢迎吴鼎。
哎，大家好，大家好，我叫吴鼎啊，我叫吴鼎。哎，2楼的朋友们好，辛苦辛苦啊。然后我今年27岁，我最近发现我身边一些当家长的同龄人开始逼小孩上兴趣班了。我有一个哥，他给他孩子报了一个少儿表达班，在我们老家一个4线城市，1年要5万。我人都傻了，按小时计费。我说这哪是表达呀，这不打表吗？我当时就很奇怪，我说学这个东西要5万吗？啊，你真想表达，你不如给我教孩子讲脱口秀，对吧？你给我5万，别说教他讲，他讲我爬都行，对吧？咱爷俩也整个漫才，这玩意儿好，这玩意儿整好了能上春晚啊。我小时候，我6岁的时候，我爸带我去少年宫报特长，他看着那1墙的班，问我你想学哪个？我说我想学街舞，特别帅。他说对，数学确实不错。我说老头什么时候聋的呀？我说想学街舞，街舞。他说哎呦，你这么想你就错了，街舞不提分没用，还危险，1年死好几个跳街舞。数学好，数学好，数学提升成绩还安全，对吧？你仔细想想，你是不是想学数学？你是不是想学数学？是不是想学数学？是不是想学数？是不是想学数学？哎呦，我当时是不知道我想学啥了，但是我知道他想让我学啥，他还不死心，他看我还是不乐意，他说那个，你听好，这不是普通的数学，这是奥数，知道奥数吗？啊，奥特曼教你学数学。我说我要学，我要跟奥特曼学数学，连哄带骗报了个奥数班，上课第1天才知道人家是奥林匹克数学竞赛。学的第1个题叫鸡兔同笼，老师在台上读题说，把鸡和兔关到一个笼子里，先数出共有36个头，再数出共有100条腿，让你算出鸡和兔各有几个。我听完我就举起手了，我说老师这个题有问题，这个题不用算，数头那一步就结束了。我认识鸡和兔子，我可以看脸。你正常人数头的时候就应该分出来，对吧？这是鸡、兔子、鸡、兔子、鸡、兔子，哪个傻子这么数呀？头。哎呀，全是头呀，这得算一下子吧。老师说，这位同学啊，那按你的逻辑做这个题的时候不认识鸡和兔子，你又当如何应对呢？我说先认识鸡和兔子。这个智商就别学奥数了，分清楚畜生吧。老师说你别着急啊，你听听巧妙的数学是如何解决的。他说你可以用假设法，假设所有的头都是鸡头，36个鸡就有个72条腿，一共100条腿，腿多了怎么办？把多出来的腿给鸡装回去，一个鸡装2条腿就变成一只兔子。你看看能够你拼几只兔子，一个拼好兔的概念。哎，这个方法真的很巧妙，但问题是我当时太小了，我听不懂。我当时听人说话只能听懂字面意思，就是当老师说鸡装上2条腿能变成兔子的时候，我迷失在数学里了。我想了半天，我想不明白。我见过鸡。我小时候在农村长大，我养过鸡，没有能变形的鸡。我们过年也杀鸡，没有这种情况啊！把鸡抓起来，刚准备杀，鸡说等会儿，拿出2条腿安上了，认错了。4条腿，兔子。哎，这抓你的时候明明是鸡呢，哎呀，人家是小兔鸡。所以去年第1轮就淘汰了啊，有自己的艺术理解。我当时还跟老师在那争，我说老师鸡变不成兔子，老师说在这个题里啊，鸡能变成兔子。我说鸡在哪都变不成兔子，要变你变去吧，反正鸡变偶不变。所以复活赛又淘汰了啊，有自己的艺术坚持吧，反正是啊。但是当时老师是坚持不住了啊，换了一种高效的沟通方式，能不能变？问你能不能变？
哎呦，我这孩子一打就聪明，我说能变，鸡不变我变，别打了。真的很难受，讨厌学奥数，而且周围很多同龄人都是上这种兴趣班，其实都是家长感兴趣的班。你这种逼迫人的学习方式只会带来压力和痛苦。我很讨厌奥数，我后来还去查了一下奥数到底是谁发明的。有一个说法是苏联人发明。1935年，苏联的一个教育学家提出把奥林匹克运动精神和数学竞赛结合在一起，发明了奥数这种教育模式。他旨在通过这种教育方式培养出优秀的人才，推动国家发展。1991年，苏联没了。苏联学了56年奥数啊，就学会了第一步啊，解。谢谢大家，我是吴鼎，谢谢。吴鼎的索票通道倒计时。吴鼎在今天2次，呼唤了去年的自己。因为艺术坚持。对，记仇，跟自个儿记仇。我觉得好像可能很多人都对他的上一篇爽文脱口秀，就是微剧的那脱口秀，对，短剧那个人生靠想象的那个，有着非常非常深刻的印象。这是不是也是春春和罗老师没有拍灯的原因？我是因为就是吴鼎上一次那个短剧的那个段子实在是太疯了，现金光芒直冲云霄，参见神君。所以就是很期待他，因为你看过他疯起来是什么样子的，所以就是对于今天这个，我觉得稍微冷静了一点点，就还是希望他太正常了，是吧？对，太正常了，就希望他可以更疯一点。对啊，吴鼎着火呀得。你自己有这种感觉吗，吴鼎？其实还好，因为人不能一直疯呀，就是因为本身这个话题是一个比较实的话题。就是我觉得我当时就是很讨厌上培训班，学过很多，我小时候学过什么电子琴、书法、水彩画、什么奥数、吉他，就没有一个能坚持下来的，所以我都不喜欢，就每天很痛苦。我觉得这种时候我就一直在质疑很多那种教育嘛。但是我真的很喜欢吴鼎。尤其是上一次，我觉得你找到了人间最棒的那个金句，就是人间的所有美好靠想象。回去之后我就觉得怎么这么对呢？这个话说的，所以才说上一轮的表现给大家留下了太深的印象，对，更高的期待。对，而且我希望，因为我拍这灯，就是我希望他这次也许没有上回那么的什么，但是我希望他给他激发出来，吴鼎能激出来特别好的东西，希望能够在后边的演出中多看见你。我也是想展示一下不同的这种风格嘛，因为上次鲁豫老师没有拍灯，这次拍了我还挺开心的，就是2轮凑够4个灯了。哇，他可以，他记仇记得很细啊。是的，记得非常细。稍等一下，我们看一下吴鼎的票数。这已经不够290了。来，毛队。哎呦，3选1，吴鼎，现在选择权到了你的身上。就很不好做选择。哎呦，观众还想看哪个呀？菜菜，大家想看菜菜。行，我唯一能做的就是让观众实现自己的愿望，好吧？菜菜吧，来吧。菜菜来喽！上一季这位演员提到了卫生巾的羞耻，给大家留下深刻印象。他总能在生活的尴尬当中找到他的脱口秀的灵感。掌声欢迎菜菜。Hello， 大家好，我是菜菜。Hello。我是一个贵州人啊，就我们贵州人真的特别喜欢吃火锅，就夏天再热也要吃火锅。就吃着吃着吧，发现周围男人的上衣开始消失了。这火锅不光辣嘴巴，还辣眼睛。桌上的肉越来越少，凳子上的越来越多。有时候我都后怕了，旁边男人的灰背心去哪了？刚刚吃的真的是毛肚吗？
我有点慌，因为我不知道背心要烫几秒。但我好羡慕啊，因为我觉得他们好坦荡啊，因为我就是稍微露出一点内衣肩带都会非常的尴尬，而且肩带这东西吧，它很不争气，就每次我越紧张的时候，它越要往下滑。就比如说面试的时候，开会的时候，总是在关键的时候掉带子。而且甚至有一次我的肩带它都不是往下滑，它是那个钩子太松了嘛，就直接掉到了地上。那是一根白色的细肩带，我当时正在和客户开会，太尴尬了，我想假装什么事儿都没发生，结果旁边的男同事悄悄地凑过来提醒我：“你的充电线掉了。”然后我刚松一口气，他就弯腰去给我捡了。这是我第一次希望一个男人别绅士，也别近视。但他捡起来凑近一看，手一抖，又给我扔了。我就感觉这个充电线它漏电了。我就一直不明白，就一件内衣100-200嘛，动不动就100-200，为什么会连肩带都固定不了呢？直到最近啊，就是我开始频繁的讲这个段子嘛，然后大数据它就开始给我推了一种产品，叫内衣肩带固定带。你们听听这个名字，就感觉它是一个绕口令。内衣肩带固定带，大妹帮小妹挑小麦。一些奇怪的喜剧技巧。但是我就怀疑嘛，会不会是肩带下滑了，所以说固定带的那个销量才会上去啊？因为不然内衣肩带露出来有什么好尴尬的呢？是因为会让人联想到胸吗？但胸不是很常见吗？胸是什么？胸是炒鸡蛋。西红柿炒鸡蛋，这不是你喜欢的吗？我明白。对不起。但我发现吧，就是如果你不尴尬，你就不需要花钱去解决这个尴尬。就比如说我有个健身的男生朋友啊，他夏天就只穿一种衣服，就是那种非常性感的健身背心，那个腋下特别大，都垮到胯了。我这个朋友，我身高刚好到他胸口嘛，然后夏天风特别大的时候，我走在他旁边啊，经常就能够感受到从他的背心吹出来的穿堂风。那个风一过，我就能看到他的胸。我记得有一次我俩在一个路口等红绿灯嘛，我在他左边，他的右边正好站了一个和我差不多高的女生，一阵穿堂风吹过，我俩的视线就交汇了。我当时女生都懵了，噗的一声笑了出来。这个男生看我俩笑了，他也懵了，他就问我：“你们认识啊？”我说：“也不认识，就是看对眼了，一眼看到头了。”但他一点都不尴尬，他从来没有想说他要不要买个胸贴贴一下，反而过了一会儿他就跑到我的面前抖了一下他的胸肌，说他今天练了1小时都要炸了。我真的觉得他好夸张啊，就胸肌如果会爆炸，他坐飞机过安检是要被拆除的呀。就安检口得放2个箱子，一个放打火机，一个放胸肌。但我还是很羡慕，因为我觉得男生他身材很好，他可以穿性感背心，但如果他身材像弥勒佛，他也穿性感背心。女生就完全相反，你比如说淘宝上最畅销的2款内衣，一款是小胸显大，另一款是大胸显小，对吧？而且这种内衣其实都很难穿，所以说我们女生就回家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脱掉内衣嘛。然后我就发现啊，我的室友她的变化非常的大，就她甚至可以做到早 C 晚 A。 就包括我自己啊，就是我以前就是为了把胸型调整的好看，我还会穿那种聚拢型的内衣、提拉型的内衣，调来调去确实调成功了啊，就成功的把我的胸型调整成了讨好型。
然后我是 C 嘛，我说的是我的脱口秀水平。然后就是我之前就是为了对抗地心引力，我甚至会去穿那种特别紧的钢圈内衣。然后我有一次去做乳腺检查的时候，那个医生就跟我说，这种内衣它会压迫你的身体，然后就是会增加得乳腺结节的风险。我知道对男生来说信息有点太多了啊，就会增加的这个风险。但是其实他一开始也不是直接跟我说，他是问了我一个问题，他说你穿的这什么东西？当时给我问懵了。我就回答了一句我现在想起来都尴尬的想要尖叫的话，我说啊，不好看吗？当时那个医生看我的眼神啊，就感觉这个钢圈它压迫的是我的脑子。但其实唯一一个被钢圈压迫过脑子的是孙悟空。就你们想象一下，孙悟空如果是个女的，那个金箍就会变成2个。做成钢圈内衣戴在他的胸前，齐天大圣的秘密。然后就会和他的那个豹纹小皮裙就更配了。可以。然后他每一次大喊妖精，是俺老孙一棒。然后他一举起金箍，肩带就掉下来了。然后妖精就会说：“你才是小妖精。”但是我就想说，就胸就是我们身体的一个部位，对吧？其实就每个人都有嘛，男的也有，也分大小。就是他们不穿内衣，所以不知道自己的胸围。所以我在想说，就是什么样的办法能让我们对待胸的态度更坦然呢？我想是，如果说用它分类行不行？就比如说节目组的赛制。用胸围来分组，这才是真正的突围赛。但这样目测的话，我就会和毛豆分在一组。但我最后想了一下，我觉得还是不行。我们不能用身体来定义人，对吧？因为这样的话，就害怕我们就看不到男人的才华，就只能看到他们的胸了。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祝大家开心。赢了！菜菜，锁票通道开启。谢谢。菜菜为什么这次选择了这个题目？我从小到大就是会受到这种困扰，就比如说我初中的时候，我和我一个关系很好的男生朋友聊天嘛，然后聊着，就是我跺了一下脚，我就发现他的视线就变成了一个逗猫棒。所以说我就挺想聊的，因为我想把这个东西就是说破嘛，我觉得是真正困扰我的东西，所以就想说一下。真的是西红柿炒鸡蛋那一块真的很古灵精怪。哎，大老师那个梗是我们和编剧讨论的，是送给你。谢谢，我当时都懵了，我说这是我的礼物吗？我的生日还没到呢。好喜欢啊！谢谢。我的感受啊，就是因为女生会有身材焦虑嘛，小胸要变大，大胸要变小。然后要穿这个钢圈的内衣，然后他去检查的时候，医生说的这段话，我觉得他是反打回来的一个有力量的一个说辞。这个钢圈压迫的其实不是你的胸，是你的脑子。我觉得这个点打得特别的有力量。谢谢老师。当然，他本身笑点够密，那些好像听起来乱七八糟的东西，其实也是你才是小妖精，也是非常想要拍灯的点。仔细想是很有条理的。我想多说一句，因为我前几天跟一个女嘉宾在对谈的时候，她就讲她小时候，她打篮球的时候，她说每一次投球会有很多男孩在篮下等着她投球，因为她的那个身材比女孩可能发育要早一些。她说她就为了很怕到篮前被人看，她就离得远远的投篮，她居然就练出了一份很过硬的那个3分投篮的技术。就你问所有女孩，如果个儿特别高，她成长期间一定是含胸的，就是你很难特别坦然的。然后你再想，我们从小到大，我们的生活成本是很高的，因为内衣很花钱，就是你要找到一个特别舒服的、合身的、得体的内衣，它其实从小到大我们是要花很多钱的。我是觉得脱口秀舞台上女孩们特别可爱，就是她们讲的题材非常的广泛，而且很敢讲。我从来没有想到过有一天我们可以一起来讲
女性的内衣，我从来没有想过，所以我就觉得有一种特别被解放的感觉。我为什么会选毛？我是觉得幽默它就是要带一些讽刺的，那个刺它就是会有一些尖锐的东西。我觉得舞台是盾，然后脱口秀是矛，然后它能保证我在这个舞台讲话的时候不被打断和不被打。菜菜的表演结束之后，吴鼎回到现场。我们来看一下，在吴鼎和菜菜的表演结束之后，他们的得票情况。非常好的成绩，272票，恭喜菜菜进入到下一赛段。恭喜毛组新加入了成员，终于有一个人了，这是，请坐，请坐。吴鼎要稍微休息。自己表现没啥问题，我觉得我能做的都做了，这个可能结果不是很好，但是也尽力了。比如说你第一轮还挺独特的，人家肯定会对你有期待。因为演出也好，节目也好，它其实是个一场论，它其实可能之前一直也是有各种问题，但是天时地利就是跟观众都对上了，但是你那场没做好，你每一个环节都可能是问题，所以我没啥后悔的。我感觉2场他都有点水土不服，跟我在线下看到的吴鼎相比，这几场的魅力都没有剧场1/5吧，都不到，略表遗憾。很多演员值得大家去线下去感受他们的风采，说真的。所以现在是要毛组派人出战了。马上要出战的这位朋友很有趣，一个想做编剧的法务，编剧是不容易，法务其实何尝不是困难重重？让我们掌声欢迎孙熙。大家好，我叫孙熙啊。我是一个公司法务，就是脱口秀急需的那种法务朋友。其实我工作有10几年了，一直都没有什么成就感，因为多年的工作经验教会我一个特别重要的道理，就是法律庄严不可侵犯，但法务可以。我做过的最受摧残的一份工作是在一个暴雷的公司里讨债。我们当时突然爆发了200多起风险诉讼，有几十亿的货款没有追回，领导就扔给我一沓判决书，让我去讨债。我当时特别不能接受这个工作安排，就堵了领导3天，想问他要一个说法。然后领导说：“小孙，你看这精神状态，多适合要债呀。”然后我就被流放到了新成立的催债部门，那就约等于是我司的宁古塔了。就是领导对团队建设有他自己独特的理解，所以我们那个部门啊，就有那种不得宠的，有犯过错的，有块头大的，有长得丑的，还有那种一看就特别讲义气，但脑子不好使。然后有一个大哥，本来他不需要来我们这儿，但是他喝醉了，说自己小时候学过跆拳道，直接就被空降到我们这儿做了小组长。然后我上班的时候呢，经常就觉得恍惚，觉得自己工作在一个黑帮电影的剧组里。那时候我还有点清高，因为我是团队里唯一一个211毕业的法学硕士。但你们知道吗？当我和他们站在一起的时候，居然毫不违和。我有时候对着镜子看着我这张脸，我都想说，孙熙，你是不是融入社会融入的太快了呀？你也太社会了呀。然后你们也明白，我们虽然看着比较草莽，但其实都是公司里的弱势群体。我记得我们第一次要债的时候特别紧张，想叫2个保安来陪陪我们，直接就被拒绝了，因为我们公司也欠别人钱，保安得留下保护领导。然后催债真的太难了，尤其是法务催债。你们想一想，法务怎么可能要到债呢？我们脑子里学了那么多的法律限制，我们行动起来很保守的。你知道每次催债的时候，
我都是以说服和感化为主，必要的时候还带着一些哀求。就是在干这个之前，我一直以为讨债的是孙子这句话只是一句玩笑，直到我认识了200多个爷爷奶奶，他们真的都可厉害了，真的，每个人都不只有一个孙子，所以每次要债的时候，我们就像葫芦娃一样围在爷爷的身边，每个娃都有一些神通，但就是谁都不能从爷爷身上要回钱来。当然我们也不是每一次都这么窝囊的，我也有过一些职业的高光时刻。就有一次我们公司要去外地要债，就给我们租了一辆高高的大卡车，拉着我们往郊区开，我们就满满当当的站在那个卡车上边。那是我第一次坐敞篷车，我当时背着法律文书作为我的法律武器，其他人就站在我身后，拿着他们能找到的其他武器。那一刻入戏太深，我都忘了自己是个法务，就觉得特别的斗志昂扬，今天一定要做一番大事了。然后我们就被警方监控到了，说有疑似流氓团体在往郊区集结。我那个时候还挺年轻的，做事很完美主义，所以当我被警察定性为疑似流氓的时候，我特别羞愧。我说为什么只是疑似流氓呢？我们是哪儿露出了破绽？这句话也太否定我们的能力了吧，听着像我们 cosplay 流氓一样。然后当时警察就特别担心我们暴力催收嘛，我说这个你完全不用担心，我们只是流氓，又不是法盲。说出来你可能不信，我其实是个法务。警察听完更惊讶了，啊，什么团伙里还配了法务？后来警察就让我们登记个人身份信息嘛，然后就在填职业的时候，我犹豫了，在流氓和法务之间，不知道填什么。我以前从没想过流氓也会成为我的一个职业选项。那一刻悲从中来，就想起了老师对我的很多教诲，不是说好只要好好学习就不用干这个吗？然后那一天我们是上午出发，凌晨3点才回家，第二天居然还要上班。那一刻我就特别的愤怒，因为我意识到我们装流氓的比真流氓还要辛苦。真流氓只需要夜里出来就可以了，你们见过早八的流氓吗？然后我在那个公司工作了1年半吧，几乎就没有要到过什么钱，就偶尔不小心要到钱，也会有那种意想不到的烦恼。就有一次有一个债务人特别的配合，主动说要把公司这个月的流水都给我们还债，很感动。然后我就收到了500。你们是不是和我一样在等那个万字？没有，只有500。他欠我们1个多亿，只还我们500。我都感觉这500不是用来还债的，是爷爷给我的压岁钱。然后按照公司的规定，就每一笔还款都要准确的登记在总公司发放的债务登记表里。但是因为我是第一次填那个表嘛，我不知道它是以万元为单位的，只取整数。所以当我那个500输进去的时候，一回车就变成0，一回车就变成0，就真化整为0了。你知道我人活那么大，我第一次觉得小数点好残忍呐，感觉500被逼得投河自尽了，连个水花都没有，连个尸首都找不到，他被困在算法里了。我当时真的特别的慌张，我说我到底要怎么和领导解释？我说领导，你别看它是个0，其实它是500，这个0能花，这叫零花钱。领导会怎么想我呢？啊，小孙可真不错呀，都开始虚拟货币了。然后后来我就实在是没有办法，我就只能把这个500填在了备注栏里。然后每到午夜梦回，你知道吗？总能看见这500，就质问我，为什么500不能参与运算？为什么我的工作如此没有意义？我就感觉我所有的努力就像这500一样，一回车就不见了，一回车就不见了，最后搞得我严重抑郁了。后来我就问我自己，孙熙，早知你把这500花了该有多好呀！
是不是就不用上报了呀？公司虽然会因此而告我职务犯罪，但500块钱呢，连定罪的标准都不够呀。虽然公司会一直问我要债，但是以我们部门的那个工作量，几十年后才会要到我这儿。我都能幻想到几十年以后，有一个和我一样的愣头青找到我说：“奶奶，该你还钱了。”而且我们都特别好奇，为啥你只拿走500呀？然后我就特别骄傲地跟他说：“因为我最大的心愿就是这500块钱被人看见。”然后我就把500还给了他，他就拿出了电脑，把这500又登记回那张债务登记表里，一个新的零花钱就诞生了。然后我看着他错愕的表情，我凑过去说：“要不你也把它花了吧，就当是奶奶给你的压岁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孙熙的锁票倒计时，再次掌声送给孙熙。孙熙为什么在分组的时候你是把自己选到了毛？因为我学脱口秀比较晚，然后感觉就是有很多想要表达的、表达和反击的东西吧，就是忍了很多年的东西。这个就是我10年前的事儿，就是我记得我以前看电影的时候说忍无可忍，无需再忍，所以我就想把脱口秀做我的毛，然后把这些悲惨的事儿讲一讲。我特别喜欢，我觉得他讲了一个像黑色幽默的一个电影，有点想到宁浩的作品，就是疯狂的石头，类似于那种。所以他在说到一些什么早八流氓的时候，我就特别有那个画面感，我觉得很戏谑，很诙谐。他还有一个点，我也是觉得很好笑的，但是我不知道好不好这么问啊？就是我其实想问的是罗老师啊。因为他在还钱这事儿是吧？因为他在说到有一群葫芦娃的时候，我当时想罗老师是不是有葫芦娃的一些经验？罗老师是被围着的那个爷爷是吧？最多的时候有100多个官司在打，所以我们有100多个葫芦。但是我们作为有良心的人就不应该做生意，所以就变成我们绝对不是爷。我觉得他们100多个是葫芦爷，然后我们是特别愧疚的。但是实际到那个操作的时候，有时候也要耍手腕。举个例子来说，他来打官司的时候，我们心里有优先还谁，事后还谁。对。但是这个官司打完了，就未必你能控制这个节奏。但我们底气是我们所有的都还。对对对。但那个的目的不是为了赖，是为了先还这家，所以就故意拖那个。那时候他们也觉得我们挺流氓的，其实就没有。所以我们那儿是来了很多葫芦，都是葫芦爷，然后我们一个劲儿跟人家道歉，所以没有幸经历过你描述的那种情况，但我估计你也没有幸见过我们这种情况。对对。我后来听你《甄嬛传》的时候特别的感动啊。其实在我讨债的时候，正好那个锤子手机上市了，我还买了一台。哎呀，我那阵感觉我需要锤子手机，感谢。然后我买过 T1和 T2，还给我妈买了 M1。哎呀，买3台啊！哇，所以你没给我拍灯，好难过呢。但是你早说呀！但是你已经很成功的让我特别愧疚了。对，哎呀，所以哇，这真是吃过亏的人，他就说出这话来了。是的，了不起了不起。哎呦，来，孙熙，现在场上因为有笑团2盏灯没有亮，所以应该就要接受挑战了。我们来看一下。要对孙熙进行抢麦的是哪位朋友呢？有2位。来，那么孙熙，就我和二哥真的挺熟的，然后我在大连读书，然后他也在大连工作，所以就二哥好了啊，谢谢二哥。二哥来了，好嘞，来吧，二哥上。二哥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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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油，二哥！大家晚上好啊，我是二哥。那个我的本职工作是一名消防员。谢谢大家，2楼观众注意安全。
当我接到这个导演的电话啊，让我上来录节目的那一刹那，我非常的激动。你知道我是第一次录节目啊，给我最直观的感受就是节目办得很正规，无论是逃生通道的设置，还是灭火器的数量啊，都很合理。你知道我一直是在做兼职消防员啊，不是兼职脱口秀演员。大家听得鸡皮疙瘩都起来了。很多人建议我做全职啊，说我本职工作很危险啊。其实我感觉脱口秀它也安全不到哪里去，因为我们本职工作啊，这个待遇非常的好啊。我们备装都是统一配发，内衣、内裤、袜子都是统一配发，营区环境也很优雅。每当我吃完晚饭，都会来到3楼我们那个阳台，伴着夕阳会让我陷入沉思。我就在想，哎，哪条内裤是我的？这我问毛豆，曾经身为海军的你，是否也有这样的烦恼？他说我那裤衩都能当帆。这我跟毛豆都来自大连，其实我跟毛豆一样，一开始我爸也让我当海军，我当时不想当兵，我怕吃苦，我当时就想用烟头烫我自己，威胁我爸。你知道我爸看见以后特别懊恼，儿啊，何必呀？爸爸不了解你啊，你小这么不怕烫，你去消防吧。你知道我来到消防队啊，就不得不提我的好战友啊，和尚。啊，为什么叫他和尚？就是比秃子叫起来好听。啊，和尚这个人他很惨，你知道我们消防员工作容错率很低，你犯一点错误就很容易发生危险啊。和尚就因为错穿了别人的训练鞋而感染了脚气。我递给了他一管脚气膏，他说：“好兄弟就应该有福同享。”他也不想想我怎么会有脚气膏。可以鼓掌。你知道我们管理员就熄灯以后不让玩手机。有一天熄灯以后，和尚手机震动突然响，我队长进来查寝，他刚想接，这小脑子活，歘嘴沙底个滋滋滋。我队长笑了，说：“你把我当傻子呢？”和尚也笑了，可能是队长说对了。手机被没收了，和尚闷闷不乐来找我，说：“老二你不讲究啊，队长来了你不会通知我吗？”我说：“我不讲究，我没打电话通知你吗？”你知道和尚是我队的开心果啊，给我们带来很多快乐，甚至有的时候在我们工作当中啊，都给我们带来快乐啊。我记得有一天晚上，一个大的厂房起火，大火都被浇灭以后啊，我们2条枪相对进攻，扑救一些残火。我跟和尚1条枪，我给他拔水袋，我俩就这么样往前进攻。这个时候和尚可能是因为紧张，帽子突然掉了，然后他顶着他的大光头，他这样去捡。你知道消防员在火场里对光是很敏感，对面那个水枪手很有经验，一枪就把和尚干倒在地。和尚是个纯爷们儿，在哪跌倒他又在哪站了起来，他还去捡。这个举动彻底把对面枪手激怒了，明显加了点压。和尚双脚都离地了，站起来就骂：“还有你有完没完？都自己人！”你知道在空气中光的传播速度，都自己人，趴地上说的。这时候对面水枪手拿电台喊我说：“老二，你行不行？你妈有火光，你们能不能灭？”我说：“这是佛光。”你等他把帽子戴上就灭了。那天我们工作一直持续到天亮，走出那间厂房，后面那个射手，后面那个水枪手啊，在喊我。后边哪射手？说：“和尚老二，对不起，你们看，他用水枪给我俩打出了一道彩虹。”我说：“哇，
好浪漫。哎，你有完没完？你知道我做很多年消防员，平时身边我家人经常问我说：“你做这么多年消防员，你给我们讲一讲你曾经遇到过最危险最让你害怕的事情是什么？”一般我都会给他们娓娓道来啊。我深深的记得，那是阴历7月15的一个晚上，就鬼节，我们接到报警说一个大爷在上坟的时候走丢了。接到这个报警，我们迅速来到了走失大这个山脚下。我们队长不一般，制定了非常详细而且周密的计划，说话非常有气势、有魄力啊！同志们，听我指挥，兵分3路，就2条路。人员分工，和尚老二，你俩中路，中路根本没有路啊，中路不好推啊。和尚在前，我在后，我俩跋山涉水过了一股呛，突然来了个坟头，和尚就开始手舞足蹈，你干嘛呀？我以为是不是遇见法师了，但作为一名消防员，我必须保持沉着冷静。我当时都不敢动，我好像要被控住了啊！啊，你快点过来帮帮我！大蜘蛛挤进我眼睛身上里了啊！我说你不是和尚，你纯妖僧。你知道，讲到消防啊，我一直觉得防要比消更重要啊。现在有很多人他没有防这个意识，也没有逃生这个意识。比方说，现在有很多年轻人，他们有的时候沉迷于网络，他喜欢玩游戏。他一开始啊，有的时候他感觉火着的不是特别大啊，他一看没有事儿，我玩完这把排位我再走。你走慢了，你只有排位了。我记得有一次我在一个社区讲完啊，我说逃生的时候防烟很重要啊。我们成年人你猛吸3到4口就很危险。一个大爷噌敢站起来，我抽30、40年烟，我还差你这3口4口。我说大爷你要相信消防员。大爷一听来劲了，我最不相信消防员。有回上坟我走丢了，消防员就没有找到。后来我自己回来的，回来时候给我吓完了，我看见和尚在坟头做法。谢谢大家。是的。哇！各位，来为二哥的表演投票。再次掌声送给二哥。二哥，我特别想知道，就是从第1轮的比赛结束到现在，这中间发生了什么？因为同样是讲消防员的题材啊，2回了。上一次我也特别喜欢，但我记得我好像是没拍灯，对吧？没拍，我也记住了。对，他记住了。但希望说这些能让你感觉好一点，我回去睡得也不是很好。哎呦喂，对，然后今天你就整个表现非常精彩，我就拍的毫无心理负担，然后特别高兴。还有就是咱们一般会说脱口秀演员说那个包袱抖的脆不脆？他是没有包袱也很脆，他就从头脆到尾，就他这个气质我太喜欢了。谢谢老师，太可爱了啊！我想问一个最脆的啊，全场第一个爆笑的最脆的那个点。那个是嘴瓢了，而不是设计的，对吧？你知道，我一直是在做兼职消防员啊，不是兼职脱口秀演员。对嘴瓢了，上海观众对消防员很包容，真的，谢谢。这叫吃螺丝哈，他的粉丝叫螺蛳粉啊。然后那个，哇，好棒！哎，我觉得他有二人转那个感觉，因为好多年没看这种。就特别亲切，因为他有一个特别好玩的点，就是义正言辞的说一个感觉特别严肃的事儿，对，他突然跟你说一脚气，对吧？然后就是那个东西一下就能反转出来，真的太好玩了。其实我就想放松的把我们消防员这些故事给大家讲出来啊，因为现在可能很多人提到我们消防员，他都会有，这就会看一些比较视频上一些惨烈的视频呢，以为我们的生活是那样的。其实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战友之间的感情，还有平时我们日常生活也会嬉笑打闹啊。其实我来上台讲，就想让大家看看一个真实的消防员啊，可能很多年轻人也会要加入我们这个队伍啊，就是这样。我觉得他用了一招特别显得奇，就是中间讲那个去找大爷，然后听着没了。我说大爷呢？其实我中间等那个大爷，我有分了一会儿神儿，但他很快就回来了。我就觉得对，大爷回来了。大爷去哪儿啊？我觉得二哥这次表现比上一次我觉得要惊艳很多，这次非常棒。确实是有特别大的改观。上次
让大家了解了这个职业的一些周边。而这次开始让我们了解到了作为消防员这个职业人的快乐和他们的战友之间的这种生活。对，你和毛豆是一个俱乐部吧？对啊，毛豆，今天二哥的表现如何？二哥这个稿真的非常难。二哥他现在他真的现在还在消防队干活，而且消防队最近有任务，他这个就挤出了很短时间来弄这篇稿。今天呢算是非常好了，对。来，谢谢我们俱乐部队友的鼓励。作为职业人，尤其是还要工作，再加上消防员，这是个很特殊的职业，所以在很大压力的情况下，出了这么精彩的文本，然后有这么精彩的现场的舞台表现，再次把掌声送给二哥。同时，我们也请孙熙回到舞台。在二哥和孙熙的表演结束之后，反了！我们来看一下2位获得的支持票数，请看。二哥分这么高，哇，厉害！二哥获得了非常高的274票。盾又赢了，掌声恭喜二哥进入到下一轮。孙熙要在等候区继续等待下面的结果。牛，坚持消防员太大了，这。我俩水火不容，我是海警，他消防。二哥进去更让我开心。为什么？比较有突然性。二哥他这个稿在线下试的时候效果没有那么好，我也很担心。今天这个时机什么的都很好 ，timing 很重要。对，我自己晋级更让我开心，因为毛豆在我心里他肯定晋级。特别的好，可是分还是好低啊。没关系。他在舞台上每一次那种特别有力量的呐喊，都能精准的戳中我，就是一个被逼到绝境的一个小人物的一个反抗。因为相对来讲，孙熙他入行也不久，我觉得他会有很长的一个路要去自己面对这些挑战。各位朋友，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第2季第2赛段矛与盾之战的上半场到这儿就全部结束了。美团闪购神速晋级快人一步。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本场的晋级名单。本赛段一共有30个晋级名额，目前一共有12组演员晋级，还剩18个晋级名额。毛阵营晋级2人，盾阵营晋级10人，盾阵营暂时领先，另一方的朋友要继续加油。再次恭喜所有晋级的朋友们，还没有表演的这些朋友，相信你们能给我们带来更精彩的舞台。我们说脱口秀又是矛又是盾，希望矛和盾给我们的生活带来新的力量。各位想来现场体验线下脱口秀演出的快乐吗？新一轮脱友全国巡演即将开启，关注你喜欢的演员，并许愿想看的城市，朋友们可能就会出现在你们的身边。比赛仍然在继续，下周同一时间继续关注。我们下半场再见，拜拜。